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金钱豹说：“业务范围挺广啊，我这有个单子，你接不接？去1号教学楼5楼的学生会办公室，把会长的印章拿出来给我。事成之后，赏你100块。”发完这条，金凯得意地向后一躺。他料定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新生绝对会被吓得屁滚尿流。然而就在他准备关掉界面的一瞬间，一声清脆的提示音猛地响起：“你的具体房间号。”屏幕那头的金凯扑哧一声笑了出来，这 F 级新生还真能装。于是他也玩味地敲下一串数字：6号楼302。看着屏幕上的数字，林岩只回了2个字：收到。然后将手机重新扣在床上，他站起身，开始更换他的狩猎装备：兜帽卫衣、特制手套，再戴上口罩，还有那个看似平平无奇的黑色背包被他甩在身后。接着他拉上兜帽，瞬间阴影吞噬了大半张脸。好了，任务正式开始。他悄然绕到7号楼的背面，身影如脱兔般猛地一跃，便悄无声息地落回地面。校园的夜晚和白日简直是2个世界。主干道上，惨白的路灯将一切都照得毫无遁形。定时巡逻的保安正迈着固定的步伐，而那数十个高清摄像头，就像一只只无情的眼睛，在不同角度缓缓转动。启琼学院的安保系统堪称天罗地网，号称连一只苍蝇飞过都会被记录在案。可设计者偏偏算漏了一点，他忽略了人是可以像壁虎一样在墙壁上行走的变量。他的身影在一座古典喷泉的雕塑后稍作停顿，前方就是学院的心脏地带——教学楼区域。那为首的1号楼正是他的目标。没想到1号教学楼的安保力量竟然如此薄弱，毕竟在他们看来，谁有那个胆子敢闯进学院的绝对核心。此时正门处灯火辉煌，2名保安如雕塑般处在门的2侧，一动不动。林岩的目光丝毫没有在他们身上停留，而是缓缓上一像猎鹰般审视着大楼的外墙。那些装饰性的浮雕、窗台的边缘都成了他眼中的阶梯，贯穿楼体的排水管道。3楼和4楼之间的空调外机平台更是第一个绝佳的落脚点。他迅速绕到教学楼的侧面，这里正是监控的死角。他从背包里摸出一卷纳米线，线的另一端是一个小小的磁吸式挂钩。下一秒，他手腕猛地一抖，挂钩在空中划出一条冰冷的弧线，精准无误地吸附在2楼窗户的金属框上。他用力拽了拽，确保万无一失后，身体便如羽毛般离地而起，沿着墙壁向上游走，很快便稳稳地落在了3楼的空调外机上。他没有片刻停留，身体再次发力，继续向上攀爬。可就在这时，当他的手指即将扣住5楼一间办公室窗沿的瞬间，楼下竟然传来了细微的交谈声，一道带着抱怨的尖细男声猛地刺破了夜的宁静。真是的，波利西亚小姐又把设计稿忘在画上，非要我这么晚来取。而另一个声音倒是沉稳不少，能为一级的大小姐效劳，可是你的荣幸啊，托尼，快去快回吧。瞬间，他整个人如同壁虎一般，死死贴在冰冷的墙壁上，呼吸彻底屏住，脚步声由远及近。接着，2个人影消失在1号教学楼的入口。大约过了3分钟，那个叫托尼的男生哼着跑调的歌，拿着一个画卷筒晃晃悠悠地走出来，脚步轻快地消失在夜色里。终于，危机解除，他身形一番灵巧地钻进半开的窗户，整个杂物间漆黑一片。他利落地收好工具，下一秒便悄无声息地穿过障碍，轻轻拧开了通往走廊的门锁。他鬼魅般地来到学生会办公室门前，却并没有急着动手，而是缓缓蹲下身子，视线与门锁齐平。眼前这东西竟然是个极其复杂的复合式电子密码锁。没想到旁边还有一个不起眼的指纹识别区，强行破解的下场就是警报大作。于是他的视线扫过门框四周，结果在门顶的角落发现了一个微型红外感应器。他再次从背包里摸出他的宝贝，几根细如牛毛的金属探针，在他指尖灵活的跳跃，就像有了生命一般。他将其中最细的一根探针小心翼翼地探入了门缝的上方，而探针的尖端涂抹着一种特殊的导电凝胶，这可是组织特制的玩意儿。他正在尝试绕过主系统，直接给门锁的控制芯片发送一个虚假的开门信号。这不仅需要对启琼学院的安保系统型号有精准的预判，更是需要稳如磐石的手法。时间1分1秒的流逝，他的额角渗出了一丝细密的汗珠。终于，滴的一声脆响，成了。他迅速收回工具，推开了那扇厚重的木门。他闪身而入，然后轻轻将门带上。他的目标只有一个：印章。林岩完美避开对准大厅的监控，径直走向那张象征着绝对权力的巨大办公桌。这里为了防止拍摄到机密文件，恰好是监控盲区。他拉开抽屉，里面是分门别类的文件，没有。第2个抽屉竟然上了锁。他再次拿出开锁工具，这种老掉牙的物理锁对他来说简直比电子锁还要简单。几秒钟后，锁应声而开，抽屉里一枚由整块田黄石雕刻的印章正静静地躺在天鹅绒的凹槽里，顶部盘绕着精致的瑞兽，底部刻着5个古朴的篆字：启琼学生会。他将那枚印章塞进一个特制的防静电小袋里，扎紧袋口，确保不留下任何蛛丝马迹。与此同时，6号楼302室，金凯正戴着耳机在游戏里疯狂厮杀。就在这时，他的手机嗡嗡震动了一下，是那个穹顶之下论坛的消息。他不耐烦地划开屏幕，一条简单的回复映入眼帘：是紧接着又跳出2个字：开窗。金凯瞬间愣住了，他下意识扭头看向自己身后的那扇窗户。他住在3楼，不高不低，窗外是楼与楼之间狭窄的过道，再远一点就是篮球场那高高的铁丝网。开什么玩笑？金凯不屑地撇了撇嘴，接着他的手指悬在键盘上，准备打字嘲讽那个叫的家伙。哥们，你发什么神经？偏偏他输入的字还没敲完，一道毫无情绪起伏的声音竟然就在他身后悠悠响起：东西到了。这下金凯的血液瞬间凝固，这里可是3楼。
是他反锁了门的独立宿舍。他的脖子像是生了锈的齿轮，一寸一寸的僵硬撞了过去，结果一个黑影就那么静静的站在他身后不到2步的距离。对方全身都裹在黑色的卫衣里，兜帽压得极低，口罩更是遮住了大半张脸，在昏暗的灯光下只露出一双沉静到可怕的眼睛。你是谁？怎么进来的？林岩懒得回答他的问题，只是伸出手慢悠悠地掏出了那枚印章，紧接着又将和印泥摆在了他面前。瞬间，金凯的眼珠子就像被磁石吸住了一样，死死地定在那2样东西上，脑子里更是一片空白。他这是在做梦吗？林岩丝毫没理会他见鬼的表情，只是自顾自地打开印泥，用印章轻轻一蘸，随手从他桌上抽出一张4纸，砰的一声盖了下去。启琼学生会。见状，金凯的呼吸猛地一滞，他另一只手抖得像筛糠，颤颤巍巍地摸起手机，点开学校官网，找到了那个他看过无数遍的象征着无上权力的学生会标志图案，没想到竟然连字体篆刻的细节都分毫不差。他在抬头看向林岩时，那眼神已经从震惊彻底变成了见鬼般的恐惧。这不是恶作剧，这个疯子，这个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怪物，竟然真的在不到1小时内就闯进了戒备森严的1号楼，潜入了学生会办公室，拿到了那枚象征学院最高权力的印章。他当时真的只是在开玩笑。林岩冷冷地吐出一个字：钱，瞬间打破了房间里的死寂。哦对，钱。金凯这才如梦初醒，几乎是手脚并用地爬到床边柜子旁，拉开最下面的抽屉，从一堆破烂里翻出一张现金。林岩接过钞票，借着电脑屏幕的微光扫了一眼，确认无误后便对折塞进口袋。目的达成，他一个字都懒得多说，转身就走向了那扇还开着缝的窗户。等等，大哥，等等，这玩意我拿着会死人的。我当时就是开个玩笑，只可惜林岩的身影已经彻底消失在夜色里。我太 M， 金凯嘴唇哆嗦着，在原地傻站了很久才冷静下来。接着他打开手机返回那个帖子，结果页面上只显示一行冰冷的字：原帖不存在。而那枚印章被他死死攥在手心，温润的质地此刻却像一块烧红的烙铁，烫得他掌心和神经都在发痛。怎么办？到底该怎么办？扔掉，扔到垃圾桶下水道，还是埋进学校的小树林里？不行，万一被人翻出来怎么办？金凯越想越怕，他甚至已经能看到自己被学生会的人拖走，被剥夺学籍，被家族彻底放弃的画面。而就在这时，7号楼404室，林岩回到了他那间空旷的宿舍，他脱下那身装备，从口袋里摸出那张崭新的100块，像对待稀世珍宝一样，小心翼翼地将它铺平，放在光秃秃的桌面上。这是他来到这个世界后挣到的第一笔合法收入。第二天一早，他刚踏出宿舍门，就撞上了同样准备出门的谢浩然。少年看到他时，脚步明显一顿，却又在下一秒瞬间恢复了往日的冷漠。谢浩然的背影依旧挺得像一杆标枪，可脚步却比昨天多了几分刻意的疏远。林岩也没说话，只是沉默地跟在他身后悄无声息地走着。在通往食堂的路上，他们很快汇入了更多穿着暗灰色制服的人流。这里的位置不能乱坐。谢浩然在他身边用只有他们俩能听到的声音飞快地提醒：靠窗和角落那些都是默认留给那些人的，总之我们别去。他指了指大厅中央最拥挤的区域，我们只能坐那，而且得快点吃完，不然会被人赶。林岩点了点头，表示明白。结果排了快10分钟的队才终于轮到他们。窗口后面的厨师一脸麻木，那手里的勺子抖得比帕金森还厉害，每一勺菜都少得可怜。谢浩然倒是习以为常，熟练地点了最便宜的1荤2素套餐，而所谓的1荤，不过是几片飘在油汤里的可怜肉末。他向来是这么简单解决早餐的。轮到林岩时，他盯着窗口上方的菜单看了几秒，情况比他想的还要糟糕。要是只吃这7块钱的套餐，他这具高消耗的身体根本撑不住。1份米饭，1份土豆泥，1份水煮蛋，2份鸡胸肉。他平静地报出菜名，这下打饭的阿姨都愣了一下，抬起头来上下打量着林岩。他似乎没想到一个 F 级学生竟然敢点这种高价套餐，一共22块。厨师不耐烦地报出价格，林岩拿出早就充好值的身份卡，滴的一声刷了过去。谢浩然端着盘子已经走了，他故意在人群里绕了好几圈，最终在一个紧挨着垃圾桶和餐盘回收车的角落停了下来。这里是食堂里最让人嫌恶的地方。他放下餐盘，僵硬地坐下，林岩却毫不在意地在他对面落座。接着他拿起筷子开始规律而高效地扫荡盘中的食物。谢浩然的视线先是落在自己那几片可怜的肉末上，紧接着又偷偷抬眼飞快地瞟了对面一眼。林岩突然抬起头，对着他神秘地眨了眨眼。这里的早餐不值，等到中午就能点外卖了。他吃饭的动作一顿，安静地看着谢浩然，接着在谢浩然疑惑的目光中掏出手机，点开了那个黄色的袋鼠栏。下一秒，花花世界瞬间迷住了他的眼。什么？竟然有10几块的韩式拌饭？什么？只要20块就能吃到8块肉松炸鸡？当他点开拼好饭页面时，更是震惊地瞪大了眼睛。只要8块钱就能吃到图片上那种有肉有蛋还有蔬菜的豪华大餐。就在他把头埋在手机里认真研究着怎么用最少的钱吃到最多热量时，谢浩然却听到了周围学生们的窃窃私语。一开始只是邻桌几个 F 级学生在交头接耳。喂，你们听说了吗？今天早上学生会的印章竟然不见了，真的假的？谁这么大胆子？不知道啊，没想到外面的监控竟然什么都没拍到。与此同时，学生会的人彻底疯了，开始挨个排查所有人的夜间出入记录。早餐时间转瞬即逝，俩人一前一后走出食堂，道路两旁的学生们正三三两两聚在一起，压着嗓子交换关于印章的最新传闻。结果每当有佩戴高级腕带的学生巡逻经过，那些议论声便会瞬间消失。谢浩然对这些充耳不闻，他只顾着朝教学楼的方向走。林岩就像一道沉默的影子，始终跟在他身后。大概走了30米，谢浩然突然停下了脚步，却并没有回头。作为新生，这种时候还是别乱晃比较好。好。林岩没动，谢浩然也没动，空气死寂了几秒钟。最终，这份沉默被一声极轻的叹息打破。
那你跟着我做什么？林岩歪了歪头，刚要开口，却又想到了什么。我点了2份披萨，你吃吗？他晃了晃手机，刚接到电话，外卖小哥被拦在了1公里外，只能让他把东西藏在个隐蔽地方。我们一起出去拿吧。谢浩然不知为什么如此利落地答应了他。于是两人来到了校园大道，没想到校门口竟然多出了一堆黑衣人，审查变得前所未有的严格。学生会的权力在学校的方方面面，涉及到了相当一部分的阶层利益。如果那拿了印章的人擅自使用，后果将不堪设想。审查队伍长得望不到头，烦死了！到底是谁干的？查个东西而已，至于这么大阵仗吗？有一个 C 级学长在漫长的等待后脸上写满了不耐烦，接着他猛地一回头，视线在长队末尾扫了一圈，定格在了林岩和谢浩然身上。他轻蔑地抬了抬下巴，喂，你们2个，反正排着也是浪费时间，不如去活动中心帮我把落下的平板拿过来，等我进去了，没准还能跟安保说一声，让你们也快点。这话一出，周围瞬间响起几声压抑的窃笑，那份嘲弄简直不加掩饰。谢浩然对这种场面却像是家常便饭，连眼皮都没敢抬一下，只是低着头。可谁知少女却老老实实的回答，语气平淡，不好意思，我们要去拿外卖，没空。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可谁知少女却老老实实的回答，语气平淡，不好意思，我们要去拿外卖，没空。此话一出，那学长直接被这么一本正经的回答逗笑。拿外卖，他的笑声引来更多目光，整个队伍的气氛都变得微妙起来。紧接着，他戏谑地问他吃的什么，没想到林岩竟真的打开手机，屏幕上是简洁的订单：香煎鸡排加滑蛋加时蔬加米饭，金额8.00元。他甚至还认真地回答：我点了8块钱的鸡排和蛋粉。呼，这下嘲笑声更大了。他古怪又呆板的反应，瞬间让他成了一个天大的笑料。而谢浩然就在旁边静静地看着林岩被一群人当作笑点取笑，他默默低下了头。当然，这一切林岩自己并没有意识到。当他们取笑完后，没人再多看他一眼。就在这时，旁边的谢浩然却默默上前一步，他用自己的身体隔开那些若有若无的窥探视线。他的动作很小，让人不易察觉。随后他低声开口，我们可以过去了。可谁知林岩竟然罕见的有些失望，他小声嘀咕，所以他不是来问我满减教程的吗？原来他算了半天优惠券才用8块钱拿下2份拼饭，他还以为对方是真心请教，甚至想把这当成失业后迈出社交这一空白领域的第一步。听到这话，谢浩然瞬间沉默，移开视线。那些人对省钱没兴趣，他们只是想找点乐子。林岩眨了眨眼，乐子？他的8元套餐是乐子吗？可他并不这么认为。最后两人顺利通过安检来到外界。就在林岩掏出终端时，谢浩然的目光却落在他手里的黑色手机上。你有2个手机？林岩淡定点头。我用这个在网上赚钱。网上赚钱？谢浩然愣住，是做自媒体吗？他没想到他竟然会在网上赚钱。林岩看了眼钱包里仅剩的70块，默默发布一个委托帖，标题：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正文赫然写着：业务范围、目标清除、信息收集、物品获取。然而整个论坛都在讨论印章被盗的事，他发出的帖子瞬间被覆盖了下去，根本没人注意。与此同时，金凯在宿舍死死盯着电脑，当他看到发帖人再次上线时，几乎要哭出来。他疯狂私信：哥在吗？你救救我行不行？把那玩意儿给我放回去，你要多少钱都行，我快要吓死了。而此时的林岩正和谢浩然坐在长椅上，饭还温热着，他满心期待地打开盒子，下一秒他脸上的期待瞬间凝固，这简直就是买家秀和卖家秀。而一旁的谢浩然刚咬一口肉，差点当场咳出来，他猛地拿起纸巾，委婉地问他：你点的是哪一家？林岩咽下一口饭，划开手机。谢浩然眯起眼，手指往下一划，月销10家，评分高达3.1，而评论区竟然清一色的一星差评。少年默默放下筷子，一把按住他的饭盒，别吃了，以后别为了便宜就吃这种东西。第一次请人吃饭就以失败告终，林岩有点遗憾，他默默吃掉唯一正常的煎蛋，然后果断盖上饭盒。饥饿感依然存在，但他能忍。下一秒，谢浩然站起身，直接将2份饭扔进垃圾桶。走吧，我带你去个地方。林岩没犹豫，乖乖跟上。走着走着，他掏出那个黑色小手机，飞速发出一句话：任务内容。对方几乎是秒回：大佬，你终于回我了，求你把印章放回去，价格你随便开。林岩的指尖在屏幕上轻轻敲击，确定原路放回是吗？那边竟然没了回复。可就在这时，一个声音打断他：你又在赚钱吗？谢浩然不知何时停下，正回头死死盯着他手里的黑色终端。林岩淡定点头。谢浩然没有追问，毕竟目前他和他的关系他也说不上来，他只是话锋一转：你吃牛肉面吗？闻言，林岩敲击屏幕的动作瞬间停下。要多少钱？我请你。不用钱。谢浩然顿了顿，又补充一句：算是感谢你之前的帮助。之前的帮助？林岩满脸疑惑，他明明只是想要一个苹果和一个梨，但他没有反驳，只是点点头。好，有人请客就能省钱，这对于资产不足100块的他来说，简直是天降横财。紧接着，谢浩然带他穿过公园，走向了与学院截然相反的旧城区。最终，他在一家不起眼的店面前停下，褪色的招牌上写着“赵叔牛肉面”，老板2碗牛肉面，1碗多加肉。谢浩然熟忍地喊道，随即指了指身后的林岩，他的那碗。说完，他便走到最角落的位置坐下，那里恰好可以看门外的情况，又不会被人轻易打扰。林岩跟着坐到他对面，刚放下背包就立刻打开终端，一条新消息赫然弹出：金钱豹。不放回去。金凯永远忘不掉之前发生的事情，原来就在前天，一个叫赵明的抢走了自己的女朋友，甚至逼他在全班同学面前下跪。金凯本想看到的新帖子后，第一时间把印章还回去保密，但下一秒，他脑中闪过的全是那天被嘲弄的眼神，以及那个女孩不忍又怜悯的表情。
他一个疯狂的念头闪过，万一呢？万一这次就是报复赵明的绝佳机会。于是他猛然敲下一行字：金钱豹，我要把这个东西给地级的赵明。林岩眼神一凝，立刻回复：时间地点发我。还有别的要求吗？对方几乎是秒回：金钱豹，明天中午12点半，新人后勤部，赵明正好轮值，大佬一定要让他拿到，最好是当着很多人的面。林岩的指尖在屏幕上瞬间停顿，当着很多人的面，这不相当于公开处刑吗？这个要求直接拉高了任务的风险。然而下一秒，他却给出一个惊掉下巴的价格：总价500，需要预付200。屏幕那头的金凯心脏猛地抽搐，只要500，这种要命的风险，就算他给5万都不过分。但他不敢多问，立刻转账。很快林岩就收到200块。原来他早上就试过那些不属于这个世界的银行卡，钱没了但功能还在，于是他果断绑定了这个论坛账号。这是第一次接单，他相当谨慎，所以就要了个小钱先探探路。可就在这时，面来了，小姑娘，你的多加了肉，慢用。赵叔洪亮的声音猛地打断他的思绪。2碗热气腾腾的面稳稳放在桌上，那碗竟然比林岩的脸还大，而谢浩然那碗只有薄薄一层牛肉，可林岩的碗里牛腱子肉竟堆成一座小山。他放下终端，拿起筷子夹起一片牛肉送进嘴里，软烂入味。接着他又挑起一筷子面条，裹着滚烫的汤汁呼噜一声吸进嘴里，好吃。于是他再没任何多余动作，一口面一口肉在一口滚烫的鲜汤。他的吃相很安静，速度却快得惊人。可对面的谢浩然却吃得很慢，他不像林岩那样专注于食物本身，而是习惯性地观察着周围。他的视线扫过门口，扫过老板，最后却不自觉地全落在林岩身上。这个女孩饿得像只迷路的小兽，可下一秒她又猛然摇头，不对，她能轻易折断别人的手腕，拖动几个成年男人，她到底是谁？接近自己又有什么目的？难道就是为了这一碗牛肉面吗？谢浩然嘴角泛起一丝自嘲。就在这时，林岩突然抬头，用筷子指着自己的碗，他已经吃掉大半碗面。这个多少钱？谢浩然一愣，28，我那碗15。林岩默默记下这个数字，28块换来这种满足感，值。如果天天有任务，那就能天天来吃。于是他看着他，一脸认真，我之后会把钱转给你。谁知谢浩然却放下筷子，不用，我说过，我请你。好，林岩从善如流的点点头。可下一秒，他就问出一个让他灵魂震颤的问题：你人很好，我可以跟你做朋友吗？朋友这2个字，在他过去19年的人生里，简直就是个笑话。所有伸向他的手，不是为了将他推入深渊，就是为了榨干他最后的价值。谢浩然几乎是立刻就拒绝不了。谁知林岩只是抿了口汤，安静的看他。片刻之后，竟然问出一个更离谱的问题：好吧，那你以后还会请我吃面吗？这叫什么逻辑？谢浩然明显一愣，看情况。然而林岩似乎根本不在意，他哦一声，就再次低下头，将碗里最后一口汤喝得干干净净。心满意足，他擦了擦嘴，就这么静静地坐着，直勾勾地看着还在吃面的谢浩然，那目光纯粹又直接，看得谢浩然浑身不自在。终于，他没话找话，试图打破这诡异的安静。以后不要再点那家外卖，你想吃什么可以先在论坛上看看测评。没想到林岩竟像发现新大陆，论坛还有这个功能。美食区，谢浩然只好继续解释，要看帖子的回复和点赞，别只看主楼。好，林岩立刻拿出手机，真的开始寻找所谓的美食区。就这样，一顿饭在诡异的和谐中结束。谢浩然付了钱，带着林岩走出面馆。他自然而然地开口：我送你回宿舍。林岩跟在他身后，却一边走一边研究手机。突然他猛地抬头问道：这个人均8K 的日料是智商税吗？这个帖子下面回复很多，你看怎么样？谢浩然按了按额角，那不适合我们看，你筛选关键词，比如评价食堂外卖。下一秒，林岩像是打开新世界的大门，瞬间就被论坛吸引，整个人几乎要埋进手机里。就这样，林岩跟着谢浩然一路走回了启雄学院。然而就在这时，不远处竟然聚集了几十名学生，他们围成一个圈，窃窃私语，气氛明显不对劲。林岩抬头，只见谢浩然瞬间停住脚步，眉头紧锁。在启雄学院，人群聚集通常只有2种可能，一是高等级学生的娱乐，二是低等级学生的灾难。然而这2种很多时候都会重合。下一秒，谢浩然压低声音：我们换一边走。林岩还在盯着手机，却稳稳地跟在他身后。然而命运似乎总喜欢与人作对，就在他们即将绕过人群时，一个清亮却又带着谄媚的声音猛然响起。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不行，不能在这里。她将盒子揣进怀里，转身就要走。然而就在她转身的瞬间，林岩再次牵动了鱼线，而那根看不见的细线竟精准地缠上她限量款球鞋的鞋带。赵明刚迈出一步，脚下猛地一个踉跄，整个人失控地向前扑去。他一声惊呼，身体重重撞在金属货架上，哐当，巨响传来。货架上堆积如山的事物如雪崩般铺天盖地向他砸来，旧书、空瓶、破球拍，瞬间将他彻底淹没。混乱中，他怀里的黑盒脱手飞出，啪的一声掉在大厅最中央。下一秒，盒盖弹开，一枚有整块田黄石雕刻、顶部盘绕龙纹的印章滚了出来。时间仿佛在这一刻静止，几十道目光齐刷刷聚焦在那枚印章上，印章底部5个大字清晰地映入每个人的眼帘：启雄学生会。起初周围学生还只是好奇，那是什么？就一块石头吧？不对，这看着有点眼熟啊。紧接着，一个眼尖的一级学生最先认出，声音瞬间变调，是学生会的印章。这个词像一颗炸雷在大厅轰然引爆，无数学生举起手机疯狂对准场中央。
林岩也是其中一员。他装作拍照，却悄然对接收器下达关闭指令，接着收回鱼线，那根线像一条不存在的蛇瞬间划回他的指尖，最后被卷起，消失在背包侧袋。整个过程耗时不过3秒。做完这一切，林岩才不紧不慢举起手机。林岩将镜头对准那个狼狈的身影，和其他人一样按下拍摄键，咔嚓，无数闪光灯接连亮起。天啊，真的是学生会印章，怎么会在照明这里？他不是学生会的吗？坚守自盗，快拍！这简直堪称年度大戏啊！这下穹顶之下论坛可要炸了。顿时议论声、快门声、兴奋的笑声织成一张巨网，将瘫在地上的赵明死死罩住。他终于从那堆杂物里爬出来，头发上还挂着烂羽毛球。赵明的嘴唇止不住的哆嗦，不是我，这不是我的东西，我不知道他怎么会在这里。然而他的辩解苍白无力，瞬间淹没在喧哗声中。谁能想到，一个地级学生会成员在最不可能的时间地点，和学院最高权力象征一起出现，坚守自盗，派系阴谋，各种猜测瞬间涌起。就在此时，几名学生会成员冲进来，同学们让开一下！为首的 B 级干部厉声喝道：“都干什么呢？不许拍照，手机都收起来！”可他的声音在兴奋的嗡鸣声中显得底气不足。就在他要发作时，一只手轻轻搭在他肩上，瞬间，人群的喧嚣仿佛被按下静音键，所有人都下意识循着那只手看去。一个身影从人群后方不徐不急地走来，他穿着一身毫无褶皱的 S 级制服，身形挺拔如松，那双漆黑的眸子平静地扫视全场，手腕上那枚暗金色腕带就是最高贵的勋章。黎副会长，刚才还声色俱厉的 B 级干部立刻恭敬低头。黎文轩，喜琼学生会副会长，是黎家的继承人，学院真正的权力核心。然而黎文轩的脚步并没有停顿，甚至都没看赵明一眼，他径直走到场地中央。此刻他眼里只有那枚田黄石印章，他蹲下身拿出洁白手帕将印章利落包裹。做完这一切，他才缓缓起身，目光第一次落在陡如筛糠的赵明身上。站起来！赵明一个机灵，手脚并用的爬起来，连大气都不敢喘。可黎文轩没再跟他说一个字，目光转向那些举着手机的学生。同学们，这次的事不宜留下影像，所以请大家删掉手机里所有的照片和视频。下一秒，他语调一沉，10秒之后，纪律部会检查每一个人的手机，同时也请大家配合待会的检查。闻言，学生们像是被施了魔咒，纷纷低头删照片。林岩也当着旁边人的面删掉相册里唯一一张关于现场的照片。他的动作和别人一样迅速，眼神依旧平静。紧接着，纪律部成员立刻分散开来，表情冷漠，动作高效，像一台人形机器。同学，请解锁你的手机，打开相册和最近删除。好的，请打开你的背包。队伍缓缓移动，眼看就轮到林岩，而他前面的一级女生因为紧张，手机都差点掉在地上。同学，请解锁。纪律部成员的声音毫无起伏。林岩抬起眼，平静地递上自己的手机，他的相册和最近删除早已清空，界面干净的像一张白纸。对方检查完点头，又拿出扫描仪对准林岩的背包，请打开你的背包。林岩一言拉开拉链，背包里空空荡荡，只有2瓶矿泉水和基本物理书。扫描仪划过，绿灯稳定，没有发出任何警报声。他随身的武器和终端被包裹在特制的屏蔽材料中，就静静躺在夹层里，像不存在的幽灵。可以了，下一位。林岩收起背包，重新汇入人群，整个过程流畅自然。然而大厅中央的黎文轩目光却无声地扫视着在场的每一个人，哪些人过度紧张，哪些人故作镇定。就在这时，他的视线掠过林岩，竟然停住，不是因为他可以，恰恰相反，是因为他太过无懈可击。在这样压抑的氛围里，大部分学生都局促不安，可这个黑发少女从始至终都像一块置身事外的石头。她的眼神平静，动作配合，既不畏缩也不挑衅，就像一颗纯净水滴融入浑浊河流，反而当下的氛围格格不入。这位同学，瞬间所有人的动作都停止，检查的、等待的，甚至面如死灰的赵明，所有目光都投向声音的源头以及被锁定的目标，那个刚通过检查、穿着 F 级制服的黑发少女。林岩的脚步停下，他转过身，迎上那道如同实质的视线。黎文轩站在几步之外，逆着光，他没有靠近，只是隔着一段距离。你叫什么名字？黎文轩开口，语气平缓，听不出喜怒。可这个问题在此刻此地由他问出，便重如千斤。林岩的声音清脆，毫无颤抖。黎文轩的眉梢挑动了下。林岩，他继续问，哪个系的 F 级新生？还没有分析。林岩的回答依旧简洁明了。周围的学生们大气都不敢出，他们不明白黎副会长为何突然对一个 F 级新生感兴趣，难道他有问题？下一秒，黎文轩突然换个角度，问题变得更加微妙。刚才你好像一点也不紧张，大家都在看赵明，而你在看你的手机。紧接着，他语调一沉，直击要害。同学，能把你的手机给我检查一下吗？第2次检查，而且是由学生会副会长亲自提出。周围学生连呼吸都放轻，看林岩的眼神从漠不关心变为好奇同情，甚至幸灾乐祸。被黎文轩盯上，对一个 F 级新生来说，几乎等于宣判了社会性死亡。然而作为风暴中心的林岩，脸上却没有任何预想中的情绪，他只是吐出一个字：可以。黎文轩伸出手接过那部普通手机，机身微凉，干净的过分。他的指腹划过屏幕，解锁，屏幕亮起，壁纸是最原始的蓝色，除了系统应用再无他物。他又查看通话记录和信息，除了运营商通知，再找不到任何与他人的交集。直到他点开微信，置顶的赫然是3个字：谢浩然。黎文轩眯了眯眼，竟然是那个谢家的 F 级。他点开聊天记录，林岩，中午我请你吃饭。谢浩然，我在图书馆，你先吃。林岩，没事，我来找你。黄豆微笑，黄豆微笑，黄豆微笑。谢浩然，你不要发这个表情。黎文轩默默关闭微信，正当他打算还手机时，手机突然震动，铃声响起，屏幕上清晰地显示着一个陌生电话，有人来电。瞬间，周围学生屏住呼吸，纪律部成员都停止动作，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那部小小的手机上。挂断还是接听？到底是谁会在这个节骨眼打来电话？黎文轩黑眸深不见底，大脑高速运转，
陷阱、同伙还是烟雾弹，无论是什么，这个电话都太过蹊跷。这个新生与谢之行有关系，那就不是谢家那边的，是中间放出来的烟雾弹，还是会长那边的马前卒？他抬起眼，再次对上林岩那双平静无波的黑眸，他想从中看出女孩哪怕一丝的慌乱，但他什么都没找到。于是黎文轩薄唇吐出4个字：请接电话，语气冷硬，打开免提，同时他将手机递还给林岩，可手指却并未完全松开，这是命令，更是最后的试探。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黎文轩薄唇吐出4个字：请接电话，语气冷硬，打开免提，同时他将手机递还给林岩，手指却并未完全松开，这是命令，更是最后的试探。林岩顺从地接过手机，看了一眼屏幕，便按下了接听键，点亮免提。整个大厅落针可闻，所有人都竖起耳朵。然而，电话接通的瞬间，传出的却不是暗号，不是警示，而是一道急躁的声音：喂，同学，你的外卖到了，我给你放学校外面了，你快点来拿。外卖员的声音通过扬声器清晰地回荡在死寂的大厅里。我等你好半天了，放校外西门路口那个红色消防栓旁边，别被人偷走。挂了。嘟嘟嘟，电话被单方面挂断，整个空间再次陷入诡异的寂静。黎文轩也沉默了，而林岩的表情依旧没有任何变化。他伸出手指了指手机：我的外卖要去拿，抱歉打扰了。闻言，黎文轩的声音恢复了往日的平稳，仿佛刚才的插曲从未发生。他立刻下达命令，继续检查，不要放过任何一个角落。接着他又转向 B 级干部，把赵明带走，去拿所有监控录像。几道命令清晰果断，迅速将脱轨的场面拉回正轨。学生会的机器再次高效运转，没有人再敢关注那个 F 级新生。林岩收起手机，扫了一眼重新忙碌的现场，拉了拉背包带子，转身就走。而与此同时，在论坛上，一个被隐藏的帖子：金钱豹，大佬，你真的搞定了，剩下300我转过去了，真的多谢。300元正在转入。此时图书馆2楼靠窗的角落，谢浩然正坐着看书，墙上的挂钟时针已越过12，他抬起头望向窗外，校园里依旧人来人往，只是少了中午时的拥挤。可林岩还没来，这个念头刚冒出来，他就立刻将视线收回书本，想用专注来驱散这不合时宜的思绪。他告诉自己，不过是一起吃个饭，自己这么在意做什么？只要还清了人情，就两不相欠了。可他的手指却停在书页上，再也读不进下一个字。时间1分1秒过去，挂钟的时针已经指向了1。终于，谢浩然放下书，拿起手机，屏幕上一片安静。他点开微信，聊天记录还停留在上午。他路上出事了，还是改变主意了？谢浩然的指尖悬在屏幕上，可终究没有落下。算了。然而就在他准备放下手机时，屏幕突然亮起，一条新消息来自林岩，内容简单到极致，只有3个字：看窗外。窗外。谢浩然愣住，下意识抬头，目光穿透玻璃望向窗外的草坪，什么都没有。他以为自己会错意，正准备低头回消息，眼角的余光却捕捉到一个正在缓缓上升的黑色东西。那东西紧贴着图书馆外墙，一点一点向上移动。谢浩然的呼吸瞬间停滞。当那个黑色的东西攀升到2楼窗户的高度，他才终于看清，那是一个人的头顶。紧接着，一双扒着窗台的手出现，然后是额头、眼睛、鼻子，一张面无表情的脸就这么突兀地出现在2楼窗外。漆黑的眸子透过玻璃与他对视，是林岩。他就那么扒着窗沿安静地看着他，仿佛从2楼外墙爬上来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谢浩然的大脑空白3秒，他甚至左右看了看，确认没有其他人注意到这惊悚的一幕。林岩见他没反应，抬手用指关节在玻璃上轻轻敲了敲，扣。谢浩然深吸一口气，站起身推开一条窗缝。他刚吐出一个字，却不知道该说什么。这家伙为什么会爬上来？林岩却一脸平静，走楼梯太远了，而且要刷卡。我看到你在这里就直接上来了。谢浩然感觉太阳穴在隐隐作痛，那你也不能爬窗户，这里有监控。谁知林岩一只手已经搭在窗框上，似乎准备直接翻进来。等等，谢浩然下意识按住窗户阻止他，你等我下去。林岩点了点头，下一秒，他的身体就像没有重量的叶子，顺着墙壁悄无声息地滑落，瞬间消失在窗台之下。谢浩然站在窗边停顿几秒，确认他安稳落地才关上窗户。他飞快收拾好书本，抓起外套，快步冲出阅览室。当他从正门出来，绕到草坪时，林岩正抱着2个外卖袋静静站在树荫下。谢浩然走过去，走吧，去那边吃。林岩跟了上去，把其中一个外卖袋递给他。2人在长椅坐下，谢浩然打开外卖袋，一股浓郁的酱汁香气立刻散发，跟林岩昨天展示的图片一模一样。林岩打开他的那份，拿起筷子先夹了一块鸡排放进嘴里，他咀嚼的动作很慢，像在认真品尝。吃了一口后，他正好抬头，2人四目相对，少年率先移开视线。林岩给出结论，这个好吃。紧接着他问他，这个要26块，贵吗？谢浩然拿起筷子，不贵，价格很正常。林岩心里迅速计算，单点26，2份打折44，再用8块优惠券，这顿饭花了36。他将这个数字记下。然而谢浩然才吃到一半，林岩已经将餐盒扫荡一空，连最后一粒米饭都不放过。他放下筷子，喝了一口水，就这么静静地坐着看着谢浩然吃。谢浩然在他安静的注视下默默加快速度，吃完最后一口饭，他盖好餐盒，谢谢你请我吃。不用谢。就在这时，谢浩然站起身，突然开口，图书馆的单人隔间可以提前预定。他拿出手机点开一个界面给他看，在这里选时间和位置，到时间直接刷卡就能进。他演示着操作流程，这样就不用在公共区域找位置，也更方便你找我，也不用再爬窗户。
后半句他没有说出口。闻言，林岩点了点头。他拿出手机，学着他的样子操作一遍。做完这一切，他收起手机，站起身。紧接着，林岩问道：“那我们明天还是在这里吃吗？”像是在确认一个已经定好的日程。而这个问题却让谢浩然的动作停顿。他看着他认真的黑色眸子，沉默了几秒。明天再说吧。这个回答模棱两可。林岩没有追问，只是嗯了一声。两人并肩往宿舍去走。路上，他给他介绍接下来的活动。明天是新生周第5天，社团招新会。林岩跟在他身后。那种地方 F 级去了不会有什么好事。比起这个，林岩更关心能吃到好吃的东西吗？谢浩然似乎叹了口气，斩钉截铁道：“不能，就算有也不会轮到我们。”他还特地补充，只会让你帮忙发传单搬东西，或者成为别人取笑的对象。林岩点了点头，明白了。这个社团招新的性价比是负数。谢浩然接着说，后天统一分班，我到时候拉你进班级群。第7天是选课的时候，你需要看培养计划选择。总之，谢浩然说了很多，从课表到选课再到 F 级的资源点。他的声音平稳，却像一本无聊的说明书。可林岩根本听不懂，他只是安静的发呆，直到最后谢浩然终于说完。他推了推眼镜，你都弄清楚了吗？林岩这才勉强归类信息。哲学课等于冷门 ，F 级的资源就是图书馆、食堂、后勤处那些。至于选课，跟着他选就行。下午，林岩回到宿舍，房间里空空荡荡。他走到床边，拉开自己的衣橱，里面只有2套衣服，一套黑色任务装，一套灰色 F 级制服。林岩脱下制服，走进狭小的卫浴间，水流声响起，他开始手洗衣物。很快，湿透的布料被拧干挂起。做完这一切，他坐回床沿。就在这时，任务转账终于到账，区300元，竟然花了整整1个下午。这下林岩的余额变成389块，看来还是要找一份正经工作。紧接着，他打开加密备忘录，上面罗列着惊人的数字：清洁溶剂预估850毫升起步，各种润滑油至少1530毫升，校准工具更是要2000多，而这些都是保养他那些朋友的必需品。他现有的存货最多再撑2次，而现在的钱远远不够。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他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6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17章。接上集，林岩看着备忘录上惊人的数字，而这些都是保养他那些朋友的必需品。他现有的存货最多再撑2次，而现在的钱远远不够。不仅如此，衣服也不够，总不能穿着任务装备到处跑。于是林岩决定先买衣服。他打开一个叫病西西的网购软件，在搜索框输入卫衣，瞬间无数图片涌出。林岩直接划过这些花里胡哨的款式，他的需求很明确，黑色、耐磨、方便活动。最终他的手指停在一个链接上，工厂清仓基础款纯色卫衣，价格19.9，图片是纯黑色，简洁到极致。他点开评论区扫了一眼，这个价格还要什么自行车？他没有再看，直接加入购物车。紧接着他又用同样的方式搜索长裤和 T 恤，速干长裤14.9，纯棉 T 恤3件装19.9，统统加入购物车，直接结算，3件 T 恤、1条长裤、1件卫衣，最终支付54.7元。操作完成，林岩放下手机，然而下一秒他就鬼使神差的把订单截图发给了谢浩然。我买了衣服，结果谢浩然那边显示正在输入中，过了好一会他才发来消息，这种衣服布料不好。林岩面无表情的回了2个字，便宜。紧接着他又发去一个沮丧的表情，没想到这次的正在输入中维持了更久。谢浩然，你下次买之前可以把链接发给我看看，还发来一个猫咪拍头的表情。林岩看不懂，但反手就把对方所有表情包都加入收藏。对话结束，林岩立刻开始办正事，发布委托赚钱。标题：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正文：目标清除信息收集障碍移除等服务范围。可帖子发出去却依旧无人问津。于是林岩点开浏览器，开始考虑未来的生活。最适合大学生的工作是什么？屏幕上瞬间弹出各种夸张标题，他面无表情往下滑。半小时后，林岩宛如醍醐灌顶，保安业务轻松，价钱可观，简直是内卷大学生的终极归宿。可林岩毕竟是启穷大学的学生，做普通保安太浪费，所以他未来的目标是去高档别墅区当保安。开学第5天，社团招新日，林岩吃完7块钱的早餐，照例出门晨跑，结果刚出门就傻眼，校园大道上全是各种摊位和展板。学弟学妹，来看看我们广播站，电竞社考虑一下，有 S 级大佬带飞。喧闹的人潮让他根本跑不起来。就在他准备放弃时，眼角余光却瞥见一处空旷的小广场，那地方属于艺术学院，那里与周围的热闹格格不入，就像一个与世隔绝的小世界。就去那跑，少女脚步一转，转头跑进那片安静的艺术区，空气里的味道瞬间都变了，嘈杂人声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松节油和颜料的气息。他绕着小广场一圈圈慢跑，可就在他跑到第18圈时，脚步猛然一顿，树荫下几个一级学姐正围着一个身影，是王芳。她穿着狼狈的制服，正吃力地搬着半人高的画板，额头全是汗珠。快点，磨磨蹭蹭干什么？为首的粉发学姐一脸不耐烦，旁边的高个子女生更是一脚踢向地上的画箱。还有这个也搬去美术社活动室。王芳嘴唇紧抿，弯腰去抱那个沉重的画箱，她的身体都在发抖。林岩的跑步节奏彻底被打断，他就这么安静地站着一动不动。然而那几个学姐很快就注意到他，看什么看？粉发学姐皱起眉 ，F 级的，没事就滚远点。林岩擦了擦汗，默默挪了一步。然而就在这时，一个清冷的声音从他们身后响起：“你们在这做什么？”一个穿着白衬衫的男生微微皱眉，手腕上 F 级的暗金色腕带格外醒目。见状，那几个一级女生身体瞬间僵住，粉发学姐脸上的不耐烦秒变讨好。不学长，她声音都变尖了，而被称为不学长的男生却看都没看他们，视
视线直落在地上的画箱上，这些是美术社要用的东西。是，我们正准备帮忙搬过去呢。粉发学姐疯狂使眼色，另外2个女生如梦初醒，七手八脚抬起画箱。那你们现在不去？当然。3个女生抬着画箱几乎是落荒而逃，连地上的画板都不要了。方才剑拔弩张的气氛瞬间烟消云散，原地只剩下狼狈不堪的王芳、林岩和树荫下的 S 级学长顾一舟。他的目光从那几个女生消失的方向收回，落在王芳身上。你是美术社新生，地上这个你一个人拿不了。说着，顾一舟放下手里的东西，似乎准备帮忙。王芳脸颊瞬间涨红，连连摆手，我自己来就好。学长，他再次弯腰，用尽全身力气去抬那个画板。画板刚离地几厘米，他的手臂就开始剧烈颤抖，整个人摇摇欲坠。千钧一发之际，另一只手猛然伸了过来，沉重的画板瞬间被稳住。王芳彻底愣住，他顺着手臂向上看，映入眼帘的竟是那张面无表情的脸，是那个 S 级。林岩不知何时走了过来，一只手就拖住大半重量，另一只手甚至还插在口袋里。他的出现太过突兀，也太过安静。顾一舟准备上前的动作也停了下来，他的视线越过王芳颤抖的肩膀，第一次清晰地落在了林岩身上。我来吧。林岩声音很平，他没有看王芳，更没有看顾一舟，只是绕到画板正面，双手发力。下一秒，那个半人高的画板竟被他轻而易举的整个抱起。这要送去哪？王芳这才如梦初醒，慌忙指路：3号教学楼2楼美术社。说完，他立刻转头在前面带路。林岩抱着比他上半身还宽的画板，稳稳跟上。画板在他怀里竟没有一丝晃动，而 S 级学长顾一舟竟然一声不吭地跟在最后面。3人瞬间形成一个奇怪的队列，一级新生在前面僵硬带路， F 级新生在中间抱着巨大画板， S 级学长在最后面从容殿后。这神奇组合瞬间引来无数侧目，路人看到顾一舟无不躬身问好，却又带着疑惑扫过前面的2人。王芳的头垂得更低，然而林岩的视线被画板挡住，对周围的一切毫无反应。很快，3号教学楼到了，一个 C 级学姐看到顾一舟立刻放下画笔站起，顾社长，他竟然是社长。顾一舟点点头，示意林岩把画板放下。搞定一切后，林岩转过身，他伸出手掌心向上。王芳立马会意，手忙脚乱地掏出手机，我扫你。可以。林岩掏出收款码，可他下一句话直接让王芳愣在原地，有小费吗？王芳一咬牙，我直接转你100。叮的一声，林岩心满意足离去，紧接着顾一舟也转身离开。偌大的活动室只剩王芳一人，后背早已被冷汗浸湿，本以为噩梦终于结束，可当他走出活动室，真正的绝望才刚刚开始。你刚才是不是很得意？一个冰冷的声音猛然响起。刚刚那个粉发学姐周婷竟从拐角走出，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他身后2个跟班一左一右，死死堵住走廊两头。周婷缓缓蹲下身，脸上满是毫不掩饰的恶意。先是有个 S 级的傻子帮你，现在连顾学长都为你说话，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有机会了？王芳的身体猛地一颤，嘴唇动了动却发不出声音。另一个跟班更是直接笑出声，一句话戳中他最深的痛处。是啊，他家的厂子好像要倒闭了，估计连学费都交不起了，瞬间退学。父亲每晚醉醺醺的身影，母亲压抑的哭声，银行的催款通知，一幕幕画面在他脑海中轰然炸开。王芳握紧拳头，浑身冰冷。然而周婷却笑了，她的声音突然放轻，像毒蛇吐信一般凑到王芳耳边，你看，我们都是关心你，我听说你爸爸最近很辛苦，你作为女儿是不是也该懂事一点？周婷身后的高个子女生冷笑一声，婷婷的意思是你应该多想想怎么帮你爸解决问题，而不是在这里到处勾搭别人的男友，懂吗？原来周婷之所以盯上王芳，竟是因为几天前的新生迎新会。当时迫于家庭压力的王芳尝试攀附高阶层，要到了一个学长的威信，结果那个学长偏偏就是周婷的男友。浩哥本来就有我这个女朋友了，你为什么还要去招惹他？周婷伸出手，不轻不重地拍着王芳的脸。另一个跟班更是直接补刀，是啊，你故意找的那几个地级学长可都是有女友的。说到底这根本不是争风吃醋，而是王芳这个一级新生触碰到了他们原有的利益链，他们今天就是要让这个不懂规矩的家伙吃尽苦头。下一秒，周婷手上猛然用力，一把扯住王芳的头发，强行将她从冰冷的地砖上拽起。王芳踉跄一步，被迫对上那张精致却恶毒的脸。你应该有点自知之明。周婷的声音很平，抓着头发的手却越来越紧。我以为上次在迎新会上你已经学乖了，看来是他记性不好，要不要我们帮他回忆一下？周婷突然松手，眼神冰冷。李娜，架住他。整整1个小时后，周婷3人才心满意足的离去。走廊里死一般寂静，王芳瘫倒在地，脸上多了几个清晰的巴掌印，身上的衣服也被撕扯得凌乱不堪。更让他绝望的是，手机屏幕碎裂，那是他在争抢时摔的。一个恐怖的念头猛然窜出，周婷他们竟用他的手机给他爸妈发了消息。他挣扎着想去够手机，手腕处却传来一阵刺痛，根本抬不起来。就在此时，走廊另一头突然传来脚步声，王芳浑身一颤，也顾不上疼痛，手忙脚乱地爬起来，不能再丢人了。可下一秒，一个男生愣愣地停在他3步远的地方，他的视线掠过他红肿的脸颊，又扫过他屏幕碎裂的手机，最后停在他那只不自然垂落的手腕上。要帮忙吗？王芳下意识向后一缩，把受伤的手藏到身后，拼命摇头，我没事。然而那个男生没有离开，反而从口袋里拿出一包纸巾递了过来，擦擦吧。王芳愣住，看着眼前干净的纸巾，又抬头看向他，对方的视线有些飘忽，似乎也感到不自然。他沉默几秒，还是接过了纸巾。就在这时，男生突然开口，你是新生吧？因为新生周的事。王芳的动作猛然顿住，缓缓点头，看到他的反应，男生竟没头没脑地说了一句让他瞬间瞳孔地震的话，新生周就是这样的。王芳猛地抬头，死死盯着他，你是？我只是路过。这个回答让王芳心里刚升起的一点猜测瞬间熄灭，他重新低下头，绝望地将脸埋进膝盖，谢谢你，你走吧。金凯本想直接离开，毕竟这与他无关，可王芳现在的样子却让他想起了自己和女友的遭遇。就在这时，他鬼使神差地停住脚步，抛出一个惊天炸雷，喂，你知道雷吗？一个字母能有什么含义？王芳猛然抬起头，满是泪痕的脸一片错愕，金凯却不看他，干巴巴地问，你知道之前学生会印章失窃的事吧？轰！王芳的脑子炸了，就是那件轰动全校的印章失窃案，地级生赵明人赃并获，副会长黎文轩亲自处理，所有人都知道赵明背后有人，可那个人到底是谁至今是个谜。然而下一秒，金凯一句话让走廊的空气瞬间凝
凝固。照明的事是我让你做的。嗡嗡的空调声此刻被无限放大，王芳的呼吸停滞，他死死盯着眼前这个和自己一样在学院底层挣扎的一级男生。他说的话像天方夜谭。什么？金凯终于和他对视一眼，又迅速移开。穹顶之下论坛有个叫的委托帖，我当初花了100块。他的话卡在喉咙，似乎在回忆什么恐怖的事情。总之，你可以在论坛上找找，他一般晚上会发布委托，一个存在于校园网络暗处的幽灵，一个能实现任何愿望的许愿机。下一秒，王芳声音干涩地发问：他真的什么都能做到吗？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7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20章，接上集，你可以在论坛上找找。他一般晚上会发布委托，一个存在于校园网络暗处的幽灵，一个能实现任何愿望的许愿机。王芳声音干涩地发问：他真的什么都能做到吗？金凯的回答却让他浑身剧震。我只知道我出的委托，他完成了。说完，金凯不再多留，看了一眼走廊尽头便快步离开。走廊里再次只剩下王芳一个人，他在原地站了很久很久。另一边，下午林岩正要请谢浩然喝饮料，可他刚打开外卖软件就被上面的价格吓傻。这个城市物价太可怕，他那100块巨款在这里简直不值一提，一杯奶茶20、32。他不停滑动屏幕，随口问身边的谢浩然：你喜欢喝什么？谢浩然的视线在那一个个鲜艳的价格上停留一瞬，淡淡开口：我不挑，都可以。林岩的指尖猛然顿住，他抬头刚好和他四目相对，气氛瞬间有点微妙。下一秒，林岩指着一个最便宜的选项，那就蜜冰冰的柠檬水吧。谢浩然点点头，二话不说直接带头朝着地图上的方向走去。他们穿过宏伟的学院大门，走进充满生活气息的旧城区。很快，那个红底白字的廉价招牌就出现在街角，店门口一个巨大的吉祥物傻傻站着。林岩径直走过去，抬头看向价目表，他的目光从上到下缓缓移动。冰鲜柠檬水4块，摇摇奶昔6块，最贵的也不过10几块，跟学院里动辄20-30的价格一比，这简直是白菜价。可就在这时，一个冰凉的东西碰到他的小臂，林岩本能的抬手接过，那是一杯他没见过的果茶。结果谢浩然自己手上却拿着那杯最便宜的柠檬水，他竟然把贵的给了自己。少年问他：你喝甜的吗？林岩却死死盯着他手上的柠檬水，闭眨不眨。谢浩然顺着他的目光看去，瞬间明白。于是10分钟后，林岩舒舒服服的喝着柠檬水，谢浩然却不自然的喝着那杯果茶。可就在这时，他突然无意识的开口：明天就要分班，如果不在一个班，他们见面的时间就会更少。林岩点点头，直接发问：我会跟你一个班吗？少年的脚步猛然顿住，他有些僵硬的解释：分班是随机的。谁知少女的语气毫无波澜：我想和你在一个班级，你呢？谢浩然彻底卡壳半晌，才艰难开口：分班结果不是我们能决定的。林岩哦了一声，没再追问，沉默在两人之间蔓延。可就在快到宿舍楼下时，谢浩然再次停下，他声音有些发闷：明天你还来找我吃午饭吗？话音刚落，他就后悔了，自己为什么要问这种问题。然而林岩却吸了一口柠檬水，干脆的点头。得到肯定的答复，谢浩然推了推眼镜，学着他点了点头。那明天见。好。少女转身利落的走进昏暗的门洞，谢浩然站在原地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又低头看了看手里那杯甜腻的果茶，他抬手猛灌一口，过分的甜腻瞬间在舌尖炸开。下一秒，少年的耳廓微微泛红。另一边一级生宿舍6号楼，王芳的宿舍里一片漆黑，他坐在冰冷的地板上，背靠床沿，像是过了1个世纪那么久。终于他拿起那部屏幕碎裂的手机，点开那个蓝金色图标，他点了搜索，手指在键盘上犹豫许久，最后输入了那个字母。王芳耐着性子一页页的往下翻，终于在第21页的末尾，他看到了那个熟悉的标题：承接各类委托，高效且绝对保密。发帖人 A。 见状，王芳的心跳瞬间漏了一拍，他死死盯着那个没有任何装饰的黑色头像，指尖悬停在私信按钮上。金凯的话在耳边回响：赵明的下场全校皆知，这是一个机会。王芳深吸一口气，猛地按下那个按钮，私信框弹出，他颤抖着手指打字，又删掉再打再删。10分钟后，他终于发出了第一条消息：碧芝小芳，你好我需要你的帮助。消息发出不到10秒，对面就有了回复：委托内容。冰冷的4个字让王芳浑身一颤，他不再犹豫，飞快打字：碧芝小芳，B级高年级的周婷，还有他的2个朋友，他们一直找我的麻烦，我希望他们能得到教训，让他们再也不敢来烦我。要他们付出什么代价？代价？退学还是受伤？王芳一想到周婷那张嚣张的脸，一种狠厉的情绪瞬间压倒恐惧。几秒后，碧芝小芳，退学，我要他们被学校开除。可以，首要目标是谁？碧芝小芳，周婷，一人50万。50万这个数字像一座大山，压得他喘不过气。别说50万，他连5000都拿不出。碧芝小芳，我没有那么多钱，那就换一个目标。冰冷的文字不带一丝商量的余地。王芳急了，他咬咬牙，抛出最后的筹码：等等。我可以分期吗？或者我可以陪你，或者你指定的人。屏幕另一边，林岩眉头紧锁，陪人为什么可以抵钱？他想不明白，干脆直接下了最后通牒：10分钟之内提出你的委托，给出你能接受的代价。王芳彻底绝望，他颤抖着打出最后的请求：那我只想他们在新生周剩下的几天不要再来找我的麻烦，只要新生周结束，他们就不能再对自己怎么样。300。王芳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他立刻回复：好，我付。定金是多少？定金100，任务完成付尾款。提供周婷的宿舍号、外貌特征以及他最近的活动规律，越详细越好。王芳不敢耽搁，立刻将自己知道的一切
全部发了过去。粉色头发，常去的奶茶店，每晚11点回宿舍的习惯。收到。对话结束，那个漆黑的头像彻底熄灭。第二天，新生周第6天分班日，这直接决定未来的资源分配。可林岩却像个没事人一样晨跑、吃早餐，甚至开始保养他的武器。就在这时，手机震动一下，是谢浩然。分班结果出来了，我们都在青龙院附3班，上午9点班会开始。林岩走进教室，一眼就看到倒数第2排的谢浩然，他正低头看书，仿佛周围的喧嚣与他无关。林岩径直走过去，拉开他旁边的椅子坐下。谢浩然抬头看到是他，眼神只波动了一下便恢复平静。此时的教室泾渭分明，前排和中间坐满了 B、C 级的学生，高声谈笑迅速抱团，后排和角落则是D、E 级学生的地盘。而像林岩和谢浩然这样坐在 F 级专属隔离区的只有他们2个。就在这时，一个戴眼镜的男老师走上讲台，我是你们的班主任王浩，今天主要是点名。他的视线扫过全班，当看到第1排正中那个身影时，脸上立刻露出客气的笑容。吴越同学。吴越抬头，一件简单的白色 T 恤，外套随意搭在手腕，巧妙遮住那枚 S 级腕带。少年笑嘻嘻的回应，老师好。然而王浩的点名还在继续，他面无表情的念着名字。B 级和 C 级学生中气十足， D 级和 E 级则唯唯诺诺。轮到谢浩然时，他的声音轻的几乎听不见，王浩甚至没抬头，直接划掉他的名字。下一秒，林岩到，一个清脆的声音在教室后排响起，不大，但异常清晰。闻言正百无聊赖转着笔的吴越，手上动作猛然一顿，他抬起眼镜直朝声音来源看去，竟然是他，那个抱着手机看汉堡的女生，她竟然跟那个谢浩然坐在一起。班会很快结束，谢浩然收拾好书本站起身，走吧。林岩跟着他走出教室，然而就在教学楼门口，谢浩然突然停下脚步，推了推眼镜，语气不自然，我有点事，你中午再来找我吧。林岩点头没多问一句，原地只剩下他一个人。少女拿出手机看了一眼时间，上午10点半，距离完成委托还有点时间。她眼神一凝，开始研究自己的生涯规划，毕竟明天就要选课。目前失业的林岩非常认真的想要在保安这条路上做出一番大事业。对，你没听错，就是保安。工作休闲时间灵活，工资稳定，甚至还有晋升空间。为了这个伟大的目标，他需要了解从业资格证、安保系统差异以及哪些课程能帮到他，甚至他还需要关系。小杀手抱着手机随便走进一间空教室，开始废寝忘食的研究。与此同时 ，S 级大佬吴越却正在教学楼里无所事事的闲逛。他不想回去，因为最近那件印章的事整个圈子都炸了，几大家族势力反复试探，甚至有一级生因此退学。而他这个空降的 S 级还没站队，自然成了众矢之的。吴少，谢副会长晚上有个酒会，阿月，我父亲想请你吃个便饭。吴越揉了揉额角，烦死了。比起这种虚伪的拉拢，他更喜欢直来直往。少年拐进一条走廊，他的脚步却猛然停下。教室门没关严，里面坐着一个人影，黑色卫衣低马尾，侧脸线条干净利落，竟然是那个 F 级。之前偶遇后，吴越还特意查过他的资料，姓名林岩，背景国 Z 区驻平特困生，因人才培养计划抽签调入启琼学院 ，F 级学费全免。这个所谓的人才培养计划，吴越只觉得是个笑话。虽然嘴上说着是促进阶级流动的大方案，但他只觉得是安抚 Z 区过高犯罪率的一个手段罢了。Z 区的人没有未来，他们也不被允许进入经济发达的区域，更不要说是区的中心。往往吴越只能在一些刑事新闻上看见 Z 区的人。此时现实中就出现了这么一个，他不可谓不好奇。此刻教室里很安静，少女坐姿笔挺，视线完全聚焦在手机上，仿佛在处理什么绝密要务。吴越靠在门框上足足看了1分钟，他竟然连姿势都没换过。少年最终觉得无聊，伸出手推开了门，咔嗒一声，手机落地。下一秒，吴越眼前一花，他整个人被重重撞在门板上，发出一声闷响，紧接着一股窒息感死死扼住他的喉咙，一只手精准卡住他的气管。吴越下意识抬手，手腕却被瞬间抓住，反向一拧，剧痛袭来，他整个人被死死按在门上，对方的大腿甚至抵住他的小腹，彻底锁死他所有反抗的可能。视野里是一张放大的少女毫无情绪的脸，可那双映不出任何光亮的黑色瞳孔，对方的指腹轻轻搭在他的脉搏上，1秒、2秒，心跳很快但平稳有力。他又低头看了一眼，呼吸正常，瞳孔无异常，没有攻击意图，威胁解除。林岩松开手后退一步，拉开安全距离，随后弯腰捡起地上屏幕还亮着的手机，咳，嗨，新鲜空气涌入肺部。吴越扶着门框剧烈咳嗽，脸庞因缺氧泛起薄红，眼角甚至溢出生理性的泪水，几缕额发凌乱的搭在眉前，竟显得有几分可怜。可那个小杀手却还在认真检查自己的手机，确认毫发无损。直到这时，他才将视线移到吴越身上，二人面面相觑，3秒后，林岩才恍然大悟：“同学，对不起。”吴越瞬间噎住：“林岩同学，你的道歉听起来可没什么诚意。”他声音沙哑，语调却恢复了散漫，一句对不起就想翻篇。少年猛地逼近一步：“知道我这件衣服多少钱吗？被你按在门上都皱了。”他伸出手指点了点自己的肩膀，还有我的手腕，现在还疼吗？这些是不是都该算点赔偿？赔偿？林岩歪了歪头，他看了一眼吴越手腕的红印，又看了看他那件昂贵的 T 恤。下一秒，少女默默打开支付软件，他把手机屏幕转向他，语气平静，页面上显示着他全部的身家财产530.30元。我只有这么多。吴越的视线落在那个数字上，整个人都愣住。530块3，连他这件 T 恤的一个边角都买不到。他突然觉得自己不是要他赔偿，只是想试探一下。吴越维持着笑容，话锋一转：“好吧，我们不说这个，不如我们来谈谈你到底是谁。”“我是林岩，我知道你的名字。”少年扯了扯嘴角：“我在问你是谁？”林岩只是眨了眨眼，毫无波澜。吴越啧了一声，他不会说也在意料之中。他猛然伸出手，手机给我看看。吴越一把接过手机，指腹在屏幕上飞速滑动。他预想过无数可能，拍戏暗号、秘密通信，还是什么不可告人的把柄。然而屏幕上赫然只出现一行大字：保安员职业资格证初级报考指南与题库详解。下面密密麻麻全是题目案例分析。一男子声称忘带门禁卡并报出业主姓名，坚持要进入小区。作为保安，你应该如何应对？吴越的手指停在屏幕上，整个人都
都傻掉，能还给我了吗？林岩的声音将他拉回现实。吴越还给他手机，脸上的表情前所未有的精彩。他上下打量着这个Z区的怪人。林岩同学，你很缺钱？刚才的身手练过？想当保安？一连串干脆利落的回答，不带丝毫犹豫。噗嗤，吴越彻底绷不住笑出声。他退后一步，掏出自己的手机晃了晃。这样吧，加个微信，我可能还是你未来的班长呢。两人加上好友，下一秒他收起手机靠回门框上。同学，你既然缺钱，那我给你一个赚钱的机会。少年双手插兜，笑着看他，怎么样？周末有空吗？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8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23章，接上集。两人加上好友，吴越的头像就是他自己，微信名叫月。下一秒，他收起手机靠回门框上。同学，你既然缺钱，那我就给你一个赚钱的机会。少年双手插兜笑着看他，怎么样？周末有空吗？做什么？林岩的关注点永远在任务本身。吴越脸上的笑意更深。我家有个马场，这周末有个派对，缺个人手。他顿了顿，一天3000这个数字让林岩瞬间心动。具体做什么？很简单，待在我身边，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充当我的临时保镖，或者说一个有趣的挂件。保镖这个词他很熟，挂件他就不懂了，但不重要。工作内容是听从指令，报酬3000，这性价比极高。可以，他立刻答应，那就这么说定了。吴越满意点头，似乎心情不错。周五下午放学我来接你。说完他转身挥手离开。教室里只剩下林岩一个人，他坐回椅子，重新打开那个保安的考试。1个小时后，小杀手看着那10%的正确率陷入沉思，错题回顾题目：夜间值班时你发现小区监控某处画面突然中断，你应他选了 A， 立即携带棍棒独自前往探明情况。系统解析却告诉他，保安无权对业主使用暴力，看来当保安比他想的要难。就在这时，手机震动一下，中午12点该去找谢浩然吃饭。小杀手立刻收拾东西飞快跑去买柠檬水。为了省钱，他特意打开了拼好饭界面，2瓶柠檬水只要5块钱。付款后在等待取餐的间隙，林岩突然想到什么，他猛地抬头走向隔壁的打印店。想当高端小区的保安还需要关系，而启琼学院这些未来的天龙人就是最优质的潜在客户，他可以毛遂自荐，主动获得关系。这个念头瞬间在他脑中清晰，下一秒他就把自己昨晚写的投诚信发给打印店老板，对方看都没看，直接让他去打印机那儿等着。跟谢浩然碰面后，这次换我请你。小杀手学着上次的样子大气地点了2碗面，结果1碗肉堆成了山，另1碗却只有几片，而那座肉山赫然堆在谢浩然碗里。少年看着满碗的牛肉，眉头紧锁。他立刻夹起一半的肉就要往林岩碗里送，可下一秒，一双筷子却挡住他的动作。只听林岩一脸认真的宣布，请客的人要让被请的人吃得好。这竟是他在 App 上学的饭局里。谢浩然瞬间语塞，只好低声掩饰，我不喜欢吃太多。谁知林岩眼睛一亮，认真发问，你是小鸟胃吗？咳，嗨嗨，一口柠檬水直接卡在谢浩然喉咙里，他咳得满脸通红，求饶般的看着他，这才让他闭嘴。然而林岩很快就吃完，接着他就双手捧着柠檬水，一言不发，静静地盯着他看，那目光看得谢浩然如坐针毡。他生硬地移开视线，你为什么总看着我？谁知少女的回答石破天惊，你很好看，就像风景一样。他甚至还补充一句，很顺眼，可以舒缓心情。闻言，谢浩然瞬间愣住，本能的反驳，我不好看。19年来，他听到的全是阴沉怪胎谢家的耻辱，他甚至觉得自己的存在就是一道肮脏的划痕。不，你好看。林岩语气坚定，不容置疑，你自己看看就知道。话音刚落，他猛然靠近，单手就摘下他的眼镜，微凉的指尖擦过鼻梁。谢浩然全身僵住，失去了镜片的遮挡，他那双干净的眸子完全暴露，瞳孔是深褐色，长长的睫毛因惊愕而轻轻颤动。你干什么？他的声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林岩却不回答，拿起手机，咔嚓对着谢浩然的脸就是几张，接着才把眼镜还给他。谢浩然不自然地戴上，刚想质问，林岩已经把手机递到他面前。你看看，屏幕上是他自己的脸，没有眼睛，眼神错愕，背景模糊，可那张照片却恰好捕捉到他卸下所有防备的一瞬间。谢浩然的呼吸猛地一滞，下一秒，一层薄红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从他耳廓瞬间蔓延到脖颈，他猛地推开手机，动作大到差点打翻醋瓶，视线死死盯着桌角，根本不敢看他。删掉？为什么？林岩一脸不解，明明拍得很好，比网上那些明星还顺眼。可这个问题却把谢浩然问住，他憋了半天才挤出一句，留着他没有用。林岩表示理解，点了点头，选中那几张照片直接删除。见状，谢浩然刚松一口气，可下一秒，林岩的问题又让他心头一紧，你刚刚脸为什么那么红？他只能硬着头皮撒谎，热的。这小杀手居然信了，他甚至开始自我怀疑，难道是自己体质特殊不觉得热？于是他十分贴心的追问，是空调不够大吗？谢浩然的脸更红了，只能埋头猛吃，面有点烫。一顿饭就在这诡异的气氛中结束。林岩付了钱，56块，如今他的全部家当只剩400多。走出面馆，谢浩然主动提出送他回宿舍，他还贴心提醒，明天选课我帮你。两人聊着天，一切似乎都很正常。可就在这时，林岩突然抛出一个炸裂的问题，你觉得我们学校谁是人上人上人？谢浩然脚步一顿，被这奇怪的词问懵，他沉吟片刻，还是决定告诉他学校的生态。地区的3大家族，黎家、林家还有谢家，不过最近学生会换届，3大派系斗得厉害，你可要小心。可林岩根本不关心这个，他眨了眨眼，直击要害，那谁最有钱？
谁最有权有势？谢浩然再次沉默，他看着林岩纯粹的没有一丝杂质的眼睛，最终还是回答：明面上是黎家，黎文轩是黎家独子，能调动的资源无人能比，但谢家和林家盘根错节，也很复杂。他其实不是很想提起自己那个姐姐的事情，于是不再说了。他们都很有钱，对我们来说没有区别。林岩听完若有所思地点点头。一回到宿舍，林岩立刻关上门，拿出终端点开论坛，找到一个叫一只小芳的私信界面。原来他问了这么多根本不是好奇，只是为了完成一个价值300块的委托。下一秒，林岩在论坛搜索框输入2个字：周婷，瞬间25个帖子弹了出来，发帖人五花八门，却都按了同一个账号。婷婷酱天下第一。林岩点开主页，满屏都是炫耀，新做的水钻指甲，旁边是奢侈品包包，新收的大牌口红，附上嘴唇特写，甚至还挂出一个想加他微信的 F 级学生。直到一条动态让他指尖停住，某些人读不起，启穷可以退学啊！翻白眼涂指甲涂指甲。最后他得出结论：周婷极度虚荣，而委托人的要求是让周婷别再去找王芳麻烦。林岩嘴角一勾，让他出不了门，简直不要太简单。他放下终端，从工具包里拿出3个小瓶，一瓶强效脱毛剂，一瓶治痒刺激素，最后一瓶是中和气味的基底。只见他熟练地将3种液体混合搅拌，很快，一瓶看起来和普通洗发水没区别的粘稠液体就完成了。林岩把它灌进分装瓶，这玩意儿能让周婷至少2天没脸见人。夜幕降临，林岩一身黑衣如幽灵般潜入6号楼。这里安保松懈，监控遍布盲区。他贴着墙根静立3分钟，大脑飞速计算，摄像头转动周期 5.2 秒，盲区12秒，保安1分半抬头一次。2楼洗衣房窗户开着10厘米的缝，计算完成。就在摄像头转到最左侧的瞬间，林岩动了，他像一只黑猫，助跑、蹬墙，手指精准扣住2楼窗台，身体借力上引，悄无声息挂在墙壁，等待下一个盲区来临。时机一到，他单手撑开窗户，灵巧翻身，潜入洗衣房，闪身进入昏暗的楼道。目标302宿舍，他脚步轻如落叶，来到3楼。302门缝透出微光，里面传来压抑的笑声，正是周婷的声音。婷婷，你那精华液真好用，明天再借我用用呗。再说，周婷的声音带着一丝矜持。下一秒他又炫耀起来，我男朋友给我买了新包，要不要去我宿舍看看？说着，几个女生的脚步声就朝门口走来。林岩瞳孔一缩，面不改色的往旁边挪了一步，咔嗒，门开了，一双粉色毛绒拖鞋映入眼帘，正是周婷。他正跟朋友说笑，脸上满是得意。那个1级的王芳运气真好，居然遇到顾一周，你说我能不能也有那种运气？他们说笑着走出宿舍，与林岩擦肩而过。走廊声控灯熄灭，笑声远去。然而林岩并没有立刻动手，他静静等待30秒，确认无人经过，这才从口袋里取出一套纤薄的金属工具，细长的探针深入锁孔，指尖轻捻，咔嗒一声轻响，门锁解开。他将耳朵贴在门板上，里面一片死寂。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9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26章，接上集。他静静等待30秒，确认无人经过，这才从口袋里取出一套纤薄的金属工具，细长的探针深入锁孔，指尖轻捻，咔嗒一声轻响，门锁解开。他将耳朵贴在门板上，里面一片死寂。林岩这才闪身而入，将门虚掩。宿舍里弥漫着甜腻的香水味，他的目光直接锁定独立卫浴间架子上那瓶限定版的樱花洗发水格外显眼。林岩动作快如闪电，他先将原装洗发水倒出一些收好，接着他将那瓶特制的青草香液体精准灌入，液面恢复原样。做完这一切，他拿出特制布料擦掉所有痕迹，指纹不存在的。整个过程不到1分钟，精准高效。林岩最后扫视一眼，确认万无一失后，悄然退出，翻出窗外，滑下墙壁，消失在夜色中。回到宿舍，林岩打开论坛，任务完成。他给一只小芳发去私信。另一边，王芳猛地从床上坐起，任务完成了，这么快？恐惧和病态的快感瞬间席卷全身，他仿佛已经看见了周婷明天的惨状。一只小芳，好的，我现在就转尾款。他颤抖着手指完成支付。合作愉快。这时的最后一条消息，然而王芳却急匆匆截了几张图。第2天选课日，302宿舍，周婷像往常一样去冲澡。他熟练拿起那瓶樱花洗发水，挤出一大坨往湿漉漉的头发上抹去。可就在他吹干头发准备化妆时，头皮突然传来一阵奇痒，他下意识挠了挠，结果更痒了。那感觉就像无数蚂蚁在头皮下钻，还带着灼热感。怎么回事？周婷烦躁地用力抓挠，下一秒，几根粉色头发从指缝飘落，紧接着是10几根、几十根。他只是轻轻一抓，一小撮头发就这么掉下来。一声尖叫在卫浴间炸响。怎么了，婷婷？门外的李娜被吓了一跳，赶紧拍门。周婷却没回答，她死死盯着镜子，颤抖着手拨开刘海，那里竟露出几块泛红的头皮，上面还冒着细小的疹子，像被虫子啃过的草坪，斑驳又丑陋。我的头发，我的头发！凄厉的尖叫终于冲破喉咙。砰！卫浴间的门被猛地撞开，周婷冲了出来，双手疯狂抓着头皮，像是要把皮肉都撕下来。他冲到梳妆台前，抓起镜子一遍遍确认，那引以为傲的长发正成片的脱落。完了，他这副样子要是被浩哥知道，这几天绝对不能出门。婷婷，你到底怎么了？门外李娜的声音带着不耐烦。选课系统快开了，好课都要被抢光了。我没事。周婷的声音隔着门板，含糊不清。你们先去，我感冒了，今天不出门，你们随便帮我选吧。门外两人面面相觑。周婷身体那么好，怎么突然感冒，还放弃这个千载难逢的选课机会？毕竟有不少人都会借机去选那些与高等级学生爱好重合的选
修课。婷婷，你开门啊，我们进去看看。别进来。门内的声音突然变得尖锐。我说了我没事，你们快走，别管我。这反常的激烈反应让门外两人彻底愣住。他们又敲了几下门，里面却再没回应。他怎么了？大小姐脾气又犯了吧？不管他，我们走。脚步声远去，宿舍重归寂静。那张公主床上被子隆起一个山包，一动不动。上午9点，图书馆，谢浩然坐在电脑前，屏幕上是密密麻麻的课程列表。你的必修课系统已经自动排好。他滑动触控板为林岩解释，需要自己选的只有一门体育，每学期至少5门课，想多拿学分可以再加1门选修。林岩坐在他旁边，盯着屏幕上那些陌生的名字。突然他开口，有没有业主心理分析或者安保管控的课程？谢浩然的手指瞬间在触控板上停住，他猛地转头透过镜片看他，确认他不是在开玩笑，没有这种课。林岩的视线回到屏幕，那27门选修课在他眼里就像无意义的符号。谢浩然沉默几秒，直接拿回电脑控制权。少年手指翻飞，给他选了一门最好过的课，古典音乐流派探源。林岩指着屏幕，这是什么课？少年言简意赅，一半时间都在放音乐。教授年纪很大，不管出勤，期末交一篇报告就行。少女立刻点头，这性价比绝了，就这个。谢浩然又快速浏览体育课列表，体育课我建议你选极限飞盘，场地在学校最偏僻的角落，选的人不多，而且老师只在第1节和最后1节课出现。明白。几分钟后，林岩的选课全部搞定。接着谢浩然开始选自己的课。林岩注意到他的选修课和自己的完全是2个世界，高级程序语言与算法设计，博弈论与社会模型，地缘政治风险分析，每一个都透着一股高深莫测的气息。少年将一门古典哲学逻辑辨析加进课表后停了一下，他一抬头正好对上林岩探过来的目光。林岩瞥了眼他的课表，你的课和我的差好多。谢浩然解释，我重修了1年，但课程不用，他并不需要重新选大一的课。言下之意，他们大部分时间都不会在同一间教室。谁知林岩眉头一皱，那我不在的话，你被人欺负了怎么办？谢浩然操控触控板的手指停了下来，原来他是在担心这个，我已经习惯了，而且你也做不了什么，这里是不是可以随便动手的地方？可下一秒，少女拖着腮认真的抛出一个更离谱的方案，我可以跟你一起被欺负。谢浩然愣住了，随即无奈的笑了一下，他自己都没发现，他居然笑了。欺凌不是数量问题，2个目标比1个目标更显眼，只会增加娱乐效果，并不会分摊伤害。还有，少年顿了顿，语气有些奇怪，我不在的时候不要被别人给骗了。他打量着身侧的少女，怎么看都觉得这姑娘用点吃的就能骗走。听到这话，林岩眨了眨眼，语气认真，没人会骗我。曾经有几个不交尾款的雇主，坟头草都几米高了。好吧。谢浩然无奈点头，不过不要乱跟别人去奇怪的地方。还有，马上周末了，就算是也有不安稳的地方。林岩应了一声，忽然想到什么，你周末有什么安排？谢浩然操控鼠标的手指猛地一顿，我有一个校外的兼职。兼职？林岩重复这个词。在城西一个仓库帮忙搬东西整理货架，一天8个小时，120块。林岩听完心里迅速一算，1个小时15块。星期六吗？那我星期六也要去兼职。他话锋一转，那星期天你有安排吗？没有安排，我会在图书馆一个人，像过去无数个周末一样。谁知林岩立刻发出邀请，那你跟我一起去买东西吧，我请你吃饭。可以。得到肯定的答复，林岩满意地点点头。谢浩然选好自己的课，合上电脑，你打算买什么？必需品，衣服裤子。林岩回答，我之前买的那些你说质量不好。谢浩然站起身，将电脑放回背包。那周日早上9点我在你宿舍楼下等你。接着他补充一句，不要去商业街，我带你去个地方。选课结束后走出图书馆时，天色已暗，竟然还下起雨。谢浩然有事先走，林岩则独自返回。就在这时，手机突然震动一下，月探头点 GPG， 月怎么不回消息？林岩看了一眼，是吴月在。月，你为什么没有头像呀？用的也是微信默认名称，拍拍头点 GPG。林岩的微信头像确实是灰色默认人头，名字都没改，这样不好吗？对方几乎秒回，月也不是不好，就是你不觉得这个灰色的头像跟你本人不太搭吗？同学，你明明很可爱，可怜点 GPG。不等林岩回复，一条新消息又弹了出来，月换个头像和名字吧，不然别人会觉得你很奇怪。吴月没有给他拒绝的机会，一个200元的转账直接发了过来，而红包封面赫然写着2个字，经费。月去买个好看的付费头像。月乖了，摸摸头点 GPG。少女看着那个红色的方块，立马领取200.00元已存入零钱。好，她回答完就真的点开设置准备换头像，可她的相册里除了系统风景图，就只有那杯柠檬水的照片。林岩思考片刻，直接把头像设置成那杯柠檬水，又修改了名字，冰鲜柠檬水。好了，这次那边持续了一会，正在输入中。月挺适合你的。林岩不太理解适合在哪。冰鲜柠檬水。月周六下午3点，学院东门我派人来接你，别迟到。冰鲜柠檬水。好。月有什么想穿的吗？你喜欢什么裙子？思考点 GPG。冰鲜柠檬水，我想穿我的卫衣。月卫衣很好，但那天不行。月喜欢穿什么吗？林岩想了想，直接发了一个链接过去，并嘻嘻，20某某新款保安工作服秋冬装安保物业制服套装短袖夏季作训服保安服。那边沉默了，紧，这个不行，不过衣服的事情还是我来解决吧，把你的身高体重还有3围发给我。林岩看了一眼，没有丝毫犹豫，将一串数字发了过去。月收到了，周六之前衣服会给你，不准再穿你的卫衣，也别想着你的保安服。小狗敲头点 GPG。冰鲜柠檬水。好，对话结束。林岩收起手机，回到404宿舍。他放下背包，第一件事就是打开手机，他要调查明天的雇主吴月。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
也不会有人给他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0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28章。接上集，对话结束，林岩收起手机回到404宿舍，他放下背包第一件事就是打开手机，他要调查明天的雇主吴越。结果搜索框刚输入2个字，整个论坛直接炸开，关于吴越的帖子几乎占据半壁江山。本届 S 级新生吴越也太帅了吧！下面是一张偷拍照，少年穿着 S 级制服含笑侧头，评论区则是清一色我可以，我可以。紧接着另一个帖子更劲爆，标题深度分析币区吴家，一个靠娱乐业和奢侈品发家的 New Money。帖子把吴越扒得底朝天，吴氏集团的崛起史，错综复杂的人脉网，甚至吴越从小到大的履历都一清二楚。发帖人士为吉，字里行间充满着对暴发户的不屑。帖子里提到吴越成绩顶尖，爱好全是赛车、网球这种烧钱运动，而且在币区时就以更换女友频繁而闻名，是个典型的纨绔子弟模板。发帖人总结道，但他很聪明，手腕也够硬。林岩面无表情继续下滑，光标掠过一张照片，赛车服、高尔夫球衫、晚宴礼服，每一张的他都带着恰到好处的笑容，游刃有余。然而那些商业布局、家族联姻的分析，他一个字都看不懂，他只精准捕捉到几个关键词：币区、New Money、出手阔绰、洁癖。信息足够了，他立刻关掉论坛，打开浏览器。第一个词条：靶场派对是什么？图片里男男女女穿着华丽礼服在草坪上举着高脚杯，这是一种高端社交活动。他又输入第二个词条：临时保镖女伴的职责。结果瞬间弹出1保持优雅，作为雇主身份的延伸；2确保安全，应对潜在冲突；3过滤骚扰，为雇主挡掉麻烦；4绝对服从听从指令。这些职责在他看来就是4个词：站岗护卫、过滤执行。这和他过去的某些任务性质相似，只不过场景从暗巷废墟换成阳光草坪，他完全可以胜任，搞定明天的委托。现在该办正事，新生周最后一项活动，毛遂自荐。他放下手机，开始整理背包，从夹层里拿出一张4纸，上面是他精心准备的申请书。接着他将纸仔细对折，和一个神秘东西一起放进口袋，然后换上那套熟悉的黑色作战服，长发利落束好，最后戴上那双黑色手套，准备就绪。夜幕降临 ，S 级宿舍区灯火通明，这里与其说是宿舍，不如说是小型别馆，安保级别堪称地狱。30米一个高清摄像头，3分钟一班巡逻保安，还有覆盖整个区域的红外感应。就在这天罗地网中，一道身影从冬青树林后猛然出现，林岩像一块石头融入阴影，静止不动。他知道这里的红外感应采取的是被动式，简单来说就是一个动态温差变化检测器。他看不到完整的图像，他只能感知移动的温差变化，而且工程师还设置了阈值，信号变化又快又强才会触发警报，所以只要移动速度极慢，就会被当成环境噪音直接过滤。更何况刚刚下过雨，空气中的水汽会削弱他身上的热量，所以林岩只要保持龟速移动，再利用植被掩护，就能完美规避红外感应。剩下的只有摄像头和巡逻保安。30秒后，林岩动右脚抬起空中停3秒，缓缓落下，脚尖先着地再落脚掌，一个跨步，他竟用了整整20秒。10几分钟后，他才正式潜入 S 级宿舍区。接着，他死死锁定保安的巡逻路线，2人一组，沿着固定路线巡逻，一圈7分半，中途有3个固定交接点。而他的目标是黎文轩的宿舍，在012栋，那是整个 S 级区域最核心的别墅，安保等级最高，但偏偏离保安亭最近，反而成为巡逻的薄弱环节。当第2轮巡逻的光束消失在拐角，林岩再次移动，他的速度极慢，每一步都经过精确计算，完美避开所有摄像头，利用阴影做掩护。很快下一轮巡逻时间又到，林岩冷静等待光束扫过，2名保安出现，最近管得挺严啊，不然呢？换季的时候都盯着呢。听说这次林家那边动静不小，嘘，少说2句。手电筒的光束渐渐远去，直到声音彻底消失，林岩才从阴影中探出身，万籁俱寂。他像幽灵一样滑出，身体不发出一丝声响，继续维持着那种极度缓慢的步调，朝着012栋别墅移动。这栋别墅是其他 S 级的2倍大，大面积落地玻璃，冷峻的石材外墙，周围没有围墙，只有1人高的灌木篱笆。林岩停在雕塑阴影中，视线快速扫过别墅2楼东南角的一扇窗户亮着灯，那是黎文轩的书房。据说他有深夜阅读的习惯，而这扇窗就是他今晚的目标。可要接近那扇窗，必须穿过一片毫无遮挡的草坪，再向上攀爬，这是整个行动最危险的一环。草坪上每隔10米就有一盏地灯，外墙上更是带有动态捕捉功能的先进摄像头。林岩静静等待，他在等一个机会。凌晨1点整，别墅区所有非必要的景观灯光，包括草坪上的地灯会准时熄灭，这是学院的规定。届时草坪上的光点应声而灭，整个别墅区的亮度瞬间骤降。就在光线熄灭的瞬间，林岩动了，他身体紧贴地面，像蛇一样一寸寸向前蠕动，完美融入风吹草动的夜色。屋檐下的半球形摄像头安静旋转，毫无异常。就这样，足足20分钟，林岩终于抵达别墅外墙之下。可就在这时，咔嗒一声，2楼书房的灯竟然亮了，一个身影出现在窗边，是黎文轩。他似乎刚洗完澡，头发还带着湿气。然而男人走到窗边，并没有朝外看，反而伸出手将窗户缝隙推得更大。随后他转身就走，他根本不知道，就在他脚下的窗外，一道漆黑的身影正死死盯着他。书房的灯光是暖黄色的，黎文轩沐浴出来，赫然看到书房桌上竟凭空多出2样东西，一张 A4 纸被工整对折，上面还压着一个深红色的小方盒，那竟然是学生会失窃的专用印泥。瞬间黎文轩的思绪中断，但他没有立刻冲过去，而是先走到窗边向外看去。夜色沉沉，一切正常。紧接着他关窗落锁，摁下一个隐蔽按钮，下一秒别墅的最高警报静默封锁瞬间启动，所有门窗全部锁死，热成像扫描覆盖内外，任何多出来的活物都将无所遁形。做完这一切，黎文轩才缓缓走向书桌，他没有直接用手触碰，而是戴上崭新的白手套，甚至还拿出了一把医用级长柄镊子。男人的目光首先落在那个印泥盒上，他
他用镊子将盒子轻轻翻转，盒子底部一串编号赫然在目 ，XSHY002。这串编号竟和他在资产清单上标记为失窃印章的那件物品完全一致。他放下印泥盒，视线移向那张被折叠的过分工整的4纸。黎文轩深吸一口气，用镊子尖端小心翼翼一层一层将它展开。谁知纸上没有威胁，更没有勒索，而是一行大字：安保服务及危机处理方案提供申请书。您好，黎文轩先生，鉴于您当前面临的复杂安全环境，本人现向您提交服务申请。男人瞳孔骤缩，只见下面的业务范围更是炸裂：一、物理清账，可选择永久性或非永久性解决方案；二、信息壁垒，确保您的公众形象完美无瑕；三、环境渗透，在您指定的任何场所进行物理信息层面的绝对掌控；四、危机预警与干预。不仅如此，申请书下面还有更炸裂的服务优势：绝对高效且保密，定价灵活，甚至最后还备注本次投递即为安保方案实践能力展示的一部分。最后是一个二维码和一个嚣张的 logo。黎文轩静静望着这张纸，每个字都认识，但组合起来却像来自另一个维度的义务。对方竟突破离家顶级安保，只为递交一份诡异的工作申请。他立刻打开别墅3维监控，将时间轴拉回他进入书房的那一刻。可监控画面里除了保安电器，甚至花圃里的小动物，竟没有任何异常。那个潜入者仿佛是个没有温度、不占体积的幽灵，这绝对是个威胁。对方既然能悄无声息放一张纸，那就能轻轻松松对他做任何事。黎文轩强压下脊椎升起的冰冷，这已经超出了他处理过的任何危机，甚至直逼他的生命安危。他重新拿起那份申请书，目光扫过物理清账、永久性解决方案，这些带着血腥味的词语，而落款一个字母嚣张到了极致，内容是威胁，形式却是示好的意思，这让整件事变得更加荒谬和危险。他死死盯着纸上那个平平无奇的二维码，这可能是整封信里最危险的部分。黎文轩当然不会亲自去扫，他果断拿出一个军用加密通讯设备，立刻下达命令。可就在另一边，刚潜入成功的顶级杀手正巴巴地盯着手机屏幕，等待老板的好友申请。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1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31章。接上集，他果断拿出一个军用加密通讯设备，立刻下达命令。可就在另一边，刚潜入成功的顶级杀手正巴巴地盯着手机屏幕，等待老板的好友申请。此刻他只是一个想认真求职的普通少女。然而10分钟后，手机依然安静。可就在他放下手机准备起身时，屏幕突然亮起，叮一声轻响，对方请求添加你为好友。林岩立刻点开通知，只见申请人的头像是一枚简约的松柏图案，申请人的头像纯黑一片，微信名只有一个字，Shane，而附加消息竟然也只有一个字。林岩按下接受，自信地发去一条消息：冰鲜柠檬水，老板这么晚还没睡啊？黄豆滋牙，黄豆滋牙。而屏幕另一边，黎文轩看着这条消息彻底懵了，他刚已经通过那个二维码查清这个只是个 Z 区的 F 级生，正好是那日他一个留有印象的可疑分子。可他万万没想到，对方一开口竟然是老板，还配上2个匪夷所思的表情。他甚至花了2秒钟去回忆黎家是否收购过冰鲜柠檬水的公司，结论是没有。就在这时，对方又发来3朵玫瑰，黎文轩手指微动，决定将计就计，他要撕开对方的伪装。Shane，我想我们应该先谈谈你的服务内容与定价。谁知对面几乎是秒回，冰鲜柠檬水，好的老板，比如昨晚的服务，只送东西，不接触目标一般5万以上。5万，黎文轩的目光瞬间凝固，他黎家的顶级安保难道就值5万吗？这简直是奇耻大辱。紧接着，对方又发来一条冰鲜柠檬水，如果要物理清账、永久性的话，则价格翻倍。黎文轩强压怒火，是吗？那是冰鲜柠檬水，这个不重要。老板，我叫林岩，我觉得我以后会在安保界很有名。黄豆滋牙，黄豆滋牙。对方竟然直接回避了关于核心问题。黎文轩瞬间断定这绝对是个假身份，可偏偏以他的手段竟查不出这假身份下的任何东西，就像是对方是从另一个世界来的一样。于是他决定结束这场试探。你的申请书我看过了，但我目前不需要你的服务。他发完消息便将手机丢在一旁，他需要时间来消化今晚获得的信息，并重新部署针对这个的调查方案。然而下一秒手机又震动起来，冰鲜柠檬水，没关系的老板，以后有需要随时联系我。紧接着一张图片发了过来，那是一张用备忘录做的简易名片，白底黑字写着金牌安保林岩，电话号码以31开头，业务范围甚至包括商业清算。黎文轩盯着那张粗制滥造的名片，最终默默点了保存。转眼到了周末，林岩刚晨跑完宿舍门就被敲响，同学，有你的快递，竟是一个没有任何标识的黑色纸盒，而收件人赫然写着冰鲜柠檬水。林岩瞬间警惕，他仔细检查确认安全后才撕开封条，可盒子打开，里面静静躺着的竟是一套叠放整齐的衣物。除了衣物，盒子里竟然还有一张卡片，上面赫然打印着一行字：惊喜吗？我的临时保镖，把它们穿上，下午3点东门见，别让我失望哦。临时保镖。林岩拿起那条黑色长裙，面料丝滑，侧面高开叉，好像挺方便活动的。他又拿起那双高跟鞋，鞋跟足有10厘米，这根本不能跑，但尖锐的鞋跟却是近身搏斗的利器。更夸张的是，丝绒盒子里竟是一条钻石项链，他用指甲一划，毫无痕迹。是真的，假不了。林岩默默掏出手机，一件件拍照实物，结果让他瞳孔地震。DX 高定长裙，估价8万；周某某钻石项链，估价12万；鲁某某红底高跟鞋，估价6000，总计超过20万。这竟是他全部身家的230多倍啊！下午2点50分，一辆黑色宾利停在学院东门，车内吴越正不耐烦地等着，他倒要看看那个来自边缘
园区的 F 级怪人。穿上他精心挑选的晚礼服会是怎样一副局促不安的模样？就在这时，一个身影由远及近，吴越下意识坐直身体，可下一秒他直接傻眼，林岩竟然还穿着那身卫衣。他推门下车，冷笑一声：“我的快递服务这么差，还是说我送的盒子是空的？”林岩却摇了摇头：“收到了。”吴越向前一步凑近他，步步紧逼：“收到了，那你怎么就穿着这个来见我？”可少女接下来的动作让他彻底破防，他竟伸手掀起卫衣一角，露出一截光滑的黑色布料，认真的说：“套在下面了，鞋子在包里，太高了，不方便走路。”吴越气到按住眉心，直接下达最后通牒：“上车，给你5分钟，把卫衣脱了。”鞋子换上，不然合作到此为止。闻言，林岩二话不说拉开车门坐了进去。车门合上，他却没有立刻换衣服，而是目光飞速扫过车内，防弹玻璃、顶级小牛皮座椅，看来这辆车是个移动的堡垒。他很快收回视线，开始脱掉卫衣，黑色的布料被折叠得整整齐齐放在脚边。下一秒，里面的黑色长裙彻底暴露，简洁的布料完美贴合身形，清晰的锁骨和平直的肩线是一种充满力量感的美，与林岩那张没什么表情甚至有点呆的脸形成了一种奇异的反差。吴越抱着手臂，静静欣赏着这一幕，突然开口：“项链。”林岩抬头，从卫衣口袋摸出那个丝绒盒子，咔嗒一声扣好，冰凉的钻石贴上皮肤。少年却继续发难，把头发散下来。林岩扯下皮筋，乌黑的长发瞬间披散，他随便一捋，却更添一丝凌乱的美。不错，像点样子了。吴越满意点头，命令司机开车。宾利随即悄无声息地汇入车流。紧接着，吴越开始下达指令：行程改了，待会儿你什么都不用说，跟在我1米内。如果有人跟我说话我没理，那你就把他拦住。怎么拦？你自己看着办，别弄出太大动静。还有，不准乱吃乱喝。林岩安静听完，直接系上安全带，闭目养神。这竟是在任务前保存体力。吴越看着他，那条价值不菲的项链随着车辆颠簸，折射出细碎的光。她安静漂亮，却像一个人偶。想到这个形容词，少年忍不住笑了一下，真有意思。40分钟后，宾利驶入一座宏伟庄园，铁衣大门缓缓开启，穿着华丽礼服的宾客三三两两，车子在主建筑前停下，司机立刻下车为吴越拉开门。可就在吴越准备下车时，一个身影比他更快。林岩不知何时已经下车，竟站在司机身旁，半俯着身向他伸出手，这是一个标准到无可挑剔的邀请女伴下车的绅士动作。司机当场石化，吴越更是愣在原地。他看着车外那个身形笔直的少女，一手扶着车门，另一只手伸向他，掌心向上。短暂的错愕后，吴越嘴角疯狂上扬，我的荣幸。他将手搭在林岩掌心，借力优雅地站了出来。可他手指顺势一滑，竟反过来与他十指相扣。他能感觉到他掌心传来的温度和力量，就是这只手那天曾死死掐在他的脖子上。吴越侧过头对他眨了眨眼，声音带着一丝玩味：走吧，我的临时保镖。接着他便牵着他从容地走向庄园的主建筑。瞬间，所有宾客的目光齐刷刷投来，他们看到吴家小少爷竟牵着一个从未见过的女人。他一身极简黑裙，脸上更是毫无表情。众人目光在两人交握的手上停顿一瞬，各种议论声瞬间炸开。那女孩谁啊？圈里没见过，吴少的新宠吧？气质真冷。可林岩却自动过滤掉所有噪音，他的注意力全在周围的环境上。这种场合他参与过无数次，但以前都是在高楼架枪或者在隔间等待目标，而这一次他竟是第一次作为安保人员登场。就在这时，一个油腻的声音传来：岳哥，你可算来了。是李琦。他端着香槟，满脸堆笑迎上来。然而吴越脚步不停，甚至看都没看他一眼。可李琦不死心，尽快走几步，直接凑到吴越侧前方：岳哥，林少他们在露台，我带你。然而话没说完，他便再也说不下去。一个黑色的身影竟无声无息地横在他和吴越之间，是林岩。他不知何时松开吴越的手，极其自然地挡住李琦的去路。他什么也没说，只是安静地看着他，黑色的瞳孔毫无情绪，就像看着一块石头。这一下，李琦感觉一股莫名的寒意，让他当场闭嘴。吴越这才停下脚步，笑得一脸懒散。李琦，我女伴不喜欢你，还不让开。周围看好戏的目光瞬间聚焦，李琦吓得结结巴巴，几乎是落荒而逃。吴越这才重新牵起林岩的手，踏入主建筑大厅。水晶灯璀璨，逼香并饮，他一出现立刻成为全场焦点。阿月这边，一个银灰色西装的青年走来，他叫林浩，是金字塔尖的核心人物。林浩的目光落在林岩身上，带着审视。阿月，这位是？吴越笑了笑，回答的滴水不漏，我的女伴林岩。他只说了名字，却没提任何背景，这反而更引人遐想。林岩只是对着他们点了下头，便安静站在吴越身边，一言不发。林浩重复着林岩这个名字，竟觉得有点意思。他礼貌性的举了举杯，话题便很快切换到商业项目。接着，一群人走向露台，话题从赛道项目又转到下个月的艺术品拍卖会。林岩被吴越牵着，安静的跟在其中，像一个沉默而美丽的影子。就在这时，吴越竟松开了林岩的手，在这里等我，不要乱走。他低声一句，便转身走向露台另一角，留下林岩独自一人。自由了。林岩瞬间开启工作模式，他的视线越过人群，精准锁定远处草坪的几个安保，站姿松散，注意力不集中，存在多个漏洞。他眯起眼睛，心里只有一个念头：这些家伙工资多少？其中一个保安甚至在揉后腰。林岩瞬间对他产生浓厚兴趣，这个动作说明他工作很久，肯定懂得多。下一秒，他端起一杯苏打水，径直朝着那个保安走去，步伐稳健，穿过人群，就像一个普通宾客。保安也注意到他，一个穿着昂贵礼服的少女正笔直走来，他瞬间站直身体，迅速放下揉腰的手：女士，晚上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而林岩在他面前2米处停下，开口就是王炸：你工资多少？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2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34章。接上集，保安也注意到她，一个穿着昂贵礼服的少女正笔直走来，
他瞬间站直身体，迅速放下揉腰的手。女士，晚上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而林岩在他面前2米处停下，开口就是王炸，你工资多少？保安当场懵逼，大脑一片空白，这是什么新型搭讪方式？还是说这是富人的什么恶趣味？但他只能恭敬回答，抱歉女士，这是个人隐私，不便透露。谁知几秒后，林岩又抛出一个重磅炸弹，我想当保安。保安脸上的表情瞬间炸裂，他再次打量林岩，从脖子上的钻石项链到脚上的高级细高跟。女士，当保安很辛苦的，他善意提醒，还不着痕迹的后退半步。作为顶级杀手，这次却当场铩羽而归。可他明明态度很诚恳啊，没办法，林岩只好返回吴越说的地方开始发呆。可就在这时，庄园门口传来一阵骚动，宾客们纷纷停下交谈起，刷刷望向入口。一辆黑色轿车稳稳停下，车牌号竟是一串特殊编码。车门打开，一个身影走出，是黎文轩。他一身剪裁得体的黑色西装，视线本是随意一扫，却猛然定格在不远处发呆的林岩身上。他瞳孔皱缩，一身礼服，容貌精致，看起来这和那个把学生会搅得天翻地覆，让无数 S 级都惴惴不安，甚至昨晚还闯入他住所的顶级杀手毫无关系。这个极度危险的存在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是巧合还是挑衅？黎文轩深吸一口气，若无其事地走向花圃，然后拿出手机。他思考半天，只发了一个问号过去。实验。正在发呆的林岩感到手机震动，掏出来一看，是黎文轩。他面无表情的回复：冰鲜柠檬水，黄豆龇牙。老板怎么了？玫瑰。而那边却没了回复。林岩又顺手发了几个玫瑰过去，跟老板发这个表情准没错。可就在此时，一个懒洋洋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我的临时保镖，工作时间玩手机，是不是该扣工资了？是吴越。他不知何时已站在他身后。林岩猛然转身，面无表情直接否定：没有。吴越当即挑眉，他一把拿过他手里的苏打水，自己抿了一口。那你刚刚低头是在研究地毯花纹吗？看来你站岗站得很无聊。他把杯子递回去，林岩顺手接过。少年环顾四周，宾客越来越多，气氛也越来越热络。这样吧，去给我拿杯酒来。吴越像是想到了什么好玩的游戏，靠在栏杆上，姿态放松，要一杯山崎18年加冰球。谢谢了。林岩点头，放下苏打水，转身就走。他径直穿过人群，目标明确，大厅另一端的吧台，一杯山崎18年加冰球。年轻的调酒师抬头看了他一眼，动作专业的开始调酒。就在等待的间隙，林岩的耳朵捕捉到旁边女人的低语：听说了吗？谢家大小姐谢婉清今天也在。她跟林浩的关系谁不知道？我听说她最近心情不好，就因为谢家那个私生子。就在这时，调酒师将酒杯推到他面前：女士，您的酒。林岩端起酒杯转身离开，不再关注那些八卦。可就在他原路返回走到一半时，一个身影猛然挡在他面前，是林浩。他身边还站着2个女人。林岩小姐，是吗？林浩脸上挂着假笑，视线落在他手里的威士忌上。这是给阿月拿的。林岩点头，他身旁的短发女人立刻开口，眼神充满挑剔：我们正好要去找他，不如一起。另一个长发女人更是捂嘴轻笑：林岩小姐，你鞋跟这么高，路不太好走，还是让我们陪你吧。林岩看着他们一言不发，也没让路。吴越的指令是，如果有人找他，他没理就拦住，但现在是这些人来找他，这不在指令范围内。下一秒，林岩侧身准备绕过他们，可林浩也跟着移动一步，再次死死挡住他的去路。他脸上的笑容毫无温度。林岩小姐看起来不太好接近。而就在不远处，吴越看似正与一位老者交谈，姿态恭敬，但他眼角的余光却透过玻璃反射，将这一切尽收眼底。他看到林浩拦住林岩，看到他身边女人看好戏的表情，他没动也没出声。这个临时保镖会怎么处理这种情况？是会像其他女孩一样投来求助的目光，还是会做出更有趣的反应？就在这僵持之际，一个身影从侧面阴影里走出，是黎文轩。他端着一杯清水，脚步从容，仿佛只是路过。男人走到林岩身边停下，他本想观察林岩此行的目的，但没想到林浩竟敢先来试探，还带着这么明显的居高临下。这家伙根本不知道这个 F 级是怎样的存在。如果他真的是或者与有关，那都极度危险。一个不属于 A 市目前圈子的危险未知事物。黎文轩当机立断，决定不让林浩得罪他。他沉声开口：林浩，好久不见，爷爷让我带他向林伯父问好。闻言，林浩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他缓缓转身，这才看到了黎文轩。文轩，他的表情光速切换，换上更为熟稔的笑脸。这要巧，我正想过去拜会黎爷爷。黎文轩紧紧点了下头，目光在他身边2个女人脸上一扫而过，随即再次锁定林浩。走吧，一起过去。这根本不是商量，而是命令。林浩看了一眼面无表情的林岩，又看了看黎文轩，瞬间做出选择。他对着空气笑了笑：那林岩小姐，我们待会再聊。说完，他立刻转身和黎文轩一同走向长辈区。那2个女人只好不甘心的跟上。转瞬之间，面前的障碍消失得一干二净，可林岩的表情却没有任何变化。他端着酒杯，步伐平稳地穿过刚才对峙的地方，仿佛什么都没发生，径直走到吴越面前：你的酒。少年接过酒杯，冰球撞击杯壁发出一声轻响，他没喝，只是晃了晃含笑看着他：我还以为你会需要一点帮助。林岩望着他陷入思考，需要帮助不就是几个不认识的人想跟他说话，然后又走了吗？林岩给出最终答案：不需要。好吧。吴越抿了口酒，对他眨眨眼：我还是很期待林岩同学向我寻求帮助的。林岩面无表情。下一秒，他学着他刚刚的表达方式开口：你应该向我寻求帮助才对。吴越猛地挑眉：好啊。少年将杯中威士忌一饮而尽，他把空杯子放回托盘，眼神越过林岩的肩膀：那你帮我个忙，看到那个穿粉色裙子的了吗？林岩顺着他的视线望去，一个妆容精致的粉裙女孩正被朋友簇拥着朝这边走来，目光不住地往吴越身上瞟。地区的王家，王思思。吴越的语气依旧带笑，话语却冰冷刺骨：他等下会过来找我，我不想跟他说话，帮我拦住他，让他别靠近我3米之内。说完，吴越转身背靠栏杆，掏出打火机在指尖把玩，摆出一副独自看风景的姿态。林岩点头，指令收到。他一动不动，像一尊雕像，视线死死锁定那个逼近的粉色身影。王思思很快摆脱朋友，端着果汁，提着裙摆，姿态优雅地走上露台。他的目标明确，就是吴越。阿越，我找了你半天。他声音甜美，人已经走到距离吴越不到5米的地方。然而下一秒，他的声音却戛然而止，因为一个黑色的身影
无声无息地横在他和吴越之间。林岩动了，他仅仅往前走了2步，就精准地卡在王思思前进的必经之路上。他一言不发，没有任何多余动作，只是站在那里。170的身高加上10厘米的高跟鞋，比王思思高出整整一个头。见状，王思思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你是谁？你挡着我路了？他皱起眉，语气充满被冒犯的不悦。林岩打量着对方，沉吟片刻，缓缓开口：这位小姐，你的丝袜开线了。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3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35章，接上集。你是谁？你挡着我路了？他皱起眉，语气充满被冒犯的不悦。林岩打量着对方，沉吟片刻，缓缓开口：这位小姐，你的丝袜开线了。闻言，王思思甜美的笑容瞬间凝固，整个人像是被按了暂停键，大脑一片空白。丝袜开线了。几秒后，她猛然反应过来，脸颊上的通红，那红色迅速蔓延到耳根，再到脖子。她的第一反应不是看腿，而是惊恐地看向周围。露台上灯光明亮，已经有几道视线投了过来，在区顶级名流的注视下，被人当众指出这种细节。你乱讲什么？王思思的声音因为羞愤而拔高，瞬间变调。她下意识后退一步，试图用蓬松的裙摆遮住小腿。然而就在这时，噗！一声压抑不住的轻笑传来，是吴越。少年竟不知何时转过身来，他靠在栏杆上，嘴角噙着一抹毫不掩饰的看好戏的笑意。这笑声彻底刺破王思思最后一道心理防线。他狠狠瞪了林岩一眼，咬紧下唇，提着裙摆快步走开。那个粉色的身影瞬间消失在人群中，可林岩内心却一片茫然。人还没开始拦，怎么就走了？就在此时，吴越走上前，站到林岩身边。你很擅长这个，比我想象的还要擅长呀。说完，他竟将自己杯中的威士忌喝了一半，然后把杯子递到林岩唇边。喝吗？林岩看着近在咫尺的酒杯没有动。我不喝酒，这是他作为杀手的习惯，酒精会影响判断力。吴越的手顿在半空，竟露出一个有点可怜的表情。真的不喝吗？林岩的视线从酒杯移到他的脸上，再次坚决摇头。真不给面子啊，林岩同学。吴越终于收回手，将剩下的酒一饮而尽。他懒洋洋地靠回栏杆，手指有一搭没一搭地敲着。我的临时保镖原则性还挺强。片刻后，吴越猛然侧过头来，怎么样？待会晚上去吃饭吗？林岩的视线落在了远处的餐点区，这也是工作的一部分吗？当然。吴越语调上扬，这是安抚雇主情绪的服务，非常关键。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加班，有加班费。加班费这3个字，瞬间让林岩将此事纳入可执行范畴。好的，他立刻点头同意。少年托腮想了想，随即开口：林岩同学晚上想吃什么？红烧牛肉面。林岩秒答。他停顿一下又补充：一般我会多买一杯柠檬水，这可是他最近吃过性价比最高、味道最稳的组合。吴越瞬间眨了眨眼，他以为他会喜欢吃些清淡的。就在这时，林岩却第一次叫了他的名字：吴越同学。这声平静的呼唤将他从思绪中拽回。晚上你想吃什么？露台上此时只有他们2人，与里面的觥筹交错形成鲜明对比。我没什么特别想吃的，那今晚就吃牛肉面吧。吴越语气轻快地做出决定。下一秒，他竟直接转身头也不回地向大厅外走去。现在吗？林岩问。现在。少女立刻跟上，两人一前一后穿过人声鼎沸的大厅。吴越熟练地避开所有试图搭话的宾客。他的突然离场瞬间引起轩然大波。吴少这就走了？他身边的女孩是谁啊？怎么跟着一起走了？林家办的场子，说走就走，太不给面子了。然而这些声音根本追不上他们。庄园外的空气带着雨后的清冷，吴越感到一种奇异的放松，甚至无意识地放慢脚步。司机早已恭敬等候，他拉开车门，动作没有一丝迟疑。上车，吴越自己先一步坐了进去，林岩紧随其后。车门关上的瞬间，外界的一切喧嚣都被隔绝。黑色的宾利平稳驶离汇入夜色，车内光线昏暗。吴越靠在座椅里，解开西装纽扣，侧头看着窗外。他没有说话，林岩也没有说话，他安静地坐着。紧接着，竟开始有条不紊地脱掉那双10厘米的高跟鞋，把它放回背包。然后少女伸手将脖子上的项链取下，放回那个小小的丝绒盒子。做完这一切，他把盒子递向吴越。吴越的视线从窗外收回，落在盒子上。做什么？工作结束了。林岩回答。贵重物品要归还，这可是他从网上学的职业保镖手册。吴越看着他一本正经的脸，几秒后突然笑出声：我送出去的东西就没有收回来的道理？还是说林岩同学觉得这东西不值你的加班费？林岩沉默，这不符合他等价交换的原则，价值太高了。少女语气平静：我不能收。他甚至补充：你可以换别的支付，按是最高时薪标准就行。好吧好吧，少年心里想着 C 区的人可真奇怪啊。于是他接过那个小盒子，随意丢在座位上。司机感觉后面交谈结束，适时发问：少爷去哪？吴越懒洋洋地回答：去吃牛肉面。司机瞬间沉默，他拿出手机地图输入牛肉面，结果跳出几百个。就在这时，林岩举手：我知道一个好地方，那是在旧城区的一条小巷，一个连招牌都褪色的地方。司机输入导航，宾利幕上猛然一个转弯，驶向一个截然不同的世界。车子从灯火辉煌的新城区逐渐驶入光线昏暗的旧城区，玻璃幕墙变成斑驳红砖，精致花香变成市井气味。这辆豪车在这里格格不入，引来路人好奇的目光。最终，车在一个狭窄巷口停下，再往里车开不进去。吴越看着窗外湿漉漉的小巷，眉头动了一下，就是这里。林岩已经打开车门，率先下车，他身上还穿着那条黑裙，脚上却已换回运动鞋。吴越也跟着下车，可他那双昂贵的定制皮鞋踩在湿滑
滑地面上让他感觉极不适应。他对司机说了一句：“你就在这等吧。”然后跟上林岩。小巷很窄，空气中飘着复杂的气味。林岩走在前面，步履很稳，吴越跟在身后不停扫视着周围，小心避开地上的水洼。就在这时，林岩突然开口：“吴越同学。”少年心不在焉的回应：“需要我背你吗？”在来接受这次委托前，他就查过，知道雇主有洁癖，所以看到眼前这条湿滑小巷，林岩默默评估了一下对方的体重，他可以轻松把他背过去。闻言，少年的脚步猛然顿住，昏暗灯光勾勒出少女笔直的背影。吴越脸上一片空白，他冷冷开口：“林岩同学，请把你的想法收回去。”说罢，他越过他，率先向前走去。我还没到走不动的年纪。他皮鞋踩上湿滑的青石板，步子迈得很大，却又不得不小心翼翼，这让他走得极慢。林岩就这么静静跟在身后。就在他快要踩到一个没有盖好的下水道口时，他猛地伸出手，一把拉住吴越的胳膊。这边，他的声音没有一丝波澜。吴越的身体因为这一下接触而僵硬了一瞬，他顺着方向看去，才发现自己差点踩进水坑。他什么也没说，只是沉默地调整方向，脚步甚至还加快几分。几分钟后，巷子尽头终于出现一抹灯光，李记牛肉面馆。招牌很旧，光线昏黄，但在一片黑暗中却格外醒目。林岩推开门走进去，店里油烟味混着牛肉汤的香气扑面而来。吴越跟着踏入，他的视线快速扫过黏糊糊的桌面，又在墙角的油渍上短暂停留。林岩看在眼里，接着他选了一张最干净的桌子，拉开椅子，但他没有立刻坐下。只见少女从礼服口袋里掏出一块折叠的方方正正的手帕，她开始仔仔细细擦拭一面，然后是桌面，从左到右，从上到下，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吴越就站在一旁饶有兴致地看着，没有催促，也没有帮忙，直到林岩擦完才开口：“吴越同学，请坐。”少年一言坐下，身体却下意识地和椅背保持距离。他突然问：“你对谁都这样吗？”林岩想了想，这种服务他只对雇主和重要关系人提供。不是。吴越拖长了语调。那我属于哪种？雇主。这个回答让吴越再次笑起来。他指尖点了点同样被擦拭得干干净净的桌面。林岩同学的服务真周到。就在这时，柜台后的李叔终于认出林岩。客人想吃点什么？吴越却看向对面的少女。你来点。林岩点头起身走到柜台前，2碗牛肉面。他的声音清晰传来：1碗加1份肉，1份牛筋，还有1份卤蛋。另一碗什么都不要加。好嘞。点完膳，林岩又从冰箱拿了2瓶汽水，拧开插上吸管才回到座位。他将其中1瓶放到吴越面前。这个不错，可以试试。吴越看着那瓶包装复古的橘子汽水没有动。很快2碗热气腾腾的面端了上来，1碗肉牛筋和卤蛋堆得像座小山，另一碗只有几片牛肉和葱花，清汤寡水。而那碗豪华版不偏不倚正放在吴越面前。吴越看看自己碗里的肉山，又看看林岩碗里的清汤，他眉梢一挑：“这就是你的请客之道。”林岩立刻思考起来，讨好雇主这种话绝对不能直接说。于是少女抬起那双过分认真的眼睛：“你正在长身体，应该吃好点。”吴越看着他几秒后，竟然点了点头：“你说的很有道理。”吴越拿起筷子，夹起一块牛筋放进嘴里，随后他眼中闪过一丝惊讶，味道竟然出奇的好。浓郁的肉香瞬间在口腔里爆开，完全没有廉价调料的感觉。他吃东西的样子很斯文，即便身处小店教养也刻在骨子里。就在这时，李叔笑呵呵地凑过来：“小林，又带朋友来了。”他的目光在吴越昂贵的西装上溜了一圈，又落回林岩身上。这位小哥真俊，小谢今天没来吗？小谢。闻言，吴越咀嚼的动作猛地停顿了一下，他抬起眼看向李叔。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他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4集开始了，本集对应原文第35章。接上集，小林又带朋友来了。”他的目光在吴越昂贵的西装上溜了一圈，又落回林岩身上。这位小哥真俊，小谢今天没来。小谢。吴越咀嚼的动作猛地停顿了一下，他抬起眼看向李叔。林岩摇了摇头，他周末有兼职，那孩子也是不容易。李叔感慨一句，又笑着问：“那你今天这位朋友也是你们学校的？”然而吴越不等林岩回答，竟主动看向李叔，脸上是那种恰到好处的微笑：“老板，你这手艺不去大酒店可惜了。”李叔被他夸得一愣，随即哈哈大笑：“什么大酒店，都是老主顾赏脸。”他没再多问，乐呵呵地回柜台忙活。店里又恢复了安静。林岩很快吃完面，端着汽水小口喝着，直到吴越咽下最后一口面，用餐巾纸擦了擦嘴角。他端起那瓶汽水喝了一口，突然开口：“这面馆你常来吗？”林岩点头。吴越脸上的笑容不变，视线却紧紧锁定他：“经常跟那个姓谢的一起吗？”谢浩然是我的朋友。林岩的回答直接坦白：“朋友啊。”吴越重复了一遍这个词，便没再追问，只是将那瓶汽水一口气喝完，味道不错。吃完饭，2人起身，下一秒少女却伸出手，掌心向上：“吴越同学，加班费。”吴越看着他一本正经的脸，懒洋洋的开口：“等一下哦。”他转身看向柜台：“老板，结账，一共70块。”吴越掏出手机调出付款码，滴的一声。可就在同时，叮的一声，林岩的手机也响了。他低头看去，瞳孔微缩：“越向你转账5000.00元，越向你转账3000.00元，你的加班费还有工作费。”少女立刻点了收款。下周的武器保养可以继续了，还可以补充一些新的素材。2人刚准备离开外面，却淅淅沥沥下起小雨，于是不大却很密集。吴越站在门口，眉头微动。林岩也停下脚步，抬头看了一眼天空，没带伞。下一秒，吴越直接拿出手机拨通一个号码：“带把伞过来。”电话那头立刻应声。店里的李叔探出头：“哎呀，下雨了，我这有把旧伞，你们先拿着。”他说着就从柜台下翻出一把黑伞。
不用了。吴越和林岩竟几乎同时开口。李叔拿着伞的手顿在半空，场面一度有些尴尬。面馆门口陷入沉默，林岩站在原地开始发呆。吴越靠在门框上，掏出那枚银色打火机，在指尖有一搭没一搭的转动着。几分钟后，一个黑西装身影打着一把巨大的黑伞，快步走到巷口。正是之前的司机，他立刻将伞举过吴越头顶。少爷，吴越点头，率先走入雨幕，林岩紧随其后，两人共处于一把大伞之下。伞面宽大，将两人完全罩住，冰冷的雨丝被彻底隔绝。吴越的视线却落在林岩被雨水溅湿的裙摆上，他突然开口：“你宿舍在哪一栋？7号楼 F 级住的地方。”少年的语气毫无波澜，仿佛只是在陈述一个事实。那地方的条件应该不太好吧？林岩脑中闪过404宿舍的模样，那是一个很正常的大学单人间。他淡淡回应：“还可以。”吴越看着他那张毫无波动的脸，忽然觉得有些好笑。他猛地停下脚步，转头看他：“给你换个住处怎么样？”他眼中带着一种他看不懂的笑容。学校附近的高级公寓，安保很好，家具也齐全。林岩也停下脚步，直视着他：“不用了，我付不起。”谁知少年却往前走了一步，巨大的黑伞随之倾斜。谁说要让你付钱？他的声音压低，充满诱惑。就当是预支给你的未来薪水，或者一个优秀员工应得的福利。一个好的安保人员也需要一个好的休息环境，不是吗？他说的每个字都合情合理，像是在真心为他考虑。可林岩没有立刻回答，他的大脑在飞速计算。别是高级公寓月租至少5位数，这笔钱意味着他将被这个雇主长期绑定，这不符合他的自由职业的职业准则。下一秒，少女的回答依旧平静，却字字诛心。按照市场价，这种福利已经超出临时安保的范畴。你的需求是临时护卫，我提供相应服务。他顿了一下，一字一句：可以等价交换，我不会接受溢价。吴越定定地看了他几秒，随即收回视线。好吧，他的语气听不出任何变化，仿佛刚才的提议只是随口一说。到了宾利车旁，少女竟先一步替他拉开车门。吴越微微一顿，坐进车里。林岩从车上拿出自己的背包，对他点头：吴越同学，再见，衣服我会洗干净还你。说完，他关上车门，利落地转身重新走入雨中。吴越盯着他消失的背影，沉默许久，才对司机开口：开车吧。然而林岩并不是回宿舍，他要去取提前预定好的东西。这个世界的地下网络，他早已搭上线，先前的组织和自己的身份都消失得无影无踪。不过好在市场运作的模式差不多，这次他用800定金购买了一批总价4300的护养产品和校准工具。回到404宿舍，他立刻脱下那身束缚的黑色长裙，换回自己最熟悉的黑色卫衣长裤。接着他掏出手机，屏幕上正是那8000元的转账记录。他点开一个加密备忘录，手指飞速敲击，一行信息瞬间弹出：尾款3500，地点 A38区铁锈巷7号仓储，密码8 E 3 A 9 B， 时间今晚11点到明早5点，现在是10点半，时间刚好。林岩将手机和一叠现金放进口袋，背上空荡荡的背包，戴上兜帽，整个人再次融入夜色。他沿着路边走了10分钟，来到一个24小时公交站。半小时后，一辆空无一人的末班车晃晃悠悠驶来，少女上车投币走到最后一排，车辆一路向西驶离了市的繁华。窗外的高楼大厦逐渐变成低矮的厂房和生锈的铁皮，这里是市的老工业区，空气中弥漫着铁锈和化学品的味道。直到公交车在终点站停下，林岩下车走进绵密的细雨中，他拉低兜帽，先去提款机取了现金，随即拐进一条叫铁锈巷的街道。这里比旧城区还要破败，路灯坏了一半，地面坑坑洼洼，满是积水。巷子尽头是一片24小时营业的自助仓储区。林岩径直走向7号仓储，找到 C7 号柜，他飞速输入那串数字字母密码，咔嗒一声，柜门弹开，里面是一个半旧的金属工具箱。但他没有立刻去拿，而是将3500元现金放进柜门内侧的信封。做完这一切，他才拎起那个沉重的工具箱，关上柜门，密码锁自动重置，交易完成。凌晨1点，林岩在学院东门一个街区外下车，他付了现金，背着背包，提着工具箱，像个普通晚归学的生走进校园。404宿舍的门被打开又被关上，走廊重归死寂。他将工具箱放在房间中央，正准备开工，手机却突然震动一下，屏幕的光照亮他毫无表情的脸。月，晚上好。玫瑰点 JPG， 探头探脑点 JPG。然而林岩看了一眼，就把手机放到桌上，打开了金属箱。可对方的消息却接二连三的发来：月，冰鲜柠檬水同学还没睡吗？熬夜对身体不好。月，我睡不着，有点无聊，可怜兮兮点 JPG。月，你的宿舍怎么样？没有漏雨吧？林岩看了一眼干燥的天花板，这才拿起手机，冰鲜柠檬水，不漏雨，我的房间很好。紧接着对方又发来一条：月，对了，你回宿舍后在做什么？就在这时，咔嗒一声，箱子打开，里面全是分门别类的工具和瓶罐，擦枪布、空调、保养油、校准器，一应俱全。他从背包夹层取出用特殊材料包裹的手枪，迅速拆解，枪管、套筒、附近簧、激发机，一个个冰冷的零件被熟练地摆放在绒布上。做完这一切，他才拿起手机回复：冰鲜柠檬水，在做手工。另一边，吴越看到这2个字直接愣住，手工 F 级学生的生活竟然如此朴实无华。月，手真巧啊，林岩同学，做的什么呀？少女的视线从一堆枪械零件上移开，她捏起一根泛着金属冷光的附近簧，对着他拍了一张照片。冰鲜柠檬水，金属零件组装。吴越看着屏幕上那根弹簧，和他想象的串珠编织差了108000里，这分明是某种精密仪器的内部零件。月，看起来很复杂。月，对了，后天要上学喽，我看了你的课表，你的必修课跟我一个班哎。烟花点 JPG。看到这条消息，林岩动作一顿，启琼学院的课程难度极高，这也是那么多企业无条件招收启琼学生的原因之一。而他一个杀手从没上过学，有个熟人的话，以后或许能帮上什么忙吧。冰鲜柠檬水
呲牙点缀 PG， 呲牙点缀 PG， 真好。手机屏幕按下，吴越没再回复，大概是睡了。林岩便将手机放到一边，戴上手套开始专心处理那些零件。1个小时后，所有零件保养完毕，他开始组装附近黄导杆枪管套筒激发剂组件。咔嗒，伴随最后一声轻响，手枪恢复原样，静静躺在绒布上，一切完美。周日早上9点，林岩准时下楼，谢浩然早已在等待。他嘴角贴着窗口贴，看见他时本能的向前一步，又猛地停下。他只是挥了挥手。林岩看着他率先开口，不是说要去买东西吗？走吧。少年立刻转身大步向楼外走去，少女面无表情地跟了上去。然而谢浩然的步子却比平时快得多，他边走边说，旧城区有很多小摊，衣服质量比网上的好。可林岩的视线却死死锁在他嘴角那块白色的创可贴上。你这里怎么了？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5集开始了，接上集。然而谢浩然的步子却比平时快得多，他边走边说，旧城区有很多小摊，衣服质量比网上的好。可林岩的视线却死死锁在他嘴角那块白色的创可贴上。你这里怎么了？他伸出手指指了指自己的嘴角。谢浩然的脚步猛地一顿，下意识抬手碰了碰伤口，走路没看路，撞到墙了。林岩应了一声，随即从背包侧袋掏出一个急救包，拿出一片新的创可贴，这个防水，比你那个好。少女把创可贴递到他面前，谢浩然看着他却没有接。不用，我这个还能用，我的更好。这个很贵。林岩语气平淡，这个急救包是组织特供的，每一次更新都需要不少贡献点。听到这话，谢浩然沉默地停下脚步，他从他手里拿过那片创可贴，撕下旧的，换上新的，动作生硬，似乎极不习惯。紧接着，他立刻指着不远处的摊位加快脚步。这里有一家店，衣服还不错。他像是在逃离刚才的话题。摊主是个中年女人，看到两人立马热情地站起来。小帅哥，带女朋友来买衣服啊？随便看，都是最流行的款。我们不是。谢浩然下意识就要反驳，可林岩已经走到衣架前，手指在一排排衣服上快速扫过。他拿起一件灰色 T 恤拉了拉，这个面料是纯棉的吗？摊主立刻保证，当然是。小姑娘真有眼光，这可是我们卖的最好的款。林岩又看了看缝线，针脚均匀。多少钱？35一件，3件100。林岩放下 T 恤，又拿起旁边一件黑色的。这时谢浩然却拿起一件淡蓝色连衣裙，这件是速干面料，夏天穿不容易出汗。林岩接过裙子在身前比了比，然后摇了摇头，太薄了，不耐磨。说完他重新把注意力放回那些 T 恤和工装裤上，很快他就挑好了3件 T 恤和2条工装裤，全是黑灰深色系。这些一共多少钱？ T 恤3件100，裤子2条150，一共250。林岩从背包里拿出钱包，开始数那些零散的钞票。谢浩然看着这一幕，眉头紧锁。少年猛地上前一步，语气生硬，老板，再便宜点吧。摊主看了看他，又看了看林岩，笑了，行吧行吧，看你这么疼女朋友，算你230。谢浩然还想再说什么，林岩已经把钱递了过去。不用了。他接过袋子对谢浩然说，这是市场价，买完衣服快到中午了。林岩习惯性刷新某外卖，竟然发现了一杯1.9的柠檬水，于是小杀手立马启程带着谢浩然去买。可店门口排着长长的队伍，几乎拐弯。谢浩然瞬间停住了脚步，人很多，可林岩的眼里却只有1.9元的订单。他拉了一下他的袖子，我付过钱了，走吧。然而少年却没有动，他的身体有片刻的僵硬，他的目光死死落在队伍中段几个穿着外校校服的男生身上，其中一个染着黄毛，正在大声说笑。下一秒，谢浩然猛地收回视线，不着痕迹地侧过身，用后背死死挡住那个方向。还是下次再来吧。他的声音比刚才低了一些，可林岩却不解地看着他，但是已经付钱了，不拿会作废。他掏出手机，把那个带取餐的订单页面展示给他看，看着少女那规定就是规定的认真神情，谢浩然嘴唇动了动，最终什么也没说，他只是默默往旁边站了一点，想让自己更不起眼。林岩将他的反应理解为同意，于是他松开他的袖子，一个人走向队伍，但他没有去队伍。少女的视线在人群中快速扫描，就在一个店员收走垃圾桶的瞬间，人群出现了一道短暂的空隙，就是现在。林岩身体微侧，脚步精准，完美避开每一个人的手肘和背包，没有一句借过，没有任何推挤，他就像一滴水汇入河流。3秒后，他竟出现在取餐台的侧面一个无人注意的死角。你好。店员被这突然出现的声音吓了一跳，回头就看见一个黑发少女正直勾勾地看着自己。林岩把手机屏幕伸了过去，订单40。店员愣愣地看了一眼订单，又看了看他，最后还是把那杯柠檬水递给他。好了，谢谢。林岩接过冰凉的饮料，转身用同样的方式悄无声息地从人群中退了出来。整个过程不到1分钟，然而等他出来的时候，谢浩然已经不见了。少女眨了眨眼，人呢？他立刻回忆，3分钟前，谢浩然的视线落在队伍中段，身体有个回避动作，那个位置有5个人，4男1女，其中1人黄发，而现在那个5人团体也不见了。林岩走到刚才谢浩然站立的位置，低头看向地面，石板缝隙里一个极浅的鞋底边缘的拖拽痕迹直指向旁边的岔路小巷，痕迹很轻。少女将吸管插进柠檬水，喝了一口，接着走向那条小巷，刚走20米，前方就传来压抑的说话声，装什么死啊？
谢少，看到我们就跑，真给你脸了是吧？林岩瞬间停步，侧身贴在墙壁的阴影里，只探出半个头。巷子尽头，谢浩然被死死堵在墙角，那个黄毛男生正站在他面前，用手一下下拍着谢浩然的脸。上周让你办的事办妥了吗？少年低着头，一言不发。问你话呢？哑巴了。黄毛旁边一个背心男猛地推了谢浩然一把，谢浩然的身体晃了一下，重重撞在墙上，发出一声闷响，但他依旧沉默，眼睛后的眼睛看着地面。跟他废什么话？勇哥。另一个瘦高个开口，直接搜他身，看他生活费到账没？被称为勇哥的黄毛笑了一声，有道理。他伸出手就要去掏谢浩然的口袋，就在这时，同学，一个清冷的声音响起。5个人同时回头，当看到是一个面无表情的漂亮女生时，全都愣住了。勇哥脸上的凶狠瞬间变成了惊艳和疑惑，林岩的视线越过他们，落在谢浩然身上又一回来，最后定格在勇哥脸上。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哪来的？我们跟谢少联络感情呢，你也要加入吗？勇哥语气调侃，他身边的2个跟班也哄笑起来，其中一个还吹了声口哨。谁知小杀手思考片刻，竟认真回答：我要加入。这句话让巷子里的气氛瞬间变得古怪，一直沉默的谢浩然却猛然开口，他一把抓住少女的胳膊，林岩，我没什么事。谢浩然很清楚他的力量和手段，要是自己没拦住他的话，但勇哥却打断了他。哟，还护上了。他咧开嘴，目光在林岩身上肆无忌惮的打量。行啊，想怎么个加入法？是想替他还钱，还是想陪哥哥们聊聊人生啊？话音刚落，谢浩然抓着林岩胳膊的手猛然收紧，然而谢浩然却低吼，这里没你的事，你先走。可林岩没有动，他只看了一眼谢浩然抓着自己胳膊的手，又看回堵死路口的混混，下一秒他淡淡开口，我没钱，所以我选第2个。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6集开始了。接上集，他只看了一眼谢浩然抓着自己胳膊的手，又看回堵死路口的混混，下一秒他淡淡开口，我没钱，所以我选第2个。这话一出，勇哥和他身后的人都愣了，然后爆发出哄堂大笑，哈哈哈哈！听见没？他说他要陪我们聊聊。谢少，你这马子可以啊，比你有种多了。那个篮球背心男笑得最夸张，他伸手就想去揽林岩的肩膀，来，妹妹，哥哥带你去旁边聊。然而他的手还没碰到林岩，甚至周围的人都没看清发生了什么，只听见咔嗒一声脆响，伴随着一声短促的惨叫。见状，谢浩然叹了口气，还是往旁边挪了一步，推了推眼镜，一语不发。约莫10分钟过后，他们带来的那个女孩子跑掉了，剩下4个人姿态扭曲的倒在地上。林岩的手上拿着一把匕首，这是刚刚从那个黄毛手中缴来的，再怎么说也只是辍学的高中生，当唯一的武器被卸走后，就毫无战斗力，很容易就被解决掉了。此时几个人面色惊恐，别杀我，我错了，我的手动不了了，怎么办？谁去报警？勇哥书弟注意到一旁一动不动的谢浩然，像是抓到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谢少，谢哥，救命啊！谢浩然瞥了他们一眼，没有回答，而是转向了林岩，有受伤吗？少女看着手里的匕首，好劣质，没有。谢浩然上前一步，伸出手，把刀给我。少女将匕首倒转，把刀柄朝向他递了过去。谢浩然接过刀，他没有去看地上哀嚎的几人，而是转身从自己的口袋里掏出一包纸巾。少年抽出一张，仔细反复地擦拭着刀柄和刀身上可能存在的指纹，林岩的，还有他自己的。差不多清理干净后，他将刀丢到了那几个动弹不得的人身旁，别再来找我了。地上的人身体都缩了一下，少年没有再看那些人，转身看向林岩，我们走。说完直接抓住了林岩的手腕。林岩捡起地上放着的柠檬水和背包，被他拉着跟上了他的脚步。一天差不多就这样过去了，差不多花300把生活用品全部买齐。林岩发出了想要吃牛肉面的声音，笔记牛肉面馆还是老样子，昏黄的灯光，有点黏腻的桌面，空气里弥漫着浓郁的肉汤香气。两人选了靠墙的位置坐下，这次谢浩然站起身走到了柜台前，老板，2碗牛肉面。他停顿了一下，指了指林岩，他那碗加1份肉加1个卤蛋。李叔望着正在座位上盯着天花板看的少女，他还记得昨天林岩才跟一位看起来很有钱的小帅哥一起来吃面，顿时李叔好像明白了什么，但还是笑呵呵的应了一声，回到座位上。少女开口了，那些人是谁？以前的同学。谢浩然回答却没有抬头。他们为什么要找你？林岩继续问。一些小事，我看他们想从你身上拿钱。谢浩然终于抬起头，他的目光越过林岩的肩膀，看向墙上那张泛黄的菜单。林岩，吃完饭我送你回宿舍。这相当于单方面终止了这个话题。如果是一个情商正常的人都会不再追问了，但林岩很明显不是。他歪了歪头，好，所以为什么他们要问你要钱？谢浩然的身体僵了一下，随口道，因为我欠他们钱。林岩思考了一下，你看起来不像会欠钱的人。谢浩然不知道这算是一种夸奖还是另一种形式的诘问。以前的事，他只是这么说。家里的一些麻烦，家庭这个词林岩是第一次从谢浩然口中听到，这个词有些陌生又熟悉，在他过去的认知里，组织就是他的家。麻烦很大吗？少女问。谢浩然深吸一口气，你应该离我远点的。此刻那双总是低垂着的藏在镜片后的眼睛此刻终于抬了起来，直直地看着林岩，跟我扯上关系对你没好处。可林岩却歪了歪头，他竟然开始认真盘算，跟谢浩然社交至今没好处，简直大错特错。我明明得到了很多好处。谢浩然当场愣住，少女却开始掰着手指头，如数家珍，你教我用手机带我吃饭，还教我学校生存知识。话锋一转，他甚至补了一句，还有柠檬水和加了双倍肉的牛肉面。闻言谢浩然急了，平日那种少年老成的冷静瞬间崩塌。这不一样，这只是普通的最寻常不过的帮助。他情绪激动，音量陡然拔高，但卷进那些是会死人的，你明不明白？已经有人来找过我了，他让我去。
话音戛然而止，像被一只无形的大手死死扼住了喉咙。那句未说完的话悬在两人之间。少年猛地站起，椅子在地面划出刺耳的尖笑，却又颓然坐下。最终他声音干涩地挤出一句：“离我远点。”原以为少女会追问会犹豫，谁知下一秒，好，这一个字干脆的让人心寒。谢浩然伸出的手僵在半空，猛地缩回，镜片后的眼睛垂得更低了，视线死死盯着桌面那滴酱油渍，仿佛那是唯一的救赎。1秒2秒，热气腾腾的牛肉面端上桌，林岩碗里堆满了肉和卤蛋，香气扑鼻，而他面前只有清汤寡水。谢浩然机械地夹起面条，心里的苦涩却比黄连更甚。他被谢家针对也不是1天2天的事情，无论是无知的幼年，还是到了如今的乞穷，出身仿佛永远是他无法摆脱的原罪。私生子的原罪，谢家的针对，家族权力的倾轧，也不想与那所谓的姐姐争夺什么，他也不想失去母亲。也许他本就不该贪心，本就不配拥有朋友。我吃完了。少年猛地抬头，对面的碗底已经空了。林岩正平静地看着他，跟往常一样，眼中没有怜悯，也没有不耐烦，只有令人窒息的淡漠，就像在看一块石头。我现在应该走了吗？他在等一个指令，等一个彻底消失的许可，消失在他好不容易有点变化的生活里。谢浩然喉头滚动，最终只发出一个音节。话音刚落，少女抓起背包，转身就走。叮铃，门上的风铃轻响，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偌大的面馆瞬间只剩他一人。谢浩然愣了半晌，突然低下头，大口吞咽着滚烫的面条，动作越来越快，哪怕汤汁烫到了手背，只要吃完这碗面，一切就结束了。只要把它推开，他就安全了。这就是对的，马上就要到换届的时候了。谢家的定海神针最近病危，底下也越来越不稳定。然而下一秒，谢浩然掏出手机扫码，丢下一句李叔结账，整个人便像离弦之箭般冲了出去。李叔错愕的眼神被远远甩在身后，嘈杂的旧城区街道，人潮汹涌。谢浩然站在路口，慌乱地环顾四周，人呢？他真的走了，走得这么绝情，连一次回头都没有。谢浩然疯了一样穿过人群，撞到路人的肩膀也顾不上道歉，后悔像毒蛇一样啃噬着心脏。他不该说那些话的，不，他应该说，他早就该把一切都挑明，让他离自己这个麻烦远远的。那碗面是怎么吃完的？谢浩然已经记不清了，只记得牛肉很柴，面条有点硬，汤是热的，两种念头在脑海中疯狂撕扯。就这样跑过了整整2个街区，就在他快要绝望的时候，猛然间街角转弯处那个熟悉的身影赫然撞入眼帘。林岩根本没有走远，甚至他连一步都没有再动。少女正仰头看着一根老旧的路灯杆，神情专注，仿佛在研究什么绝世机密。谢浩然猛地冲过去，刚想开口，林岩，下一秒，一股巨大的力道传来，他整个人被死死摁在了墙上。林岩的手精准压住他的肩胛骨，膝盖抵住腿弯，一个标准的格斗控制姿势，高效省力，根本无法挣脱。谢浩然当场懵逼，汗湿的额发下，他瞪大眼睛，隔着歪斜的镜片对上那双平静无波的黑色瞳孔。你不应该从我背后这样跑过来。林岩松开手，瞬间后退1米，拉开绝对的安全距离，动作干脆利落，没有丝毫拖泥带水。紧接着他冷冷发问，你跑过来做什么？谢浩然靠着墙大口喘息，肺里火辣辣的疼，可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林岩见状竟不再看他，转头继续研究那根路灯杆，上面是一张被风雨侵蚀的寻猫启事，悬赏500元。就在这时，对不起，谢浩然沙哑的声音传来。林岩回头，眼中闪过一丝不解，为什么要道歉？我不该让你走。他扶正歪掉的眼镜，眼神却躲闪。林岩的逻辑开始宕机，你让我走，我走了，现在你不让我走，为什么？这个问题直接把谢浩然问住，他移开视线，声音低了下去，没有为什么，反正就是我错了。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楠楠提醒您，小暖幕后第17集开始了。林岩的逻辑开始宕机，你让我走，我走了，现在你不让我走，为什么？这个问题直接把谢浩然问住，他移开视线，声音低了下去，没有为什么，反正就是我错了。小杀手的大脑彻底陷入混乱，叫我走的是你，不让走的也是你，搞什么飞机？但他还是点了点头，好。谢浩然瞬间松了口气，为了打破尴尬，他指了指寻猫启事，这个是2年前的了。林岩应了一声，立马收回视线，气氛再次陷入冰点。最终两人还是一起往学校走去。谢浩然偷偷瞥着少女平静的侧脸，刚才的冲动褪去，只剩下无尽的别扭。自己到底在做什么？他没话找话，你喜欢猫吗？不清楚，没养过。林岩的回答滴水不漏，甚至还补充一句，他看起来很干净。干净，这是什么评判标准？谢浩然愣了一下，只能硬着头皮附和，是挺干净的。谁知林岩竟然反问回来，那你喜欢猫吗？这个问题似乎触发了他社交准则里的某个关键词，宠物能拉近距离。小杀手决定趁热打铁。谢浩然也没有养过猫，在之前他连养活自己都困难，不过有时候他会喂救城区的流浪猫。谢浩然沉吟片刻回答，喜欢。机会来了，林岩立刻追问，那你喜欢什么猫？他瞥了他一眼，随口答道，黑色的吧。两人就这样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眼看就要走到校门口，关于宠物的话题才刚刚结束，林岩还在思考猫和狗到底哪个更适合自己的事情。毕竟在失业后他要正式的融入社会，选择养个宠物是个不错的选择。谢浩然却突然停下脚步，你还记得你之前问我的话吗？哪一句？林岩大脑飞速检索，外卖、课程还是人上人上人？他问过太多问题，跟朋友有关的事。少女瞬间回忆起来，那次他想和他做朋友，却被他冷酷拒绝。谢浩然的脚步放缓，他深吸一口气，似乎下了极大的决心。他咽下所有贬低自己的话，直直望向他。下一秒，
他说出的话让林岩彻底愣住。那我们是朋友吧？他终于问出这句话。林岩毫不犹豫，是的，我们是朋友。得到肯定的谢浩然推了推眼镜，声音都小了许多。我之后会有点忙，你还会来找我吗？多忙？林岩问。他将这个问题理解为一项日程变更通知，会影响一起吃饭吗？这一问直接把谢浩然满肚子的严肃稿给干沉默。他看着少女过分认真的眼睛，艰难吐出2个字：看情况。林岩的大脑瞬间开始计算，这意味着他免费的牛肉面可能要没了。看到他似乎陷入了沉思，谢浩然心口一紧，急了，不是你想的那样。他语速极快的解释，是很重要的事，我必须去做。什么事？谢浩然瞬间沉默，见到他不回答，林岩也没有过多在意，他只关心一件事，如果你不跟我吃饭，记得发消息。我会的，他郑重承诺。镜片后的眼睛里情绪翻涌，只要我不找你就一定会提前发消息。得到承诺，林岩这才点头，这很符合他的计划和效率。下一秒，谢浩然率先迈开步子，好了，我们回去吧。两人走到宿舍楼下，林岩刚要转身，谢浩然却猛地拉住他，他神情无比严肃，一字一句的叮嘱，不要随便相信别人，尤其是那些主动接近你的人，别人说什么都不要信，更不要乱吃别人给的东西。一连串的警告砸下来，少女只是眨了眨眼，突然发问，那你呢？这2个字仿佛一道惊雷，谢浩然身体瞬间僵硬，我不算。他猛地松开手，像是被烫到一样，转身就走了回宿舍。明天就要上课了，独留小杀手一人站在原地，满脸问号。明天就正式进入了开学的第一个教学周，而他不知道，启琼学院真正的风暴才刚刚开始。次日，林岩抱着书本进了教室，他指着书上弯弯曲曲的符号，一脸认真地问同桌，这个是装饰用的花纹吗？此话一出，旁边好心凑过来的女同学林小雅当场石化。就在林小雅不知如何回应时，教室里的气氛突然一变， C 级和 D 级的优等生们谈笑风生走进来，整个教室瞬间安静。林小雅更是吓得坐直身体不敢出声。然而下一秒，教室后门猛地被推开，一个身影走了进来，竟是全校第一的天才吴越。可他接下来的举动让所有人惊掉下巴，他径直走向那个连积分符号都不认识的林岩，大大方方坐在他身边。就在这时，林岩的手机震动一下，他顺手回了几个玫瑰表情。吴越看到后带着笑意开口，你怎么老发这个，像个中年人。林岩偏头看他，还没来得及回答，吴越突然又补充一句，声音不大，却足以让周围人听清，毕竟是 Z 区的嘛。轰 Z 区2个字像一颗炸弹在教室引爆，所有人瞬间面露恐慌，连大气都不敢喘，就连刚刚还和林岩搭话的林小雅也本能地缩到角落，恨不得立刻消失。Z 区，全国最混乱的疯子聚集地，而此刻全校第一的天才正和一个来自 Z 区的疯子坐在一起。然而吴越仿佛没看见周围的诡异气氛，他不仅没躲，反而直接凑了过去，视线落在林岩完全看不懂的课本上。少年伸出手指，隔空点了点那个被他当成花纹的符号，这个叫积分，我教你啊。面对这个连积分都当成花纹的疯子，全校第一的天才吴越竟然笑了。他不仅没嫌弃，反而耐心解释起来。他随手抽出一支笔，在林岩的书上写下一行公式，懂了吗？没有。林岩的回答干脆利落。吴越的眉梢动了一下，下一秒他换了个说法，甚至拿过纸笔画起图来。你看，这是一个面包，他画了个歪歪扭扭的椭圆。我想知道它多重，但没秤，只有刀，所以我就把面包切成无数小片，再把每片重量加起来，懂了吗？林岩思考了一下，这个比喻他听懂了，面包懂了。吴越撑着下巴，看着他一本正经的脸，终于没忍住笑出了声。他这一笑，让周围偷看的学生瞬间僵住，纷纷低下头。可林岩依旧不解他到底在笑什么。就在这时，上课铃响了，以严格著称的周教授抱着教案走进教室，犀利的目光扫过全场，教室里瞬间鸦雀无声。教授转身就在白板上写下流畅的公式，讲解速度飞快，流畅的公式，快速的讲解，对林岩来说却如同天书。他转头，全校第一的吴越正姿态懒散的转着笔，另一边的林小雅则在奋笔疾书，而只有他的面前的课本和笔记本上一个字都没有。20分钟后，他果断放弃，他面无表情的合上天书，靠在椅背上直接闭上了眼睛。听不懂就没必要浪费能量，保存体力永远是第一要务。他这番操作把旁边的林小雅吓得身体一僵，又往旁边挪了挪，生怕被这个上课睡觉的疯子传染。然而全校第一的吴越却侧过头，饶有兴致地看着他，他用笔尖轻轻戳了戳他的胳膊，睡着了。林岩睁开眼冷冷看他，没有在冥想。噗，吴越又没忍住笑出声，随即点了点自己的卷子，那要不要写写题？我这有往年的题目。谁知林岩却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他，问出一个让他震惊的问题，写这个有什么用？吴越笑了，这才小声告诉他一个足以颠覆他认知的残酷事实，而这个残酷的事实就是他想毕业就必须学会这堆鬼画符。林岩瞥了一眼吴越桌上的试卷，那串他完全不认识的 X 简直就是外星文字。他看向他，问出一个天真的问题，做这个就能毕业吗？光做这个当然不行。吴越极有耐心的解释，期中考占3成，期末占7成。他停顿一下，观察着林岩的表情，可这个小杀手还在巴巴地看着试卷上的天书，他没忍住，又是一声短笑。林岩眨眨眼，视线从试卷移到他带笑的脸上。少年咳了咳，突然发问，林岩同学，想让我教你吗？少女思考了一下，虽然都听不懂，但吴越讲的确实比天书好懂。他立刻反问，你的服务怎么收费？学费吗？当然要收。少年拖长了音调，却伸出一根手指点了点他的课本，不过我不收钱，这学期你就是我的专属学习搭子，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我问你什么你就答什么，怎么样？成交吗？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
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级，少年拖长了音调，却伸出一根手指点了点他的课本。不过我不收钱，这学期你就是我的专属学习搭子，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我问你什么你就答什么，怎么样？成交吗？这个条件听起来很模糊，但对林岩来说，可以量化为在学习时间内听从指令。这和他之前接受的委托性质类似，只是服务内容变成了学习。少女点头同意，可以，交易成立，很好。吴越满意的靠回一杯，正好，我们的必修课基本都在一个班，以后都要跟我一起做。大学的课程和高中的不同，自学的人很多，尤其是在周明这种只看考试成绩的老师班上，你来不来上课都无所谓。交易达成，这节课剩下的时间变成了两人奇异的教学时光。吴越饶有兴致的把自己的试卷推到两人中间，那上面的题目对林岩来说像是外星文字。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开始，他用笔点了点第一道选择题，这4个选项，你觉得哪个长得最顺眼？林岩认真的审视着 A、B、C、D 4个选项，它们都是由数字和符号组成的，在他看来长得都差不多。B 吧，他随便选了一个，因为 B 的长度比其他几个都长一些。吴越笑了笑，不错，有直觉。那下一题，你看这个公式，再看看题目里的数字，有没有感觉它们可以拼在一起？林岩摇头，行吧。吴越用笔尖在草稿纸上画了一个方框，又画了一个圆圈，把这个数字放进这个框里，再把那个数字放进圆圈里。然后他讲得不快，像是在分享什么秘密。周围的学生早就对这诡异的一幕见惯不惯，只是没人敢往这边多看一眼。一节课的时间很快就在这种看图说话式的教学中过去了。下一节课是学术英语，林岩很快就收拾好了东西，小杀手的面无表情的背着背包准备到下一个班。喂，林岩同学不等等我吗？少女停下脚步，转过身，吴越跟了上来，将背包随意的甩到另一边肩膀上。他故作可怜的看着他，刚刚不是已经约定好了吗？难道林岩同学是骗我的吗？视线像被磁石吸引的铁屑，短暂的聚焦在他们身上，又迅速带着惊恐或好奇移开。没有骗你，他应了一声，那我们就是搭子。少年与他并肩，语气轻松，搭子就是要一起走吗？通往另一栋教学楼的路上，他们成了最显眼的存在，一个 S 级新生和一个来路不明的 F 级并肩走在一起，这个画面本身就充满了戏剧性。吴越注意到了不少人的眼神，尤其是那些 B 级与 A 级眼里闪过的不满和诧异。真有趣，他本来就不是来融入这些是原本的圈子中的，这些一辈子都顺着父母规划走，在家族产业兜兜转转的贵族们，在开学的前几天他就看腻了，怪不得那个 C 区的顾一周会找上门。他思绪戛然而止，一股力道将少年往旁边拉了拉。吴越眨了眨眼的瞬间，他就被林岩护在了身后。前方是一名捧着很多冰镇饮料的一级生，他的动作很急，因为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有2瓶从最上面掉了下来，砸在地上，发出啪的2声脆响，透明的液体和冰块溅了一地，也溅湿了林岩的裤脚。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女生看清被林岩护在身后的人是吴越后，脸刷的一下就白了，声音里带着哭腔。她顾不上去捡地上的瓶子，只是一个劲的鞠躬道歉。吴越的声音懒洋洋的响起，你弄湿的是他的裤子，不是我的。他瞥了一眼地上狼藉的饮料瓶和还在发抖的女生，然后视线落回林岩湿了一片的裤脚上。那女生也就是王芳。他愣了愣，转头看向面无表情的林岩，他对这个行径奇怪的 F 级生有一点淡淡的印象。少女看了一眼自己湿掉的裤脚，然后对王芳说，没事，我要去上课了。真的没事吗？王芳小声问。林岩摇了摇头，转身离开。吴越淡淡的瞥了一眼手足无措的王芳后跟了上去。王芳在原地站了一会，才狼狈的离开。当他返回教室，面对那几个等待他拿饮料的女生时，结结巴巴的。这是他打算融入一级圈子的努力，因为他的家庭出了很大的问题，所以他在一级中约等于空气。尤其是他之前还得罪了周婷的小圈子，更是引得大部分人避之不及。现在周婷不知出了什么事，请假回家了，王芳才能抓住这个机会重新融入圈子，但仅仅只是一个跑腿的任务，他就王芳，你刚刚不是说要去买吗？小卖部卖光了。王芳的声音小得像蚊子哼，卖光了？你怎么去了那么久？从这里走到小卖部再回来，需要半个小时吗？王芳的双手在身侧紧紧攥住，她能感觉到周围其他几个女生投来的看好戏的目光。我路上不小心摔了一跤，所以耽误了点时间。这个谎言蹩脚又无力。一个女生笑了一声，摔了一跤。王芳，你不会是把我们的钱给弄丢了吧？没有，钱在这里。王芳立刻从口袋里掏出那几张被汗浸的有些湿的纸币递了过去，然而对方没有接，只是用眼角瞥了一眼。算了，没心情喝了，你自己留着吧。说着几个女生就又自己聊起了天，她们讨论着最新的包包，讨论着周末的派对，讨论着哪个 B 级学长更帅。王芳被隔绝在他们的谈笑风生之外，像一座孤岛。这个时候，他们聊到了周婷的话题。你们听说了吗？周婷请了长假，好像是得了什么怪病。一个女生压低了声音，脸上是藏不住的兴奋。我听说了，我表姐在宿管处兼职，说她宿舍那几天半夜总传来抓闹的声音，跟疯了似的。孙蕊压低声音，故作神秘地说，不止呢，我听说啊，她去看医生，医生也查不出是什么毛病，就说是过敏，但是哪有过敏能把头发大把大把掉光的？听说她现在头上跟狗啃过一样，一块一块的，还痒得不行，自己说是得了什么传染性皮肤病，谁都不敢靠近。天啊，真的假的？那她那个 C 级的男朋友早分了？孙蕊撇了撇嘴，人家一听他得了怪病，当天就把他所有联系方式都拉黑了。现在圈子里都在传，说周婷是不是在外面乱搞，得罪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这些话一字不落地钻进王芳的耳朵里，他的身体轻轻颤抖了一下，不是因为害怕，而是一种无法言喻的冰冷的快感从脊椎升起。狗啃过一样，男朋友也分了，这比他想象中还要彻底。想到这里，他下意识地摸了摸口袋里的手机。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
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级，这比她想象中还要彻底。想到这里，她下意识地摸了摸口袋里的手机，屏幕亮起，她点开了聊天截图，那里有一段对话记录。任务完成，好的，我现在就转尾款给你。合作愉快。王芳盯着那4个字，手指在冰冷的屏幕上无意识地划过。如果。随即他朝着对面的几人开口：“你们知道 A 吗？”闻言，女生们的谈话停了下来，几双眼睛同时看向他。孙蕊停下了补涂口红的动作。什么意思？新出的牌子吗？王芳摇了摇头，不是牌子，是一个人，一个可以解决所有麻烦的人。这句话让空气安静了片刻。解决麻烦。另一个女生重复了一遍。什么麻烦？能让教授不点名吗？她说完自己先笑了。王芳没有笑，她把手机举起，展示给他们看，她的手有点发抖。周婷，就解决了。那几个刚刚还在叽叽喳喳的女生瞬间安静了下来，她们看着王芳手里的手机屏幕，那上面是一张简单的聊天截图，黑色的背景，白色的对话框，内容简单到近乎粗暴，但任务完成4个字和下面紧跟着的尾款支付组合在一起，却产生了一种令人心悸的魔力。周婷，解决了。孙蕊的视线从手机屏幕移到王芳的脸上，她的眼神里充满了怀疑。你的意思是，周婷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是这个人干的？王芳默默地点了点头。就凭这个吗？孙蕊指了指那张截图，这什么都说明不了，随便2个人都能 P 出这种图。另一个女生也附和道：对啊，王芳，你别是被骗了吧？说不定周婷就是自己不小心染上什么病。王芳知道他们不信，在启琼学院，没有家世背景的人说的话总是很难让人相信。于是他将从头到尾的截图全都展示给他们看，包括他一开始的讨价还价，还有他跟对方说的关于周婷的各种详细信息。你们看，王芳的声音不大，这是我一开始联系的时候，他是怎么做到的？我不知道。王芳诚实的回答，我只负责提供信息和付钱。他顿了顿，又补充了一句：300块，300块，让一个平时耀武扬威的1级高年级生变成现在这副鬼样子，只需要300块。这个数字像一把钥匙打开了某个潘多拉魔盒，对他们来说300块什么都不是，但他却能买到如此立竿见影的效果。孙蕊的眼睛亮了起来，他凑近王芳，压低了声音，语气里带着一种全新的热切的情绪。这个什么委托都接吗？王芳看着孙蕊凑过来的脸，曾几何时就是这张脸，在这几天居高临下的无所谓的看着他，而现在这张脸上却写满了他从未见过的热情。王芳没有立刻回答，他默默地收回了手机。这个动作让孙蕊的热情稍微冷却了一下，他意识到了自己的失态。我的意思是，孙蕊清了清嗓子，往后坐了一点，重新摆出那种慵懒的姿态。这听起来挺有意思的。是啊，旁边的女生也反应过来，连忙附和。如果真的有这么个人，那也太酷了吧。王芳的声音平稳了下来，即使此刻他胸腔里的心脏跳个不停。所以你们也想委托吗？孙蕊没有立刻回答时，他拿起桌上的小镜子，理了理自己的刘海。谁的家里都有点麻烦吧，在启琼大家都不容易吗？此话立马引起了其他女生的共鸣。是啊，我们1级目前就只能这样了。所以这个是真的吗？如果是真的的话，他在哪接单啊？论坛怎么才能找到？我看着有点意思。王芳能感觉到自己握着的仿佛不再只是一个简单的聊天记录，曾经他是被俯视被无视的存在，但现在这些曾经对他不屑一顾的目光都带着探寻和热切聚焦在他身上。芳，孙蕊的声音放得更柔了，我们以后就是一个圈子的姐妹了，有什么事当然要互相帮助嘛。另一个女生也立刻反应过来，搭腔道：是啊，你看我们下午正说要去新开的那家甜品店打卡，你也一起来吧，联系方式不能直接给你们，这是的规矩。他临时编造了一条规矩。王芳看着孙蕊他们略显失望的表情，又补充了一句：得只接受1对1的联络，不过我可以在论坛开一个匿名群组。孙蕊的眼睛亮了一下，他立刻理解了王芳的意思，一个只有他们知道入口，由王芳掌控的，通往那个神秘的渠道，这样既安全又把主动权握在了手里。群组是匿名的，我会设置权限，只有我邀请的人才能进来，所有委托都通过我来转达给你。我没问题，这个主意不错。孙蕊第一个表态，他拿出手机，群名叫什么？我现在就搜。许愿池。王芳吐出3个字。几分钟后，启琼论坛的某个不起眼的角落，一个名为许愿池的匿名加密群组被创建，群主是王芳，而群成员在短短30秒内从1变成了5。上课铃声就在这时响了起来，打断了他们的热情。几人悻悻地坐回原位，王芳坐回了自己的座位上，她浑身都还有些发软，刚刚强撑起的气势终于彻底泄去，冷汗自额角流下，但她不能回头了，她也不能回头。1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级。王芳坐回了自己的座位上，她浑身都还有些发软，刚刚强撑起的气势终于彻底泄去，冷汗自额角流下，但她不能回头了，她也不能回头。另一边课堂已经开始了，学术英语的老师是一个来自 C 国的外国人，金发碧眼，戴着眼镜，简单的用英语自我介绍后，他将一块自己带的小黑板摆在讲台前，用粉笔写下几个单词。Shall I compare thee to a summer's day? Thou art more lovely and more temperate. 林岩的英语是完全是实用性的，流利通用，他甚至可以模仿一些不同地区的腔调与口音，这是他曾经在国际活动的基础。但是此时此刻，他只认识上面的每个单词，却搞不懂这句话的意思。这就是大学吗？小杀手神情恍惚，看不懂吗？这是很有名的来自莎士比亚的14行诗。少年笑着问他，少女摇了摇头。吴越指着第一句简单的翻译，他说：我能把你比作夏天吗？然后指着第2句，又说：不行，你比夏天还好看。
还温柔。林岩盯着那2句话，夏天不是季节吗？为什么会好看或温柔？这个问题，吴越饶有兴致地看着他，问得很好。他停顿了一下，似乎在组织语言。你可以把夏天当成一个人，一个脾气火爆、动不动就让人流汗的人。他用笔尖点了点课本上的 temper。但你呢？你脾气比他好，所以你更温和；你长得也比他顺眼，所以你更可爱。林岩盯着那2行诗又看了看吴越，他好像懂了，就是把东西当成人来形容。来，林岩同学，实践一下。吴越把一支笔塞到他手里，指了指教室窗外的一棵大树，形容一下它。林岩的视线转向窗外，那是一棵很普通的樟树，树干粗壮，枝叶繁茂。他思考了几秒钟，然后在笔记本上写下一行字 ：That tree is like a security guard who has been standing for a long time, green and silent。翻译：那棵树像一个站了很久的保安，又绿又沉默。他把本子推给吴越看，吴越低头看着那行字，少年的肩膀开始轻微的抖动，最后他终于没忍住，轻轻笑了一下。你基础很好吗？吴越正要把本子推回去，他望着少女平静的眸子，书地升起了某种心思。是这样的，比如我们来写信。他拿出自己的钢笔，一行行英文被书写在了纸张上。Shall I compare thee to a winter's day？ 翻译：我怎么能够把你来比作冬日呢？ Thou art more chilling and more starkly bright。 翻译：你却更凛冽，更刺眼明亮。Winter 冬天 ，chilling 寒冷的 ，starkly bright 刺眼的明亮。这些词语在他过去的知识库里，通常与恶劣环境、任务失败的可能性以及需要更高热量消耗挂钩，它们都不是好词。林岩抬起头看向吴越，凛冽和刺眼是在形容缺点吗？闻言，吴越脸上的笑意加深了。你觉得呢？少年凑近了一些，压低了声音。你不觉得这比夏天那种黏糊糊的季节更像你吗？林岩思考了一下，他确实更喜欢凉爽的环境，这有利于保持冷静的头脑。少女表示了认可。吴越靠回椅背，看着他脸上那种原来如此的表情，正要开口，就见对方拿起笔在笔记本上开始写东西。少女抬头望着那块小黑板，于是写下 The blackboard is like a silent tombstone。 翻译：黑板像一块沉默的墓碑。他又盯着外教放在桌子上的粉笔，于是写下 The chalk is like bone about to burn out。 翻译：粉笔像一根即将燃尽的骨头。林岩瞥了一眼旁边笑眯眯的少年，二人四目相对，于是又写下 You are like the midday sun in summer。 翻译：你像夏日正午的太阳。吴越脸上的表情停顿了一下，像夏日正午的太阳。几秒钟后，少年像是终于理解了其中的逻辑，他凑过来，林岩同学，你知道这句话听起来像什么吗？像在骂人。林岩的笔停住了，他抬起头，黑色的瞳孔里是纯粹的疑惑。他看着他，等待一个解释。吴越伸出手指，点了点自己的太阳穴，又晒又热，让人头晕，大家都不想靠近。他看着林岩的眼睛，所以这是在说我讨人厌。林岩思考了一下，回答道：但是你确实很亮。吴越顿了顿，过了一会他才反应过来，真是奇怪。行吧，我亮，你亮。少年嘟囔着，垂眸望着那几个简单的单词。You are like the midday sun in summer。 不知为何，接下来整节课，吴越都没有再来找他聊天说话。他单手托着下巴，有一搭没一搭的转桌子，视线落在窗外那棵被林岩形容为保安的樟树上，不知道在想什么。林岩也没有听课，他在看这学期的课本，除了一些诗歌理解，大部分的内容他其实都看得懂。英语比数学简单多了。叮铃铃，下周我需要每个人都写一首14行诗，主题不限，可以是人也可以是物。好了，下课。铃声响起，学生们开始收拾东西，嘈杂的声音瞬间填满了整个空间。林岩把课本和笔记本放进背包，他拿出自己的手机，面无表情的给谢浩然发消息：冰鲜柠檬水，猫猫探头 GIF。他手机屏幕亮着，而对方几乎是秒回。谢浩然，估计要等一会。冰鲜柠檬水，好，你想吃什么？我请你。林岩现在自认已经济富足，全身4048.4，可以吃很多的牛肉面和外卖。谢浩然，那我来请吧，待会去外面的餐馆，我带一个朋友。少女眨了眨眼。而一旁另一个脑袋凑了过来，跟谁聊天呢？吴越的声音从旁边传来，他伸长了脖子，视线直接落在林岩的手机屏幕上。林岩没有动，也没有收起手机。谢之行，林岩回答，你的 F 级朋友。吴越拖长了语调，他收回脑袋，靠回椅背上。中午要跟他吃饭吗？少年指了指自己，巴巴的看着他。那我呢？你的学习搭子，午饭怎么办？林岩思考了一下，你可以自己去吃。他还补充了一句，没钱的话，我可以借你。虽然他觉得不大可能，但按照一般的社交来说，展现自己的慷慨是很重要的。吴越的表情出现了一瞬间的空白，随后笑了。林岩同学，你的好意我心领了。少年凑近了一些，一双含笑的眼睛看着他。不过我暂时还没到需要向我的学习搭子借钱的地步。他顿了顿，话锋一转，所以你中午就要抛弃我，跟别的男人去吃饭了？少女歪了歪头，是的，他是我的朋友。朋友啊！吴越拉长了音调，他环顾了一下四周开始收拾东西的学生，视线又落回林岩身上。我不是你的朋友吗？少年说着，用指尖轻轻点了点谢之行发来的消息，他也会带他的朋友，你也带我过去吗？林岩看着吴越指尖点着的那行字，我带一个朋友。他又看了看吴越，吴越跟他是朋友吗？小杀手回忆了一下，他雇佣他给了他钱和小费，他也为其提供相应的服务和照顾，并且他们还在一起上课，应该是朋友吧。好，林岩答应了，他低头打字，冰鲜柠檬水，我也带一个朋友，玫瑰点句 PG。而这次微信上显示了很久，正在输入中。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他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级，林岩答应了。他低头打字，冰鲜柠檬水，我也带一个朋友，玫瑰点句 PG。而这次微信上显示了很久的，正在输入中。谢浩然，好，启雄学院外一家装修简洁的中餐厅。当林岩和吴越推门进入时，谢浩然和另一位男生已经坐在了靠窗的私人位上。那个人穿着一件简单的白色衬衫，袖子挽到手肘，露出一截清瘦的手腕。他的头发是深褐色的，微卷，衬得皮肤很白，正低着头用手指慢慢地摩挲着白瓷茶杯的边缘。
姿态安静，是顾一周。谢浩然坐在他对面，背脊挺得笔直，放在桌下的手无意识地交握在一起。他先看到了林岩，然后视线落在了他身后那个穿着白色上衣、脸上挂着懒洋洋笑容的少年身上。怎么会是吴越？林岩走到桌边，没有立刻坐下，他的目光在4张空着的椅子和2个人之间扫过，一个位置在谢浩然身边，另一个在顾一周身边。少女最后拉开了谢浩然身边的椅子，他和谢浩然是朋友，坐在一起符合逻辑。吴越的目光则根本没有在谢浩然身上停留，他直接看向了顾一周，2个 S 级的视线在空中交汇了一瞬。顾一周抬起头，灰绿色的眸子里映出吴越的身影，他脸上露出一个礼貌的微笑。顾同学呀，吴越先开了口。他拉开林岩对面的椅子坐了下来，真巧，吴同学，真没想到。顾一周点了下头算是回应，他的视线在林岩身上停留了1秒，然后转向桌子中央的扫码点餐牌，还没点餐，看看想吃什么。桌上的气氛有些凝固，吴越笑着拿起手机扫码，另一只手的手指在桌上有一搭没一搭的敲着，林岩则在研究菜单上的图片。这里的中餐他几乎都没有吃过，少女之前接触的大多都是组织里的营养餐，只有谢浩然坐在那里像一尊即将被挤压碎裂的雕像。林岩感觉到身边的谢浩然有些僵硬，他看了一眼他的手，然后伸出自己的手指戳了戳他的胳膊。你冷吗？他感觉他像是在发抖。不冷。谢浩然迅速收回了手，声音有点干涩。他拿起茶壶给自己的空杯倒满。吴越的手指在手机屏幕上快速滑动，嘴里念出几个菜名：松鼠桂鱼、蟹粉狮子头，再来一份佛跳墙。就这些吧，再加4碗米饭。他抬头看向服务员，补充了一句：佛跳墙要位上的。点完菜，吴越放下手机，端起茶杯，目光状似无意地扫过顾一周和谢浩然。没想到顾同学跟谢浩然也认识，你们是一个院的。顾一周的视线从茶杯上抬起，望向谢浩然。不是，我和浩然同学最近在合作一个课题，关于古籍数字化修复的，就是我先前与吴同学你说过的。那个呀。少年眨了眨眼，随后笑了一声。他玩着手里的白瓷茶杯，语气却忽然冷了下来。我不是说过我对学生会的事情不感兴趣吗？餐桌上的空气瞬间凝固，林岩看了看吴越，又看了看顾一周，没看懂。少女的视线于是落在了桌子中央那个空转盘上。饭还没来，吴越没有放过这个话题。他放下茶杯，瞥了眼垂下脑袋的谢浩然。所以你就选这个家伙当挡箭牌，他有什么用？对面的男人抬起眼，语气温和的回答：每颗螺丝钉都有它的用处，不是吗？谢同学也有他自己的擅长之处。吴越笑了一下，确实，毕竟是谢家的私生子。谢浩然的身体在那一瞬间彻底僵住，他低垂着头，额前的碎发遮住了眼睛。私生子是什么？林岩突然插话，抬起头发问。吴越挑了挑眉，换上了一副更有耐心的表情。大概就是不走正门，从窗户爬进来的那种人。小杀手思考了一下这个比喻，他就经常爬人窗户。少女点了点头，表示理解。他又转头看向谢浩然，你也会爬窗？他语气是一种发现同类的点点惊讶。闻言始终僵硬着的谢浩然，身体在那一刻像是被抽走了所有力气，猛地松弛下来。少年抬起头，隔着镜片，用一种极其复杂又无奈的眼神看着林岩。吴越看着这诡异的场景，最终叹了口气，朝顾一周伸出了手。好啦，我当然加入。他意味深长地补充了一句，看来你准备得很到位吗？男人浅浅笑了一下，半起身与对方相握。那就合作愉快了，吴越同学。这场无形的交锋就这么奇怪的消失了。服务员正好在这时端着托盘走过来，精致的白瓷盘被一一摆上桌，松鼠桂鱼昂着头浇满了橙红色的酱汁，蟹粉狮子头卧在清澈的汤中，顶上点缀着蟹黄，四中小巧的佛跳墙，盖子揭开，浓郁的香气伴着热气一起蒸腾而出。林岩的注意力立马被那些食物吸引了，他先看了一眼那条鱼，然后又看了一眼旁边的谢浩然。少年低着头，双手放在膝盖上，并没有动筷子的意思。林岩拿起桌上的公筷，夹起一块鱼腹上没有刺的肉，放进了谢浩然面前的碗里。这个没有刺。他说完又给自己夹了一块。吴越脸上的笑意没有变化。林岩同学真会照顾人，我还不知道谢同学喜欢吃鱼呢。说完，他拿起另一只公勺，从那盘蟹粉狮子头上精准的舀起一整个圆润的狮子头，稳稳的放进林岩面前的碗里。这个也好吃，你尝尝。林岩看了一眼碗里那个比他拳头还大的肉碗，又看了一眼吴越，他没有多想，拿起自己的勺子从狮子头上舀下一块放进嘴里，肉质松软，汤汁鲜美，好吃。他评价道。谢浩然拿起桌上的公筷，动作有些生涩，夹起一筷子翠绿的炒时蔬，放进了林岩的碗里，刚好放在那个巨大的狮子头旁边，补充维生素。他说完就垂下了头，开始小口的吃自己碗里的那块鱼肉。一顿饭在诡异的和谐与暗流涌动中吃完了，主要是林岩吃的很多，他把那碗巨大的蟹粉狮子头、谢浩然家的青菜，还有吴越后来又给他添的几样点心，都吃得干干净净。期间吴越和顾一周聊了一些林岩听不懂的话题，比如谢家最近怎么样，黎家的安排怎么样，其中出现最多的名字是谢婉清，而每当那个名字出现的时候，谢浩然的眼神都会闪躲一下。终于，当桌上最后一道甜品桂花糖藕的盘子也空了的时候，吴越放下了筷子，少年用餐巾擦了擦嘴角，朝着不远处的服务员抬了抬下巴，买单。服务员立刻快步走了过来，手里拿着账单，先生，一共是3260元。吃饱的小杀手陷入思考，他居然吃了约莫3260元的菜，这些钱都可以续一周的保养套餐了。不过味道很好。另一边的谢浩然站了起来，他还没伸出手，吴越的手机就叮的一声支付完成了。吴越见到他那副紧绷的模样，轻轻笑了笑，哎呀，谢少，就让我请你嘛，毕竟我们大家之后都要合作呢，不是吗？谢浩然抿紧了嘴唇，重新坐了回去。顾一周从始至终都没有去看账单，他喝完了最后一口茶，将茶杯稳稳地放回桌上，开口。吴越同学还是一如既往的客气。林岩看着他们疑惑道，所以合作是什么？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你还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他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他派发任务，就算他把整个学院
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林岩看着他们疑惑道：“所以合作是什么？”其余3人的视线纷纷以不同的方式落在了他的身上。顾一周语气如常，意思是在一些关于学生会换届和部分家族产业的事情上，我们会共享信息，统一行动。谢浩然的嘴唇蠕动了一下，吴越俯下身，背起自己的背包，随意的开口：“就是我们要支持谢浩然同学竞选下一届的学生会会长。”回到宿舍已经是傍晚6点，雨还在下，天色阴沉。林岩站在窗边，看着外面被雨水冲刷的模模糊糊的校园，脑子里还在回想着中午餐桌上的对话。学生会会长谢浩然要去竞选这个职位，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少女盘腿坐在冰凉的地面上，拿过手机点开了那个熟悉的校园论坛穹顶之下学生会会长职责。搜索结果的第一条是一个加精置顶的热帖，标题：婉婉小姐今日份下午茶穿搭美图合集，甜度超标。发帖人：婉婉公主的骑士。内容是9张高清照片，照片里一个蜜糖棕色长卷发的女孩坐在花园里，面前摆着精致的甜点，她穿着粉色的蕾丝连衣裙，对着镜头露出甜美的笑容。下面是密密麻麻的回复：公主殿下今天也美貌营业了，这套裙子是香奈儿今年的高定吧，太配我们婉婉了。想成为公主桌上的那块马卡龙，流口水。林岩面无表情地关掉帖子，修改了搜索词：学生会会长薪资待遇。搜索结果依旧。标题：盘点谢婉清副会长入学以来背过的30只爱马仕，持续更新中。发帖人：时尚达人 CC。内容是一张张的街拍图，每一张都用红圈圈出了女孩身上不同款式的昂贵手袋，旁边还附上了市场估价和购买难度分析。林岩继续修改：学生会会长能力要求。标题：投票。你认为谢婉清副会长最大的优点是什么？发帖人：学生会外联部。选项 A： 无与伦比的亲和力 89%。选项 B： 卓越的时尚品味 7%。选项 C： 领导大家的能力 3%。选项 D： 其他 1%。林岩看着屏幕陷入了沉思。根据现有情报分析，学生会会长这个职位好像不需要什么额外的技能，他的主要工作内容似乎是穿着漂亮的衣服，搭配昂贵的包，坐在花园里喝下午茶，然后接受很多人的拍照和称赞。竞争这个职位难道意味着要和照片里这个叫谢婉清的人比谁更会喝下午茶吗？这么一想，小杀手感觉谢浩然已经输掉了，他今天喝汤都一凯一凯的，更不要说喝茶。而谢婉清看起来已经从业多年，经验丰富。林岩在房间里踱了2步，按理而言作为朋友他应该伸以援手。少女重新拿起手机，点开与谢浩然的聊天框，她看着对方那个风景照头像，开始在输入框里组织语言。冰鲜柠檬水，你确定要竞选学生会会长吗？手机很快震动了一下。谢浩然，怎么了？冰鲜柠檬水，我研究过了，成为学生会会长你需要掌握2项核心技能：一、优雅的喝东西；二、穿好看的衣服，而你都做不到。这一次屏幕顶端的对方正在输入中，持续了很长时间。谢浩然，猫咪爆头点 GPG。谢浩然，你在说什么？林岩顺手把他的表情包收藏，接着他将自己刚刚在论坛上看到的帖子截图一张张的发了过去。冰鲜柠檬水，截图1：谢婉清下午茶美图，截图2：谢婉清爱马仕盘点，截图3：谢婉清优点投票。冰鲜柠檬水，根据网络公开数据，竞争对手谢婉清在上述2项核心技能中表现突出，我建议你放弃竞选，或者从现在开始练习。冰鲜柠檬水，我可以为你购买一个与他同款的下午茶套餐，并监督你练习，直到你的动作符合标准。消息发送出去后，对面久久没有回复。林岩以为对方可能已经睡着了，便将手机放在一边，刚站起身，手机就震动起来。这次不是消息，而是语音通话请求，来自谢浩然。林岩划开接听键，电话那头传来一阵电流的杂音，接着是少年有些失真却又带着明显无奈的声音：当学生会会长怎么会需要这种东西呢？你看到的那些只是表象，我姐姐她比较特殊，所以论坛上那些帖子不能作为参考。少女列举出数据，数据表明她在学生群体中拥有很高的关注度和正面评价，89%的人认为她有亲和力。电话那头传来一声叹息。总之，竞选学生会会长需要做的不是那些，那需要做什么？林岩问。这个问题似乎又让谢浩然沉默了。过了几秒，他的声音才再次响起，这次带上了一种不同的语气：我会自己处理好的，你不要管这种事。少年叫了他的名字：林岩，你要保护好自己。好的。少女干脆地挂断了电话。既然谢浩然这么说，就听他的吧。接着林岩开始考虑着接薪委托的事情。对于黎文轩，他目前好像还没有联系他的打算。作为目前接触到的最大老板，他的职业未来似乎与对方息息相关。按照网上的说法和对方的背景，他或许还可以混个体制内的铁饭碗。而对待这种老板要有耐心，那么可以试着继续去论坛上接取委托。林岩记得自己这张银行卡的规律，当金额在200元左右，周庭的委托实时立马到账，但300元的印章委托就花了约莫1个下午的时间来提现。这次可以试试1000元需要多少时间，之后再一步步尝试更大的数额。随后他发出了一条帖子，标题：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正文：业务范围：目标清除信息收集物品获取障碍移除等。价格：视难度而定。支付方式：1000元限定网络转账。联系方式：私信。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1级女生宿舍楼307室，孙蕊正敷着一张昂贵的蕾丝面膜靠在床上刷手机，她的2个朋友也在旁边的椅子上小声的聊着天。听说了吗？艺术社那边那个低级的张雅玲，今年社团招新表演要压轴独奏吗？
他不是去年才转专业的吗？基本功都不扎实，谁让人家有个在市交响乐团当首席的叔叔呢？乐器都是定制的，听说那把小提琴就值6位数，这就是地级啊！我上次问我爸妈拿个这么多，他们都反反复复质问我。孙蕊的手指顿了一下，他也是艺术社的成员，主修钢琴。张雅玲，他当然认识。他一直很讨厌对方那种故作清高的姿态，明明只是刚进社团，就因为等级的原因多了不少资源，而且艺术社下学期去海外交流演出的最后一个额外名额，很可能就在他和张雅玲之间产生。孙蕊点开王芳拉的那个许愿池群组，里面冷冷清清，只有下午那几个女生进来时发的大家好的表情包。王芳那个胆小鬼，现在8成正把自己当成什么人物，等着他们去求他。通过他去联系那个所谓的你，那岂不是把把柄送到了王芳手上？孙蕊撇了撇嘴，退出了群组，随手在穹顶之下的互助区翻了翻，然后那个帖子就跳进了他的视线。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发帖人 A， 内容和王芳给他们看的截图里一模一样，只是价格那里多了一毫，1000元限定网络转账，1000块能做什么呢？孙蕊眯了眯眼，又开始怀疑起王芳的说辞起来。就在此时，群组的消息动了，是王芳，许愿池群主全体成员，你发帖子了，有想法的找我私聊。孙蕊看着屏幕，手指在输入框上选帖，他没有回复，而是直接点开了的头像发去了私信。用户13745在吗？在。用户13745想委托你解决一个人。与此同时，另一边看着终端屏幕上同时弹出的2条私信红点，林岩眨了眨眼。一只小芳，您这次给了金额限制，是要筛选委托吗？您需要什么类型的？小杀手思考了一下，在先前除了个别组织内部直接下达的委托，往日里的任务都是他们自主接取。对于有组织的专业人士而言，系统性的挑选任务才是常态。显然后面的信息更符合林岩习惯的业务流程。少女调出自己的课表对比了一下，她要找个不满课的日子。目标人物或事件在周一、周三、周五，其余细节再沟通。一只小芳，委托 XLS。一只小芳，您看下对哪个感兴趣呢？林岩点开表格，虽然比起组织的任务安排简陋了不知多少，但有模有样，将每一个委托人要求的时间和任务目标的基本信息都提供了。很显然对方这次是有备而来。少女又再次瞥了眼一只小芳的 ID， 确认了这确实是上次那个跟她结结巴巴发消息的委托人。另一边，一级女生宿舍楼307室，孙蕊盯着自己发出的那条私信，她还静静地躺在对话框里没有被回复。她刷新了一下，还是没反应。搞什么？装高手？孙蕊的眉毛不悦地蹙起。一个论坛上接单的还装上了。就在这时，许愿池群组的提示音响了。许愿池群主全体成员上线了，我正在与他沟通档期，有需求的同学把整理好的信息发我统一提交。几秒后，王芳又发了一条回复了，他说周一、周三、周五可执行。孙蕊的表情僵在脸上，他再切回私信页面，然而他发给的那条消息依然石沉大海。这个难道只通过王芳的渠道？孙蕊咬了咬下唇，她最讨厌这种被人拿捏的感觉，尤其对方还是王芳。但现在她没得选，她将早就编辑好的关于张雅玲的信息从备忘录里复制出来发给了王芳。另一边，一只小芳由委托人补充了信息，林岩点开新表格，视线从上到下扫过。1号委托人 ID 用户13745，目标张雅玲地级，任务简述使其无法参加本周五艺术社的独奏表演，方式不限，时限周五下午6点前。附加信息，目标每日下午2至5点在第3音乐教室练习，使用一把价值昂贵的小提琴。2号委托人 ID 用户55821，目标李浩地级班长，任务简述让其在周三的世界史纲要公开课上出丑，无法完成小组展示，时限周三上午10点。附加信息，目标的展示 PPT 存放在其个人终端，有3重密码，为人谨慎。3号委托人 ID 用户09277，目标体育部某干事，任务简述获取其与校外某健身教练的不正当关系证据，时限本周内。附加信息，目标每周3、周5晚上会离开学校。他看着1号委托，目标是一件物品，地点固定，时间明确，与人直接冲突的可能性低，变数少。这是最简单、最符合他技能偏好的任务类型。他切换回与王芳的对话框，给1号消息发送出去，几乎是立刻对面就有了回复。一只小芳，好的，我现在就通知委托人，合作愉快。林岩关闭了对话框，然后看了一眼用户13745发来的那条在吗？他没有回复。渠道的系统性是确保流程效率和信息安全的基础，不知为何有个人愿意作为中间人承担了信息筛选和整理的工作，这为他节省了不少时间。既然已经选择了这个更高效的渠道，就没有必要再开设另一个。少女删除帖子，处理掉私信后关掉了论坛。另一边，一级女生宿舍王芳的房间，她关闭了自己的笔记本电脑，屏幕按下的瞬间，后台运行的几十个聊天窗口和数据表格一同消失，终于结束了。王芳靠在椅背上，身体有些发软，额头渗出的汗水顺着脸颊滑落，有点凉。幸好她提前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也幸好真的回复了她，并且接受了他建立的这个渠道。对方是看到他的诚意了吗？还是说对方只是单纯觉得这样更方便？王芳拿起手机，在许愿池群组里开始逐个回复那些焦急等待着的人。他的手指在屏幕上点选，动作比之前平稳不少。许愿池群主，你的委托接受了，请把1000转给我。消息发出去不到3秒，孙蕊的私信就弹了出来。用户13745，真的假的？就1000。用户13745，还有为什么不让我直接联系？王芳看着那几句质问，手指悬停在屏幕上，他深吸一口气，打字回复：一只小芳，你的规矩，他说多少就是多少。至于联络，这是为了保护委托人和双方。如果你不接受，我可以帮你取消委托。看着后台立马转入的1000元，王芳的思维发散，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用脑子想想就知道，绝不可能是赚钱。以对方能够拿到学生会印章的能力，怎么可能会缺钱？就算真的缺钱，也不可能会在校园论坛上发委托，甚至是在他们这些低等级学生经常活动的板块发帖。这样的人物到底有什么目标呢？为什么愿意以这样低廉的价格为他们这些一级
急生做事，越深想王芳越觉得这一切可怕至极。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越深想王芳越觉得这一切可怕至极。第二天上午10点，体育课的内容是极限飞盘。林岩是第一个到的，他找了个最偏僻的位置，在草坪的边缘坐下，背靠着一棵树开始发呆。过了大概10分钟，另一个人影出现在了操场的入口，对方似乎也偏爱安静的角落，视线在空旷的操场上扫了一圈，最后落在了林岩所在的那棵树附近。林岩同学，顾一舟笑着开口了。林岩抬起头看向对方，今天他穿了一件薄款的灰色运动衫，深绿色的头发用一条白色的发带束在脑后，露出了光洁的额头和清晰的下颌线。好巧啊，你会选这个课？少女点了点头，应了一声，我叫顾一舟。他又补充了一句，尽管他猜他已经知道了，他报上自己的名字林岩。然后两人又恢复了沉默。林岩继续发呆，他看着操场另一端，几个穿着篮球服的男生正在打球，传来模糊的喊叫声和篮球拍击地面的声音，很远，像另一个世界。顾一舟也没有再说话，他从随身的布袋里拿出一个小小的速写本和一支炭笔，低着头不知道在画些什么。时间就这样过着，你看起来和他们都不太一样。他的视线依然落在速写本上，没有抬头。哪里不一样？少女问。你很安静。顾一舟说，就算在人群里也像一个人呆着。昨天中午你也是这样。午休快结束的时候，越来越多的人涌入操场， C 级和 D 级的学生自然地占据了操场中央最开阔的位置， B 级的学生则分散在周边，没有人靠近林岩和顾一舟所在的这棵树下。一个是因为顾一舟这个 F 级的存在感太强，另一个是因为林岩的 F 级身份太碍眼。你和吴越同学也是朋友吗？顾一舟看似不经意地问，手里的笔没有停。是，林岩回答。他回忆了一下，补充道，他还是我的雇主，也是我的学习搭子。这个回答让顾一舟的笔尖停顿了一瞬。朋友、雇主、学习搭子这几个词组合在一起显得有些奇怪。这样啊，男人点了点头，没有追问下去。那谢浩然同学呢？你们看起来是很好的朋友。是，林岩这次回答得很快。顾一舟语气如常，谢浩然同学确实是个很好的人，只是运气不太好。男人的视线从速写本上一开，望向操场上那些喧闹的学生。学生会会长的竞选对他来说会很困难，谢家那边，尤其是他的姐姐，不会轻易让他得偿所愿的。困难。林岩想起了昨天晚上谢浩然在电话里疲惫的声音，又想起了论坛上那个叫谢婉清的女孩被众人追捧的照片。喝下午茶和穿漂亮衣服对谢浩然来说确实是困难的。他需要帮助吗？少女平静地问。你有办法帮助他？顾一舟转过头望着面无表情的他，我可以解决他的姐姐，价格可以商量，既然是朋友，可以打折。空气仿佛凝固了，顾一舟脸上的微笑消失，他看着他那双灰绿色的眼睛里第一次没有了那种温和的疏离的薄雾，里面是很深的东西，像一口古井。解决，他重复着这个词，让他无法参加竞选。林岩认真的补充，方式有很多种，可以让他生病或者让他出意外，也可以制造丑闻让他名誉受损，或者直接杀了他。气氛安静了一瞬，二人对视，顾一舟望着少女平静的面容，原来这就是谢浩然的底气吗？林岩同学，他叫了他的名字，语气又恢复了平时的温和。我们暂时不需要这个。林岩眨了眨眼，好的，不过顾一舟话锋一转，不过我对你的能力很感兴趣，也许在别的事情上我们可以合作。他拿出手机调出了自己的微信二维码，加个好友吧，林岩同学。林岩拿出手机，他的微信名叫周。上课了，都过来集合。操场中央，一个身材高大的中年男人吹响了哨子，他应该就是这门课的老师。顾一舟站起身，走吧，林岩同学。林岩跟着他走了过去。老师简单讲了几句规则，然后宣布自由分组，3个人一组练习传接盘。话音刚落，周围的学生立刻熟稔地找到了自己的同伴 ，C 级找 C 级 ，D 级找 D 级。操场上很快就分成了泾渭分明的几个小圈子，只有3个人被剩了下来。林岩、顾一舟，还有一个看起来有些胖、神情怯懦的1级男生 S 级和 F 级，没有人敢主动靠近。同学，我们一组吧。顾一舟笑着对对方开口。B 级男生的身体僵住了，他几乎是立刻就认出了顾一舟 ，S 级的艺术特长生，美术社的社长，在开学典礼上作为新生代表上过台。至于另一个那个 F 级的女生，她也有些印象。这几天关于她和 S 级新生吴越走得很近的传闻，已经在低年级里传开了，甚至有人说她是来自 Z 区的危险分子。好，那个，我叫胡海。那个男生小声说，声音紧张的有些发抖。3人站成一个简单的3角阵型。胡海深吸一口气，用尽全力将飞盘朝着顾一舟的方向扔了出去。飞盘在空中划出一道歪歪扭扭的弧线，还没飞到一半就失去了力道，软绵绵的掉在了草地上，距离顾一舟还有一段距离。对不起，没事的，同学。顾一舟温和的笑了笑，他走过去弯腰捡起飞盘，然后男人转过身面对林岩，我扔了。他手腕一抖，动作轻巧，白色的飞盘平稳的旋转着，在空中划出一道完美的直线，精准的飞向林岩。少女伸出双手，稳稳的接住了他，飞盘边缘带着旋转的力道，在他的掌心摩擦了一下。林岩看了一眼手里的飞盘，又看了一眼顾一舟，然后他模仿着他刚才的动作，手腕发力将飞盘扔了回去。顾一舟的眼睛微微睁大，他甚至没有旋转，而是笔直的像刀一样切开空气，像一颗白色的子弹。男人下意识的后退了半步才伸出手，啪一声脆响，飞盘重重的砸在他的手上，巨大的力道让他手腕一麻。顾一舟稳住了身形，低头看了一眼自己被砸得有些发红的手背，你力气很大。他抬起头，脸上看不出什么情绪。林岩点了下头，小杀手觉得这就是一个目标投掷游戏。再来，顾一舟说。男人再次将飞盘扔向胡海，这一次对方紧张的接住，然后又是一个软绵绵的抛物线扔回来。顾一舟接住，然后毫不犹豫地将飞盘传给林岩。这一次他做好了更充分的准备，但下一刻白色的飞盘呼啸而来，啪，又是一声闷响，
如此往复。操场上，他们这一组的画风与其他人截然不同，没有笑声，没有交谈，只有胡海一次次充满歉意的无力投掷，和林岩与顾一舟之间一次次仿佛带着杀气的高速传接。几分钟后，胡海捡飞盘跑得气喘吁吁，他终于忍不住开口：顾学长，还有这位同学，你们是练过的吗？顾一舟的目光从自己越来越红的手背上一看，我没有，但他好像是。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级，这位同学，你们是练过的吗？顾一舟的目光从自己越来越红的手背上一看，我没有，但他好像是。没有，林岩回答，他只是选择了最优的发力方式。胡海张了张嘴，脸上的表情更茫然了。顾一舟再次将飞盘扔向林岩，这一次他用的力气比之前更大。时间就在这种沉默又诡异的传接中流逝，直到老师的哨声响起。好了，都过来，我们抽2个队打个简单的分组对抗赛，输的队伍下午负责把器材室打扫干净。老师很快就指定了队伍，而作为 S 级的顾一舟毫不意外的被选中。和他们对抗的正是隔壁那组由3个地级学生为首的男生李哲。他打量了一下顾一舟发红的手背，和这个奇怪的组合点了点头。比赛开始，对方3人展现出了不错的水准。哨声吹响的第1分钟，他们就轻松地绕过了防守漏洞胡海，在得分区接盘拿下了第1分。胡海的脸涨得通红，他低着头小声的道歉：对不起，我没拦住。攻守交换，顾一舟拿到飞盘，他没有传给胡海，而是直接一个长传，飞盘越过大半个场地，精准的落向在得分区边缘等待的林岩。林岩跳起来，稳稳接住，1比1平。李哲的表情严肃了些，他没想到这个 F 级的女生弹跳和反应速度这么好。比赛继续，李哲他们调整了策略，不再从胡海这边突破，而是2个人合作试图夹击顾一舟。但顾一舟的站位很巧妙，总能找到空隙将飞盘传出去。可光靠他和林岩2个人，终究是吃力的。大部分时间，球权都在对方手里。很快，比分变成了3比1。李哲他们又进了一球。这次得分的男生经过胡海身边时，还故意用肩膀撞了他一下。喂，胖子，你是来散步的吗？胡海一个踉跄，差点摔倒，但他什么话都没说，只是把头埋得更低了。顾一舟看着这一幕，他走到林岩身边，林岩同学。林岩转头看他，男人语气温和，这次我们可以等待时机。少女平静地打断了他，我不是很会合作，但把飞盘丢给我就行。他补充了一句，能赢。顾一舟的视线在林岩脸上停顿了2秒，然后转向胡海，同学，尽量把飞盘给他。胡海愣愣地点了点头，他完全没搞懂对话的走向。比赛重新开始，对方发盘，飞盘像一只白色的鸟越过中场，飞向李哲的队友。顾一舟没有动，林岩动了。少女几乎在对方出手的瞬间就判断出了落点，几步助跑。林岩高高跃起，他的指尖在最高点精准地触碰到了飞盘的边缘，轻轻向下一拨，飞盘的飞行轨迹被瞬间改变，旋转着向地面落去。而几乎是同一时间，林岩落地，他的身体没有丝毫停顿，向前跨出一步，在飞盘即将触碰到草地的前一刻单手将它捞起。操场上嘈杂的声音仿佛在这一刻被按下了静音键，李哲和他的队友们都停下了脚步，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少女没有给他们任何反应时间，她握着飞盘，甚至没有回头看一眼队友的位置，手臂向后一甩，飞盘脱手而出。这一次他没有旋转，像一把白色的利刃贴着草皮，笔直地射向对方的得分区，速度快到只留下一道残影。得分区内没有人，李哲下意识地喊了一声拦住他，但来不及了。飞盘在空中飞行了近30米，力道没有丝毫衰减，在越过得分线的瞬间，才因为与空气的摩擦而微微上扬。啪！飞盘撞在了得分区后方的铁丝护栏上，掉落在地。2比3，攻守交换。短暂的死寂过后，是周围其他场地传来的不明所以的惊呼：我操，刚刚那是什么？飞盘能扔那么快？顾一舟浅浅地笑了一下，他走过去捡起地上的飞盘。胡海站在原地张着嘴，像是灵魂出窍了。顾学长，他的声音有些干涩，我们相信林岩同学就好了。男人温和地回答。比赛继续，这一次李哲的队伍变得异常谨慎，他们从胡海手里抢到盘后不再轻易长传，而是通过短传慢慢向前推进。同时，李哲的一个队友几乎是贴身跟着林岩，试图用身体阻挡他的跑动路线。胡海跟着跑，紧张地看着这一切。此时，对方的传球出现了一个小小的失误，飞盘的高度略低了一些。就是这个瞬间，林岩冲了出去，那个负责防守他的地级男生只觉得身边一阵风刮过，还没来得及伸手，林岩已经越过了他。少女再次起跳，这一次她的动作更加舒展，身体在空中画出一道弧线，单手将那个传丢了的飞盘稳稳地截了下来，落地转身投掷，动作一气呵成。白色的飞盘再次呼啸着穿过球场，李哲不停地向着落点跑去，他在最后关头跃起，指尖甚至碰到了飞盘的边缘，但那股巨大的旋转力道将他的手弹开了，飞盘擦过他的指尖，飞进了得分区。3比3，平局。如果说第一次是巧合，是运气，那这第2次就是无法辩驳的实力。那个 F 级的女生拥有和她外表完全不符的怪物一样的运动能力。短暂的死寂之后，比赛继续，来到了3比3的赛点，攻防交换，发球权回到李哲他们手上。李哲接过顾一舟递来的飞盘，手心有些出汗，他看了一眼自己的2个队友，他们脸上的表情如出一辙，紧张，还有被碾压后的不可置信。哨声响起，李哲深吸一口气，将飞盘传给了侧面的队友。这是一个安全保守的短传，队友接住立刻又传了回来。他们开始用这种方式一点一点的消耗时间，试图慢慢向前推进。操场上所有人的视线都有意无意的聚焦在那个 F 级女生身上，她简单的在草地上慢跑着，没有多余的动作。对方传了5、6次球，终于推进到了中场。李哲看着不远处的得分区，咬了咬牙，他决定冒一次险。他朝着得分区的方向用力将飞盘掷出，目标是早已等在那里的队友。飞盘在空中划出一道高高的弧线，就在飞盘即将越过最高点开始下落的瞬间，2道身影同时从草地上弹起。林岩动了，顾一舟也动了。
他们的目标是同一个，飞盘的落点。砰！一声闷响，在周围人下意识的惊呼声中，顾一舟只觉得自己的胸口撞上了一个异常坚实却又带着一丝柔软的障碍物，巨大的冲力让他瞬间失去了平衡，视野天旋地转。他下意识闭上眼，不对，预想中的疼痛没有传来，一只手环住了他的腰，带着稳定的力量将他下坠的势头稳住。接着，他感觉自己落入了一个温暖的怀抱中，是林岩近在咫尺的脸，少女的另一只手猛地伸出，在身体与他相撞的混乱中，手臂甚至没有一点颤抖，就将飞盘稳稳地攥在了手里。然后他的手腕猛地一抖，没有助跑，没有蓄力，白色的飞盘脱手而出，旋转着飞向得分区。下一秒，两人重重地摔在草地上，顾一舟压在了林岩的身上，他往下靠，自然地成了他的人肉缓冲垫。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下一秒，两人重重地摔在草地上，顾一舟压在了林岩的身上，他往下靠，自然地成了他的人肉缓冲垫。操场上一片死寂，啪嗒一声轻响，飞盘精准地落在了得分区内。4比3，比赛结束。操场上，风吹过，卷起几片草屑。天啊，那个姿势是认真的吗？刚刚那是电影特效吗？他是怎么做到的？能捞个人还能把飞盘扔出去这么远？那个 F 级有这种爆发力，可以去体育社团了。人群的欢呼仿佛淡去，草地的微扬，风的轻抚，一切都褪成了模糊的背景，世界被压缩到只剩下他与身下少女之间那几厘米的距离。顾一舟清晰地看见他左眼下方的那颗泪痣，看见他长长的睫毛，看见他因为刚才的撞击而微微泛红的脸颊，和那双映不出他身影的漆黑的瞳孔。他的心脏在胸腔里撞击着，一声又一声，沉重而清晰地盖过了所有声音，一种从未有过的感觉像电流一样窜遍全身。顾一舟的大脑一片空白，这是什么？瞬间礼仪、策略、伪装，他从小被教导的东西仿佛全部分崩离析。对不起，你还好吗？男人急忙撑起身体，动作因为慌乱而显得有些笨拙，耳畔出的粉红已经蔓延到了脸颊。顾一舟不得不半转过身，抬手掩住自己的脸。林岩也坐了起来，他点点头表示自己没事。少女拍了拍自己衣服上沾到的草屑，检查起自己的衣服。过了会，小杀手很满意衬衫的质量，如果穿的是1993件的估计会破。胡海站在一旁张大了嘴，他看看林岩，又看看顾一舟，最后看看地上的飞盘，整个人像卡带的机器。李哲他们都围了过来。顾学长，你没事吧？李哲的声音带着后怕，他的视线在顾一舟泛红的脸和面无表情的林岩之间来回移动。顾一舟摇了摇头，没事。他没有看林岩，而是转向李哲。你们输了。李哲的脸垮了下来。是的，学长。体育老师的哨声再次响起，他大步走了过来，脸上是压抑不住的兴奋。林岩是吧？刚才那一球怎么扔的？此时他看着林岩，像在看着什么稀世珍宝。少女的注意力从衣角离开，抬头回答，用力扔出去。老师愣了一下，然后哈哈大笑起来。他拍了拍林岩的肩膀。总之比赛结束。李哲，你们队器材室知道该做什么吧？李哲和他的2个队友点了点头，转身朝着器材室的方向走去。人群也渐渐散开，讨论声不绝于耳，大部分都围绕着 F 级怪物那一摔这些关键词。风吹过，气氛有些安静。顾一舟慢慢放下了捂着脸的手，脸上的红色褪去了一些，他看起来恢复了平时的镇定。他们要去打扫器材室了，我们赢了。林岩点头，他抬头看他，二人四目相对。男人开口，你的膝盖好像擦破了。林岩低头看了看自己的裤子，黑色的运动裤膝盖处确实沾上了点泥土，布料被磨得有些粗糙，但没有破。他拍了拍上面的草屑，没有。得到否定的回答，顾一舟的身体才像是放松了一点，他的脸上又挂上了那种温和的、恰到好处的微笑。那就好。林岩眨了眨眼，他好像有些奇怪。少女观察了一下对方，那张精致的脸上红晕还未完全消散，特别是耳廓的位置依旧是浅粉色，难道被自己弄伤了吗？但他刚刚已经尽可能的替他抵挡冲击了。小杀手思考过后，干脆的开口了，我没钱赔给你。顾一舟愣了一下，才理解了这句话里的逻辑。他低低的笑了一声，用手背抵住自己的嘴唇，肩膀微微颤动。我不需要赔偿的。林岩看着他，他不理解他为什么笑。他的衣服可能磨损了，他的脸看起来很红，你看起来很不舒服。少女说。顾一舟放下手，脸上那抹未来得及完全褪去的薄红又加深了几分。是吗？大概是太阳有点晒吧。林岩抬头看了一眼天空，因为接近正午，确实有些热，到饭点了。于是少女点点头后不再跟顾一舟沟通，她小跑到一旁的树荫下盯着手机。冰鲜柠檬水，猫猫探头点 GIF， 手机屏幕亮着，几乎是秒回。谢浩然，猫猫拍头点 GPG。谢浩然，想吃什么？林岩的手指在屏幕上点了点。冰鲜柠檬水，牛肉面。他抱着手机安静的等待回复。树荫外阳光明晃晃的，操场上的人已经散得差不多了，只剩下三三两两的身影朝着食堂或宿舍的方向走去。顾一舟还站在原地没有动，他的视线落在那个蹲在树荫里的背影上。少女的姿态很放松，完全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仿佛刚才发生的一切对她而言只是一场普通的运动，不值得留下任何情绪。手机又震动了一下。谢浩然，今天不去就城区了，第20堂2楼可以吗？我要之后去一趟图书馆。谢浩然，20堂的牛肉面也不错，我请你。第20堂和第40堂不一样，是一级生常在的地方。林岩在脑海里的地图上找到了那个位置，距离这里不算远。他回复好。
收起手机，站起身拍了拍裤子上的灰，一转身就对上了顾一周的视线。他还站在那里，像一棵安静的树。到午饭时间了，顾一周开口，语气温和。林岩点头，是的，我要去第二食堂。男人眨了眨眼，很巧，我也正打算去那边。林岩点了点头，转身朝着第二食堂的方向走去。顾一周迈开长腿，不紧不慢地跟在他身侧，两人之间隔着一个人的距离。林岩，他突然开口。顾一周好似不经意地问，刚刚林岩同学是在跟谁发消息呢？是一起吃饭的朋友吗？和朋友。是谢浩然。是。男人没有再就这个问题说什么，而是转而道，这样啊，有些冒昧，不过我可以问一下吗？少女眨了眨眼，得到肯定的回复。顾一周继续道，林岩同学，你和谢浩然同学有在一起吗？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得到肯定的回复。顾一周继续的，林岩同学，你和谢浩然同学有在一起吗？毕竟在合作前，谢浩然反反复复提到了他的名字，甚至给出要求让他不要接触他。顾一周自然是答应了，一个随时会粉身碎骨的挡箭牌的小提议是完全可以接受的。之后探查了林岩的身份，得知对方来自 Z 区，顾一周就自然而然的将对方视为谢浩然的底牌。至于现在，他也没有故意接触他，不是吗？只是恰好在同一堂课，又恰好顺路去食堂罢了。林岩停下脚步，少女望了望四周，然后给出答案，他不在这里。顾一周愣了一下，才反应过来，他真的只从字面意义上理解了他的问题。他压抑着笑意，声音有些模糊，是这样，是我问的不对，不过他也知道答案了。第二食堂比旧城区的面馆要大得多，也嘈杂得多，这里比林岩去过的第四食堂要大一些，更加热闹，来往的大多是D级和1级的学生。一进门，林岩就看到了坐在2楼窗边的谢浩然，他已经站好了位置，面前摆着一杯水，正低头看着手机。林岩径直走了过去，顾一周跟在后面。少年听到脚步声抬起头，在看到林岩时，他的嘴角刚浮现出一丝笑意，但在看到他身后那个身影时，那丝笑意瞬间就凝固了。谢浩然的身体下意识的绷紧，放在桌上的手也收了回去。我和林岩同学上了同一节体育课，正好顺路。顾一周笑着解释，他很自然的拉开了谢浩然对面的椅子，示意林岩坐下，然后他自己坐在了林岩的旁边，形成了一个奇特的三角座位。林岩坐下后拿出手机看了一眼，然后抬头问谢浩然，我去买饭，我跟你一起去。谢浩然立刻站了起来，你想吃哪家的？1楼还是2楼？顾一周也站了起来，语气温和，我正好也饿了，一起吧。食堂的点餐窗口前排着队，谢浩然熟练地带着林岩走到了最里面的那个牛肉面窗口，2碗牛肉面，1碗多加肉加卤蛋。他对窗口里的师傅说，然后指了指林岩，他那碗。林岩站在他旁边，视线越过人群看向菜单上的其他东西，比如麻辣香锅、铁板烧、石锅饭，这些东西他都没吃过，他们看起来都很好吃，那些你想吃的话，下次我们可以来尝尝。谢浩然的声音在他耳边响起，他好像总是能知道他在想什么。林岩摇了摇头，这里的东西都太贵了，就连刚刚的牛肉面都要54块。顾一周排在他们身后，没有点餐，只是安静地看着，等谢浩然付完款，他才拿出自己的手机，在另一个窗口扫码点了一份最简单的套餐。3人端着餐盘回到了座位上，林岩的面前是那碗堆着肉山和卤蛋的牛肉面，谢浩然的面前是一碗只有几片肉的普通牛肉面，顾一周的面前则一荤一素配1碗米饭。少女的手机震动了一下，月，吃午饭吗？小狗冲出点巨屁巨。林岩看着手机屏幕上那只从门框后冲出来的动画小狗动物，没什么表情的把它也收藏了。冰鲜柠檬水，在吃饭。月，哪里啊？冰鲜柠檬水，第2食堂2楼。5分钟后，一个1级的女生端着餐盘路过，她和同伴小声的聊着天，视线不经意的扫过窗边，她的脚步顿住，你看，他用手肘轻轻碰了碰同伴，同伴顺着他的目光望去，也愣住了。窗边的那张4人桌坐了3个人，不对，是4个人。第4个刚刚走来，拉开了椅子，2个是 F 级的，这点毫无疑问。谢浩然那张常年在论坛名人录上挂着的脸，和他旁边那个最近声名鹊起的来自 Z 区的黑发女生林岩，他们就像灰色的背景板，出现在这里很正常。而另外2个则完全不正常，一个是顾一周，艺术学院的 S 级特招生 ，C 区顾家的继承人；另一个是吴越，刚入学就轰动全院的新 S 级 ，B 区陈氏集团的公子哥。F 级的谢浩然低着头 ，F 级的林岩面无表情的吃着面 ，S 级的顾一周慢条斯理的吃着简单的套餐，而刚刚坐下的 S 级吴越正笑嘻嘻的对3人说话，你们有想喝的吗？林现在其实有些想喝柠檬水，但刚刚顺便在手机里看了一下外卖，没有刷出1块9一杯的，于是少女摇了摇头，哎，真的假的？那你俩呢？吴越的视线转向谢浩然和顾一周，少年的身体很僵硬，不用了，谢谢。顾一周则抬起眼，他指了指自己身侧的玻璃杯，我喝这个就够了。吴越摊了摊手，真没劲，你们都不喝，那我一个人喝多没意思。谢浩然低着头，沉默地挑着自己碗里的面，林岩的面已经吃了一半了，注意到那颗卤蛋，他拿起筷子将其放进了谢浩然的碗里。我最近不能吃太多鸡蛋，他平静地解释，这是他在某个健康 app 上看到的，文章说1周最好不要超过7个鸡蛋，他仔细数过，这周已经吃了6个了。之前他的饮食都是有人严格安排的，现在失业了也要自己搭配均衡才好。谢浩然愣了一下，他看着自己碗里那颗圆滚滚的卤蛋，又看了看林岩。一旁的少年放下了筷子，他看着这一幕，语气顿时可怜起来。林岩同学，光给他加，不给我加。林岩的视线移到了吴越身上，只有1颗蛋，已经给他了。吴越撑着下巴看他，正要说些什么，就听到前方的顾一周放下手机，温和的开口，吴越同学，我帮你点了1颗白煮蛋，我加了配送服务，马上就到了。吴越呵呵笑了几声，真是谢谢顾同学了。很快，一个阿姨端着一个小碟子走了过来，上面放着1颗孤零零的还冒着热气的白煮蛋。吴越接过来，手指捏着那颗蛋在桌沿上轻轻敲了敲，少年慢条斯理的剥着蛋壳，
白色的蛋壳碎片落入面前的空碟子里，一个光滑完整的蛋出现在他手中，但他没有吃。本来这次温馨的午饭是可以和平的到达尾声的，在他们就这样闲聊时，一个端着餐盘的男生从邻桌站起，朝着餐具回收处的方向走去。他路过林岩他们这桌时，脚步顿了一下，身体像是被什么绊到，猛地向前倾倒，餐盘上的汤碗飞了出去，哗啦，滚烫的味增汤一滴不剩，全都泼在了谢浩然的手臂和衬衫上。谢浩然发出一声压抑的痛呼，猛地站了起来，他的左边袖子湿透了，紧贴着皮肤，热气蒸腾，手臂上迅速泛起了一片吓人的红色。林岩放下了筷子，他迅速站起身，抽了几张桌上的餐巾纸，伸手去擦谢浩然手臂上的汤渍。谢浩然的身体因为疼痛而微微颤抖，他躲了一下，但没有躲开。我没事，少年低声说。吴越靠在椅背上，环抱着双臂，饶有兴致地看着这一幕。顾一舟则皱起了眉，他放下筷子，拿起了自己的手机。是谢学长，不好意思啊。那个地级男生站起来，瞥了谢浩然一眼，毫无诚意的哈哈笑了一下。林岩盯着谢浩然手臂上的伤口，起了一点泡，但不是特别严重。附近有医务室，他对谢浩然说：“我带你去。”那个地级男生又把目光转向了桌上的2位 S 级。哎呀，这 F 级的谢同学也太金贵了，泼点汤就这么大反应。他笑着，目光在吴越和顾一舟之间游移。侯少、顾少，你们说是不是？周围的视线都若有若无的聚集过来，整个2楼的空气都安静了些许。吴越将那颗包好了的白煮蛋放在林岩的空碟子里，然后他才懒洋洋地抬起眼看向对方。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穿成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吴越将那颗包好了的白煮蛋放在林岩的空碟子里，然后他才懒洋洋地抬起眼看向对方。少年笑着开口：“你长了张嘴，就是为了说这种话的。”闻言，地级男生脸上的笑容僵住了，他没想到吴越会直接开口，而且语气这么不客气。男生的视线在吴越那张带笑的脸上转了一圈，又看了看旁边沉默不语的顾一舟，最终还是把矛头对准了最软的柿子。哎呀，无少教训的是，谢同学，你没事吧？你看你这手都红成这样了。他装模作样的往前凑了凑，少女伸手拦在了他和谢浩然之间。他的动作很简单，只是伸出一条手臂，掌心向上，一个清晰的停止手势。男生的脚步顿住了，他看着眼前这个面无表情的 F 级女生，嗤笑一声：“怎么想替她出头？你算个什么东西？”林岩没有说话，他抬眸平静地望着对方。那个地级男生的脸上还挂着挑衅的笑，但那笑意在对上那对眸子时，像是被冰冻住了，没有愤怒，没有警告，只有一片虚无的令人心悸的平静。男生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撞到了身后的桌角，发出一声闷响。这是什么？那边是怎么回事啊？有人不是应该好好去角落里待着吗？众人循声望去，只见一个蜜糖棕色长卷发的女人正款步走来，她穿着一身粉色的吊带裙，妆容精致的像橱窗里的娃娃，在其身后还跟着2、3个同样打扮时髦的女生，众星捧月般将她簇拥在中央。对方目光扫过全场，最后落在了谢浩然身上，那双漂亮的眼睛里闪过一丝毫不掩饰的厌恶。那个泼汤的地级男生看到他，像是找到了主心骨，立刻挺直了腰板。婉清学姐，我就是看不惯有些人明明是个 F 级，还来食堂这种地方碍眼。谢婉清掩着嘴发出一声轻笑，哎呀，这不是我那个见不得光的弟弟吗？怎么弄得这么狼狈，像条被开水烫了的流浪狗。在收到谢浩然来到食堂消息的那一瞬，谢婉清就在群聊里叫人去找对方麻烦了。真是的，不是早就约法3章好了？他只会自己一个人找个阴暗的角落待一辈子，怎么还敢来第2食堂露脸的？难道他是知道自己想让他在启琼留级一辈子？谢婉清身后的一个女生跟着笑了起来。婉清，别这么说嘛，狗都比他干净。婉清学姐说的没错。那个泼汤的地级男生很快回过神，开口继续奉承，我看有些人就该被拴起来，免得出来乱跑，污了大家的眼睛。周围的学生发出一阵压抑的低笑声，这是谁身上的香水味啊？吴越的声音懒洋洋的响了起来，一股廉价甜腻的味道，闻起来像是刚从三无糖果工厂里逃出来。他顿了一下，继续道，呛得人头疼。谢婉清最引以为傲的就是他的品味和家世，被人这么一说，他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了。你这话什么意思？女人一下认出了吴越，她往前走了一步，高傲的抬着下巴，必须来的，都这么没教养吗？哎呀，没事的，谢学姐当然比我有教养多。少年瞥了一眼那位泼汤的男生，视线又落在了谢婉清身上，他笑着，就是有些没管好自己家的狗，在食堂都到处咬人，有些吓人。这句话彻底点燃了谢婉清的怒，不过是个必须来的暴发户，不仅跟谢浩然在一起和谢家公然作对，还敢这么跟他说话。他环顾四周，视线落在旁边一桌人刚喝完的水杯上，女人走过去，端起那杯剩下的半杯冰水，快步走回，没有人阻止他，所有人都在看戏。在谢婉清举起杯子，手腕即将倾斜的那一刻，一只手从侧面伸出，稳稳地握住了他的手腕。是林岩。少女的动作不快却十分精确，她的手指搭在谢婉清的手腕上，让对方的手腕无法再移动分毫。杯中的冰块撞击着杯壁，发出清脆的响声，水面晃动，但没有一滴溅出。谢婉清愣住了，女人低头看着那只握住自己的手，然后她抬起头就对上了一双漆黑的毫无情绪的眼睛。谢婉清试图将手抽回来，但那只手像铁钳一样纹丝不动。林岩没有看他，他的视线落在那个玻璃杯上，接着松开手接过杯子。然在所有人错愕的目光中，林岩走到旁边一盆绿之前，将杯子里剩下的水连同冰块一起倒进了花盆里，水渗入干涸的土壤。少女做完这一切，将空杯子放回了她原来的桌子上。
整个过程安静流畅。谢婉清的手腕还停在半空中，脸上的表情从愤怒转为不可思议。她被一个 F 级当着所有人的面像教训一个不懂事的孩子一样缴械了。就在这时，另一个温和的声音响起：“婉清同学。”顾一舟站了起来，作为学生会的副会长，你的形象很重要，刚才的行为不太得体。那双漂亮的眼睛转向了顾一舟。顾同学，谢婉清说：“你也要掺和进来吗？”他身后的学生们交换了一个眼神。顾一舟在学院里师出了名的不问世事，今天是怎么了？谢婉清同学，这不叫掺和。男人语气温和，我只是不想因一场发生在公共场合的小意外，破坏了同学们的用餐心情和环境。你身为学生会副会长，应该比我更懂这个道理吧？吴越在这时又补了一句：“哇，谢婉清学姐这么关心食堂秩序吗？真是辛苦你了，谢副会长。原来你突然出现在这里是为了维护秩序。”谢婉清来这里当然不是为了维护秩序，她来这里是为了好好羞辱那个废物一番的。为什么吴越和顾一舟会和他待在一起？还有那个古怪的 F 级，所以你们三个是一起的？他质问。吴越笑了一下：“谢学姐，你这是什么话？我们大家都是一个学校的同学啊，在一起吃个饭而已。”几人的话语仍然在继续。谢浩然僵硬地站在原地，作为一个沉默的背景，他手臂上的红肿越来越明显，细看之下已经起了几个透明的小水泡。小杀手和他一起恪尽职守地当着背景板，一边盯着少年手臂上的伤。虽然网上的社交指南上有写在别人说话的时候最好不要打扰，但他的伤要尽快处理。少女思考片刻，动了。她拉过谢浩然没有受伤的右臂，绕过桌子朝着楼梯口的方向走去，动作很稳，没有丝毫犹豫，无视了这场由 S 级主导的闹剧，无视了谢婉清的脸色，也无视了周围所有人的目光。窃窃私语像潮水般涌来，又被他稳定的背影隔绝在外，所有的一切都被他们抛之脑后。谢浩然瞪大了眼，他下意识地跟着他的步伐，穿过一张张餐桌走向楼梯口，在二人身后，谢婉清的脸色涨红，真是丢脸丢到家了。果然母亲说的没错，这个废物就是扫把星。哎呀，这就把我丢下了呀！吴越的声音不合时宜地响起，他才像是想起了什么，对着那个地级男生挥了挥手。戏都演完了，这位同学，你不去送你的主角吗？那个地级男生站在原地，脸色一阵青一阵白，一句话也说不出来。谢婉清猛地转过头盯着吴越，吴越，他一字一句地说：“我妈妈要是知道你今天这么对我说话，你们吴家在一市的新项目就别想再拿到一块地。”吴越差点就忍不住笑出声了，搞得好像他不说，吴家就能从这些看不起外来者的老钱手上拿到一市的项目一样。这个谢家的大小姐真的是什么也不知道。少年从椅子上站起身，拿起自己的背包甩在肩上。好，我等着。吴越转身朝着楼梯口走去，路过餐桌时顺手拿走了那个林岩没来得及吃的白水蛋。看来今天这顿饭是吃不完了。顾一舟看向气急败坏的谢婉清，语气温和：“谢婉清同学，我很期待你在竞选时期的表现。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顾一舟看向气急败坏的谢婉清，语气温和：“谢婉清同学，我很期待你在竞选时期的表现。”说完，他也转身离开了。整个食堂2楼陷入了寂静之中。几分钟后，谢婉清猛地转身，高跟鞋在地板上踩出用力的声响，带着他的跟班们快步离开。启琼学院的医务室里很安静，只有消毒水和药品的味道。此时是午饭时间，校医不在，在桌子上有留号码。林岩拉着谢浩然径直走到一间空着的处理室，让他坐在椅子上。少年低着头，一言不发。林岩转身熟练地在旁边的药柜里翻找生理盐水、棉签、烧伤膏、无菌纱布、医用胶带。他将东西一一摆在托盘上端了回来。小杀手拉过一张椅子坐在谢浩然对面，然后拿起医用剪刀，准备剪开他湿透的袖子，会有点疼。他说。谢浩然抬起头看着他，少女的脸离他很近，他能看清他垂下的睫毛和那颗泪痣。我自己来。林岩看了他一眼，把剪刀递给了他。谢浩然接过剪刀，小心地剪开自己左臂的袖管，布料被剪开，露出底下更多的红肿，好几个地方已经起了亮晶晶的水泡。林岩等他剪完就拿过了托盘，他拧开生理盐水的瓶盖，用棉签沾湿，开始清理他伤口周围的皮肤。少女的动作很轻很稳，像是在处理一件没有生命的物品。谢浩然的身体紧绷着，他能感觉到棉签划过皮肤时带来的冰凉又刺痛的感觉，但他没有动，只是看着他。清理完伤口，林岩又拧开烧伤膏，用棉签挑出一点透明的药膏，均匀的涂抹在烫伤处。药膏带着凉意缓解了一部分灼痛感。最后他用无菌纱布轻轻盖住伤口，再用医用胶带固定好。好了，谢浩然活动了一下自己被包扎好的手臂，动作有些僵硬。你好像很熟悉这些。他开口，学过。这个回答终结了对话。林岩站起身，开始收拾托盘上的东西，把它们放回原处。谢浩然坐在椅子上，看着对方的背影。对不起。他将东西归位，动作不带一丝声响。为什么？少年抬起眼，嘴唇动了动。对不起，让你看到这些。对不起，把你拉进我的麻烦里。对不起，我真的没有，是我的问题。他最后只说了这一句，声音很低。林岩眨了眨眼，他将所有医疗用品归位，把垃圾扔掉，然后拿起自己的背包，走吧。医务室里恢复了原样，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只剩下空气中还未散尽的消毒水味。两人一前一后的走出医务室，午后的阳光有些刺眼，教学楼前的广场上空无一人，之前的喧闹好像一场幻觉。你饿吗？谢浩然突然开口。林岩停下脚步回头看他，还好，虽然那碗面他只吃了一半，但比起这个少女想起了别的什么。我要去一趟艺术社。谢浩然脱口而出，是去做什么？问完之后，他意识到自己的语气有些奇怪，就补充了一句，你下午应该还有课。我下午3点有课。林岩回答，现在才1点半，时间足够。你不是艺术生，去那里做什么？解决一个问题。解决问题？是有人找你麻烦吗？他问。林岩摇了摇头，我找别人。
这句话让谢浩然彻底沉默了。他看着少女平静无波的脸，脑海里瞬间闪过小巷里倒了一地的混混，以及杂物间里被捆起来的一级学生。我和你一起去。少年干巴巴地说。林岩看了他一眼，没有拒绝。多一个人，多一个目击者，但他是朋友，问题不大。两人并肩朝着艺术学院的方向走去。他们来到3楼，林岩的脚步停在了一间教室门口的公告栏前，那上面有一块电子屏幕，是教室使用排班表。少女的视线扫过走廊尽头的监控摄像头，又在走廊中段的室内消防栓上停顿了2秒。她的目光最后回到那张排班表上，仔细地寻找着张雅玲这个名字。第3音乐教室，周1、周2、周3、周4、周5，下午2点到5点，信息和委托人给的一致。林岩的目光从排班表移开，落在了教室内上厚重的隔音门上。本锁是普通的机械锁，信息收集完毕了。现在是下午1点50分，距离张雅玲2点的练习时间还有10分钟。正当林岩准备转身离开时，他和谢浩然就正面撞上了一位女生，对方穿着一条优雅的淡蓝色连衣裙，怀里抱着一个看起来就很贵的小提琴琴盒，她的头发盘成一个精致的发髻，脸上化着淡妆。在看到走廊上站着的2个人时，张雅玲停下了脚步。她也是谢婉清的大群里的一员，刚刚在第2食堂发生的闹剧，她很快就知道，没想到能在这里遇见。张雅玲的动作很快，她几乎是立刻就举起了手机，闪光灯亮了2次。谢浩然往前站了一步，挡在林岩身前，但已经来不及了。他深吸一口气，开口把照片删掉。张雅玲像是听到了什么笑话，我为什么要删？她反问，指尖在屏幕上滑动，似乎在预览刚刚的照片。谢少，你姐姐很关心你吗？她可想知道你现在在哪了。刚刚谢婉清才在群里发疯过了一次，正好她可以在谢大小姐那里刷一波存在感。你至少要把它截掉，她只是路过。张雅玲脸上露出不屑的表情，她甚至将手机举得更高了一点，对着谢浩然又拍了一张。我爱做什么做什么，怎么 F 级还想威胁我？你拿什么威胁我？用你那可怜的助学金吗？还是说要让你身边的这位朋友来帮帮你？对方的视线转向完全搞不清状况的林岩，小杀手还在思考为什么要拍照。一个 F 级找了另一个 F 级当靠山，真是绝配。下一秒，谢浩然的动作没有任何预兆，他身体前倾速度很快，手精准地抓住了张雅玲握着手机的那只手。少年的力气很大，张雅玲的手指被迫松开，于是手机落入了他的另一只手中。对方一时还没有反应过来，当张雅玲意识到自己的手机被抢走时，他的脸瞬间涨红了。你做什么？谢浩然没有回答，他垂着眼，用没受伤的右手在屏幕上快速操作，点开相册，找到了刚才那几张照片，毫不犹豫地点击了删除，然后又进入最近删除相簿，将它们彻底清除。整个过程不超过10秒。做完这一切，他才抬起眼，照片我删了。他将那部手机塞回他手里。现在你可以进去了。谢浩然说完便退后一步，重新站回了林岩的身边，低下了头。他整个人又恢复了平日里那种沉默温顺的样子，仿佛刚才那个行动果决的人只是一个幻觉。张雅玲抱着自己的手机，手腕上还残留着被他捏过的痛感和红印。他瞪大了眼睛，像是第一次认识眼前这个在群里人人嘲讽的废物 F 级。他想说什么，但看着少年那副重新变得低眉顺眼的样子，又看着旁边那个从头到尾都面无表情的女生，一股寒意莫名的从心底升起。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接上集，他想说什么，但看着少年那副重新变得低眉顺眼的样子，又看着旁边那个从头到尾都面无表情的女生，一股寒意莫名的从心底升起。2个神经病。他最后骂了一句，就抱着自己的琴盒，快步刷卡走进了教室。林岩眨了眨眼，他其实没太搞懂刚才发生了什么，为什么要拍照，又为什么要删掉，还有为什么他要说他们2个是神经病。谢浩然站在他身边，呼吸还有些急促。你要上课吧？走了。2人一言不发的转身离开。我去图书馆。你要回宿舍还是直接去教室？谢浩然的声音响起，打破了沉默。教室。林岩回答。他们走到一个岔路口，一条通往图书馆，一条通往主教学楼。谢浩然停下脚步看了看林岩，又很快移开视线，落在自己包扎好的手臂上。那你路上小心。少女点头。他又补充了一句，你的手记得不要碰水。好。谢浩然深吸一口气，如果有人找你麻烦的话，来找我不？他又能做什么呢？去找顾一周。你有他的微信吗？有。你是什么时候加上的？谢浩然有些紧张地问。少女歪了歪头。上午的体育课。少年沉默了一下，就问一下，你们都聊了什么？没聊什么。小杀手回忆了一下，他问了我叫什么名字，我问了他叫什么名字，然后我们玩了飞盘。他点了点头，声音很轻。下午的课要好好学习。谢浩然没有再问下去，也没有再看他，他转身朝着图书馆的方向走去，脚步比平时快了一些。林岩看着他走远，然后也转过身走向主教学楼。下午2点50分，高等数学的教室。林岩坐在老位子，面前摊着那本他依旧看不懂的天书，他正在用手机认真浏览某保安社区 app 里的一个帖子，标题是吐槽一下，今天又有个傻 X 把整杯奶茶到我们小区门口了，搞了我半天，为什么我还要干这个？下面的回复五花八门。1啊，摸摸楼主就当锻炼身体了。2啊，下次直接让他自己舔干净。3啊，我们这高级都是直接抓人罚款的，而且可以立马叫保洁。林岩看到第3条，认真的回复，请问在哪个小区任职？薪资待遇如何？在看什么呢？这么认真？一个带着笑意的声音从旁边传来。林岩转过头，吴越拉开他旁边的椅子坐下，将背包随意的扔在桌上。少年单手撑着下巴侧过头看他，中午那顿饭吃的不是很开心吧？林岩收回手机，还好，我吃饱了。呼，吴越笑了一声，你就只想着吃饱啊？他凑近了些。话说回来，你跟谢浩然走了之后，我可是被他姐姐狠狠威胁了一顿的。少年说着，脸上却没什么被威胁的表情，反而带着点欣慰。他说要让我们吴家在世拿不到底，吓死我了。林岩看着他，你害怕吗？怕，当然怕。吴越懒洋洋地说，怕的我午觉都少睡了10分钟。他从背包里拿出一本崭新的没有封皮的册子，推到林岩面前，诺，给你的。
林岩低头看，册子是 A4 纸打印后装订的，第一页的标题是笨蛋都能看懂的高等数学入门图形版，下面画着一个笑脸。他翻开一页，里面没有复杂的公式和文字，全都是用各种卡通图形和箭头标注的解题步骤，比如极限的定义被画成一个小人无限接近一堵墙但永远碰不到，求导则被画成在过山车的某一点上切出一根轨道，比他之前说的切面包还要简单。我昨天晚上让家里的补习老师专门给你做的。吴越用手指点了点那个册子，你应该都能看得懂了吧？林岩把册子拿起来一页一页的翻看着，他看得非常认真。怎么样？吴越期待的看着他。画得很好，林岩评价道。吴越的表情空白了一瞬，我不是让你评价图画。少年用手指按了按自己的太阳穴，然后又指着书上的图，重点是这个箭头，还有这个小人。小杀手凑了过来，盯着他指的地方，点点头。光看画没用，你得把这些画跟你课本上那些看不懂的符号联系起来。吴越把那本卡通教材推到他面前，又把那本天书一样的高数课本打开并排放在一起。叮铃铃，尖锐的上课铃声响起，周明教授抱着他的教案准时的走进了教室。上课，吴越没有停下他的教学，继续饶有兴致的讲着。时间很快就过去了，下课铃声响起，周教授合上教案宣布下课，学生们开始收拾东西，准备离开。林岩也合上了那两本书，放进自己的背包里。他刚刚在吴越的带领下还写了几道简单的题，感觉不错。二人一起走出了教室，在教学楼的走廊，一个林岩有过一面之缘的男生忽然叫住了吴越：“哟，吴少，是林浩。”对方快步走了过来，直接无视了旁边的林岩，熟忍的伸手搭上吴越的肩膀。少年立马展露了熟忍的笑容：“啊呀，是林同学呀！”林浩拍了拍对方的肩：“我姐有事找你了。”林会长。吴越挑了挑眉，脸上那副懒洋洋的笑容没有变，只是眼底多了点什么。找我有什么事吗？少年的语气听起来像是随口一问。林浩的脸上堆着笑：“我姐就是说想请吴少喝杯茶，聊一聊。”他说话时，视线又不受控制地瞥了一眼旁边背着书包的少女，对方面无表情。吴越注意到了林浩的眼神，少年侧过身，伸出手臂，很自然地轻轻拍了拍林岩的肩膀，做出一副熟忍的姿态。行啊，吴越说，不过我得带着我的学习搭子，我们下午还有约呢。林浩的表情僵了一下，带着这个 Z 区的 F 级去见学生会会长。吴越是故意的吗？这个，我姐可能只是想跟吴少你单独聊聊，是吗？吴越收回了手，他的语气十分可惜。那就算了，我这搭子胆子小，一个人待着会害怕的。他说着，就做出要带正在发呆的林岩离开的样子。别，吴少！林浩赶紧拦住他，一起去吧。那就一起去。1号教学楼学生会办公室，这个地方林岩很熟悉，但他们并不往办公区走。林浩领着他们穿过一条安静的走廊，停在一扇厚重的双开木门前。他在门边的识别器上刷了自己的卡，又输入一串密码，滴的一声轻响，门锁解开了。他推开其中一扇门，侧身让开。吴少，请。一个穿着启琼学院制服的女人正坐在主位那张单人沙发上，她坐姿笔直，双腿并拢，双手交叠放在膝盖上，一头乌黑的长发梳理得一丝不苟，脸上是精致得体的淡妆。在他们进门时，他站了起来。吴越同学，你好，我是林雨静。林雨静脸上带着恰到好处的微笑，他朝吴越伸出手，吴越也伸出手，与他轻轻一握，随即松开。林会长，久仰。林雨静的目光落在了他身后的林岩身上，这位是林岩，我的朋友。少年语气故作无奈，他胆子太小了，去哪都要跟着我。林雨静的视线在林岩那身朴素的黑色卫衣上扫过，然后又回到了吴越脸上。是吗？那请坐吧。吴越点点头，拉过一张离他稍远的单人椅，转了个方向面向他，又拍了拍自己旁边的另一只椅子，望向林岩。你坐这里吧。小杀手走过去，一言坐下，但他至始至终都没有看对面的林雨静，也没有看旁边的吴越。少女的视线快速扫过整个房间，房间的东北角有一个隐藏式摄像头，镜头对着正中央，窗户是双层防弹玻璃，从外面很难破开，唯一的出入口就是刚才那扇门，门轴坚固，锁是定制的识别电子锁，整体安保水平很高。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林雨静笑着开口，想喝点什么？咖啡还是茶？吴越说，冰美式双份浓缩，谢谢。林岩的视线从那个摄像头上收了回来。柠檬水。林雨静的眉梢动了一下，很快2杯咖啡和1杯柠檬水端了上来。林岩捧起那杯柠檬水，小口的喝了起来。林雨静开口打破了沉默，吴越同学，想必你也知道学生会马上就要换届了。吴越抿了一口咖啡，发出一个表示继续的声音。晚清他对会长的位置没什么兴趣。林雨静的声音平稳，他更喜欢时尚和艺术，学生会这些繁琐的事物会耽误他享受生活，那真是太可惜了。吴越说，我以为凭谢学姐在同学里的人气，当选是板上钉钉的事。林雨静笑了笑，仿佛没听出他话里的刺。我听说吴越同学入学后和顾一舟同学走得很近。吴越笑嘻嘻的回答，哎呀，顾学长人比较好吗？这个大家都知道啊。林雨静端起自己面前那杯冒着热气的红茶，轻轻吹了吹。同学今天和晚清在食堂吵架了。吴越摊了摊手，脸上是一副无可奈何的表情。这个呀，是我还有些不明白启琼的规矩。当时大家吃饭都很安静，没想到 A 市的同学这么热情，我有点被吓到了。女人将手中的红茶杯轻轻放回古瓷碟中，发出一声清脆的轻响。看来吴越同学需要一些时间来适应，毕竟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规矩，启琼学院也是一样。不过既然你提到了规矩，那我们就来谈谈规矩。林雨静的视线转向吴越，学生会会长的竞选有一套完整的流程和资格审查标准，其中一条要求候选人必须在学生会内要有一个部门的提名。学生会一共分为5个部门，分别是组织部、外联部、纪检部、学术部和媒体部。组织部偏离家，外联部偏谢家，纪检部偏林家，另外2个部门保持着表面的中立。原来是这样，这些我都不知道呢。吴越好像什么都不知道似的笑着开口。
口了，那就祝下一任学生会会长好运了。林宇静突然换了一个话题，竞选学生会会长确实是一件很耗费心神的事，不仅需要得到提名，后续的宣传拉票，每一步都需要投入大量的资源。我们林家在也是有些商业项目和吴氏集团正在接触的新能源领域或许可以互补，如果合作愉快，我想无论是校内还是校外，对我们双方都会是一个双赢的局面。这是在开条件，一个用校外商业利益换取校内立场的交易。吴越将那杯冰美式推远了一些，他其实不喜欢咖啡。林会长真是高瞻远瞩，生意都谈到学生会来了。少年靠在椅背上，不过我对这些不太懂，我们家都是其他人在管，我就是个游手好闲的败家子，你跟我谈这些算是找错人了。林宇静看着他这副样子，脸上的微笑没有丝毫变化。是吗？我倒觉得吴越同学比大多数同龄人都要看得清楚。他将视线转向了一直在安静喝柠檬水的林岩，想必你的这位朋友也是因为这一点才愿意一直跟着你吧。问题被抛给了林岩，少女刚刚喝完了杯子里的最后一口柠檬水，她抬起头迎上林宇静的目光。吴越正要开口说些什么，就听见身旁的少女说话了，我的水喝完了。空气安静了片刻，几秒后林宇静重新挂上那副公式化的微笑，对着门口的林浩点了点头。小浩，去给这位同学再拿一杯柠檬水。好的，姐。林浩转身快步走了出去，看来我这里的招待还挺合林岩同学的口味。林宇静说，林岩点头，比蜜冰冰的好喝，气泡很足。吴越终于没忍住，用手掩着嘴，发出了一声压抑的笑。他清了清嗓子，重新坐直身体。林会长，你看我朋友很喜欢你的柠檬水，但他胆子小，不喜欢在陌生的地方待太久。我们下午还有约要一起去图书馆学习高数，再待下去他就要焦虑了。林宇静看着他，又看了看旁边一脸平静的等待新一杯柠檬水的林岩，焦虑？是啊。吴越一本正经的点头。他一焦虑就想研究保安招聘信息，我拦不住。林浩正好在这时端着新一杯柠檬水走了进来，听到这句话他的手抖了一下，差点把杯子摔了。林宇静看着那杯被稳稳放在林岩面前的柠檬水，他沉默了几秒。既然吴越同学还有约，那我就不耽误你们的时间了，希望下次有机会我们能聊一些更愉快的话题。吴越站了起来，懒洋洋的伸了个懒腰，那就借林会长吉言了。他看了一眼正准备开喝的林岩，走了。搭子，小杀手可惜的放下玻璃杯，两人一前一后的走了出去，消失在走廊的拐角。门被重新关上，会客厅里又恢复了安静。林宇静独自站在巨大的落地窗前，看着楼下渺小如同蚂蚁的人群。姐，林浩小心翼翼的开口，那个吴越也太不给面子了。他不是不给面子。林宇静转过身，端起桌上已经有些凉了的红茶，他是在告诉我，他和我不是一类人，我的规则在他那里行不通。林浩不解的问，那个大斯奇呢？他为什么一直带着他？林宇静抿了一口红茶，茶水已经冷了，入口有些苦涩。那女的看起来呆呆的，怪得很，还是 Z 区来的，而看不懂的东西才是最麻烦的。注意一下她的走向，启琼学院中央图书馆。吴越带着林岩径直上了3楼的独立研习区，他将背包扔在桌上，拿出了那本卡通教材和高数课本。来，林岩同学，让我检查一下你的学习进度。他把那本卡通教材翻开，指着上面的一道例题，这题你做做看。林岩看着那道题，一个皮球从100米高的地方掉下来，每次弹起的高度是原来的一半，请问他最后会停在地面上吗？下面画着一个不断弹跳、高度越来越低的皮球。他思考了一下，在旁边的草稿纸上写下答案。会。吴越凑过来看了一眼，差点没被自己的口水呛到。不是问你这个，是让你用极限的符号把这个过程写出来。他拿起笔在旁边写下令：n 无穷，1/2 ，n 等于0。你看这个1/2，就是弹跳的高度 ，n 是次数，次数越来越多，这个高度就越来越接近0，懂了吗？林岩看着他写的那个式子，又看了看自己写的那个会字，他点了点头，懂了。吴越叹了口气，觉得自己的教学之路任重而道远。少年很有耐心的从最基础的符号开始，一点一点的把卡通画和课本上的公式对应起来。时间就在这种安静的1对1教学中流逝。林岩学的不算快，但他很专注，他不会问为什么，也不会质疑。吴越教什么他就记什么。吴越讲的有些口干舌燥，他停下来靠在椅背上喝了口水。他看着对面那个正低着头，认真的用笔在草稿纸上描摹着一个符号的少女，他的侧脸线条很干净，握着笔的姿势很标准，也很用力。吴越喝完最后一口水，将空瓶子放在一边问道：你喜欢这个符号？林岩的笔停了下来，他抬起头，不清楚，我写的和书上的不大一样。少年语气无奈，书上的是打印的，当然会不一样了。林岩抬头看着他，黑色的瞳孔里倒映着少年和其身后那片金色的窗景。吴越移开视线，若无其事地清了清嗓子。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吧，看你写的头都大了，再学下去就要变成真的笨蛋。少女闻言点了点头，她看了一眼自己草稿纸上那一排歪歪扭扭的积分符号，然后认真地把卡通教材和高数课本都收进了背包。对了，搭子，你之前在 Z 区是怎么生活的呀？小杀手陷入沉思，他好像不是这个世界的人，也没有去过所谓的 Z 区，网络上也没有什么与 Z 区生活相关的信息。最后林岩回答：训练、吃饭、工作，这是他之前在组织里的日常。少年思考了一下，笑了出来。哇，听起来和公司的管培生计划差不多嘛，就是听起来伙食不怎么样的感觉。虽然组织的伙食还不错，但确实都没什么味道，已经吃过山珍海味、牛肉面的小杀手赞同的点了点头。那身手怎么这么好啊？这是吴越最好奇的点。之前他有参观过 B 区自家公司的安保部门，里面不乏一些退伍的士兵和自幼培养的专业人士，他莫名的觉得林岩跟他们有一些相似之处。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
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切上级，这是吴越最好奇的点。之前他有参观过 B 区自家公司的安保部门，里面不乏一些退伍的士兵和自幼培养的专业人士。他莫名的觉得林岩跟他们有一些相似之处。为了活下去，林岩平静的回答：哇，你别吓我啊，打走，搞得好像 Z 区是什么末日废土一样。你们那边上学还要打架抢地盘的吗？少女思考了一下，在组织以前的某些考核中确实需要抢地盘，于是他点了点头。吴越笑了出来，行了，行了，不问你了。他挥了挥手，把桌上的书都收了起来，塞进林岩的背包里。再问下去，我怕你就要告诉我你其实是 Z 区派来卧底启琼的秘密兵器。在少年收拾东西的时候，林岩的手机震动了一下。谢浩然，药膏很管用，已经不怎么疼了，谢谢。配图上是一只被纱布妥善包扎好的手臂，背景是图书馆一角的书架。林岩点开图片放大，仔细看了看纱布边缘，确认没有渗血或者奇怪的液体。他回复：好。谢浩然，你现在在哪？我还在图书馆。冰鲜柠檬水，我也在图书馆。谢浩然，一个人吗？吴越很自然地靠了过来，视线扫过他的手机屏幕。少年拖长了声音：他怎么老是找你啊？林岩的视线从对方的脸上移开，落回手机屏幕。冰鲜柠檬水，不是。谢浩然，跟谁在一起？冰鲜柠檬水。吴越，信息发送成功。对面的正在输入中闪烁了几下，然后又消失了。几秒后他再次出现。谢浩然，早点休息。星期二的夜晚，林岩回到了404宿舍，冷白色的光照亮了桌面上铺开的一块黑色绒布，绒布上静静地躺着一把狙击枪的零件，枪管、机匣、枪托、弹匣、附近簧以及那枚精密的瞄准镜，它们被拆分得十分彻底，每一个细小的螺丝和销钉都被分门别类地放置着。林岩戴上一双薄薄的黑色手套，拿起一小瓶保养油和一根通条，他将沾了油的棉布穿过通条，缓慢地擦拭着冰冷的枪管内壁。就在这时，桌上的手机屏幕亮了一下，伴随震动跳出了一条微信消息的预览：实验图片。林岩停下了手中的动作。实验黎文轩是大老板。少女放下通条，摘掉手套，她拿起手机点开了那张图片，那是一张表格，上面罗列着各种课程名称和对应的数字。林岩看不懂那些英文缩写代表什么课，但他认得谢浩然这3个字，也认得那些数字，每一项后面都有一个分数，大部分是或 A 加。最后一行用加粗的字体写着 GPA 3.97 4.0。他盯着那个 3.97 看了几秒，差 0.03 就满了。所以呢，实验明天下午有空吗？林岩思考了一下，有工作。明天下午2点他要去处理论坛的那个委托，目标是张雅玲，那个地级艺术生。任务地点在第3音乐教室，预计1小时可以完成，并测试那张匿名银行卡接收1000元以上金额的到账速度。不过那是兼职。冰鲜柠檬水，明天下午3点后有空。玫瑰，玫瑰。少女的手指在屏幕上停顿了一下，然后又补充了一句：冰鲜柠檬水，什么任务？黄豆呲牙。这是默认对方已经理解了他接单的意愿。实验愿意，地点你选。地点你选这4个字停留在屏幕上，他需要一个地方，公共场所人多，方便伪装和撤离，但也要有足够安静的角落，方便谈话。冰鲜柠檬水，分享地点：李叔牛肉面。呲牙。呲牙，那里显示着正在输入中，闪烁，停止，又再次闪烁。大约过了半分钟，一条新消息才跳了出来。实验好，冰鲜柠檬水，玫瑰，玫瑰。林岩心满意足地放下手机，继续日常维护自己的枪械。星期三下午1点半，艺术学院区的红砖小楼安静得像一幅静物画。林岩站在3楼走廊的中段，身体隐藏在消防栓和一盆大型绿植构成的阴影里。这里是走廊尽头那个广角监控的绝对死角。他的视线落在不远处的第3音乐教室，距离委托人给出的目标出现时间还有30分钟。时间1分1秒的过去，走廊里没有人经过。下午1点55分，楼梯口传来了高跟鞋踩在地板上的清脆脚步声，由远及近。林岩的视线移动过去，张雅玲出现了。她和那天一样穿着优雅的连衣裙，怀里抱着她那个昂贵的小提琴盒。对方没有注意到阴影里的任何人，径直走到第3音乐教室门口，刷了卡，滴的一声，门锁打开，厚重的隔音门被推开，然后关上，走廊恢复了寂静。林岩从阴影里走了出来，他没有靠近那扇门，而是走到了走廊中段墙壁上的那个室内消防栓前。约莫半分钟后，哔哔哔，红色的警报灯在走廊里闪烁。怎么回事？着火了吗？快走！门一扇扇的被推开，惊慌失措的学生们从各个教室里涌出来，脚步声和询问声混在一起。第3音乐教室那扇厚重的隔音门也被猛地推开。张雅玲脸上带着惊慌，她甚至没来得及拿起自己的琴盒，就跟着人流一起冲向楼梯口。人群像受惊的鱼群，混乱的挤向唯一的出口。走廊上很快就空无一人，只剩下刺耳的警报声和闪烁的红灯。林岩从消防栓后的阴影里走了出来，他没有跟着人群跑，而是逆着方向走到了第3音乐教室门口。门还没有来得及锁，他侧着身子，透过门口的缝隙寻找着教室里的监控，在最里侧有一个。林岩推门走了进去，绕着墙边走到了监控的正下方，这里是他的视野盲区。少女从背包里拿出一个小小的类似充电宝的东西，从上面拉出一根细长的带着粘性胶头的探针，她将探针举起，精准地贴在了监控摄像头的侧面外壳上。一个微小的蓝色指示灯闪烁了2次，然后变成了稳定的绿色，正在循环15秒前录像，搞定。林岩这才转身走向房间中央，他打开那个黑色的琴盒，里面躺着一把漂亮的小提琴。林岩没有去碰琴身，他从背包的侧袋里拿出一根极细的钢针，在小提琴琴颈与琴头连接处那块最脆弱的木头上找到了一个最完美的施力点。啪嚓，他稳定地将钢针刺入，木材纤维断裂的轻响，一把昂贵的乐器就此报废。林岩收回钢针，将它放回原处，然后合上了琴盒的盖子。他没有立刻离开，而是走回墙角的盲区，取下了那个小小的干扰装置，收进背包。监控摄像头的录像恢复了正常，仿佛这间教室在这几分钟里什么都没有发生。林岩走出教室，重新将门带上，只留下一道缝隙，和他进来时一模一样。警报声依旧刺耳。过了大概5分钟，楼梯口传来了急促的脚步声，一个穿着保安制服的中年男人跑了上来，身后还跟着一个像是学院行政人员的老师。就是这里，3楼的警报。老师指着闪烁的红灯喊道。保安跑到那个被林岩动过的报警器前，用钥匙打开了保护盖，然后按下了里面的复位按钮。
B 刺耳的警报声戛然而止，走廊里的红灯也停止了闪烁，恢复了正常的照明，世界瞬间安静了下来。保安皱着眉在走廊里来回看了看，没有烟，也没有火，估计是哪个学生误触了吧。那个老师抱怨了一句，这帮孩子就知道添乱。人群开始陆陆续续的返回，张雅琳也在其中，她脸上还带着惊魂未定的表情，快步跑回自己的教室门口，看到自己的琴盒安然无恙的放在里面，才松了口气。他没有进去，而是和其他人一样站在走廊上议论着刚才的意外。没有人注意到走廊阴影里那个安静的身影。林岩看了一眼手机，下午2点07分，委托完成。一集不够看，点击左下角看更多精彩后续。女孩习惯了靠杀人来赚取生活物资，所以当川城贵族学院最下等的 F 级学生时，比起遭受校园霸凌，让她更头疼的是自己身无分文，因为没有人给她派发任务，就算她把整个学院做完，也不会有人给她支付半分钱的佣金。于是，女孩在学校论坛注册账号发布帖子，承接各类委托，绝对高效且保密。结果不到半小时，一条私信弹了出来。接上集，林岩看了一眼手机，下午2点07分，委托完成。下午2点半就城区李叔牛肉面，林岩找了个里面的位置坐下，对着桌面和他刚买的2杯柠檬水拍了张照。冰鲜柠檬水，老板我到。呲牙呲牙，冰鲜柠檬水，老板你喝3分糖的还是无糖的？玫瑰，地点是林岩挑的。那么出于网上常说的待客之道，他准备了饮品。一连3条消息发过去，对面没有任何回应。时间过去了5分钟，面馆的门帘被掀开，一个戴着口罩的身影走了进来。他的个子很高，穿着一件再普通不过的深灰色 T 恤和黑色长裤，鸭舌帽的帽檐压得很低。男人没有在门口停留，视线在店里快速扫过一圈，最后落在了角落里独自坐着的林岩身上。他径直走了过来，拉开了林岩对面的椅子。林岩同学，黎文轩的声音隔着口罩有些闷，但吐字清晰。林岩抬起头，将桌上那杯没开封的柠檬水推了过去。无糖的。黎文轩的目光落在面前那塑料杯上，并没去拿。男人摘下口罩，露出那张林岩有过一面之缘的脸，开口道：我不喝。面馆里的空气有些沉闷，只有风扇转动的声音和电视里新闻播报员毫无起伏的声线。林岩觉得面对老板自己应该主动一些。老板，这次的工作是什么？老板，这个称呼让黎文轩的眼睫动了一下。他端起桌上那杯免费的不知道放了多久的凉茶，并没有喝，只是用手指摩挲着杯壁。我们是同学，在学院里你可以叫我黎副会长。林岩思考了一下，从善如流的改了口。好的，黎副会长。就在此时，李叔走了过来，他注意到这次林岩又带了一个帅哥来吃面，内心不由得为谢浩然捏了把汗。嗨，小严，这次吃点啥啊？黎文轩的目光从林岩脸上移开，落在了墙上那张油腻的菜单上，上面用红色粗体字写着各种面食的价格，旁边还配着早已褪色的图片。我不吃。李叔的视线在两人之间转了一圈，林岩点了点头，一碗牛肉面，多加肉。他对李叔说。李叔应了一声，转身进了后厨。黎文轩将那杯没有碰过的凉茶往旁边推了推。我发给你的那张成绩单，你看懂了吗？男人看着他，似乎在等待回答。看懂了。林岩回答。他的分数很高。空气安静了一瞬，黎文轩眯了眯眼，他是在装傻吗？还是以退为进？小杀手抱着柠檬水喝了一口，他安静的抬头看他。男人说，关键不是分数，关键是这个分数满足了成为学生会会长候选人的基本学业要求之一。按照启雄学院的规则，有了这个前提且没有重大处分，只要再获得任何一个学生会部门的提名，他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参与竞选。林岩眨了眨眼，消化着这个信息。候选人、提名、竞选，他想起了谢浩然在电话里疲惫的声音和关于喝下午茶与穿搭的讨论。面来了。李叔的大嗓门打断了对话，一碗热气腾腾堆着肉山的牛肉面被重重的放在桌上，汤汁都溅出来几滴，浓郁的肉香瞬间驱散了空气里凝重的气息。林岩的视线立刻被吸引了过去，他拿起筷子对黎文轩说了一声，我开吃了，然后他就真的旁若无人的挑起一大筷子面，吹了吹塞进嘴里。黎文轩坐在对面看着他，少女吃东西的样子很认真，甚至带着一种虔诚，他的脸颊被热气熏得微微泛红，注意力完全集中在面前那碗食物上。男人放在桌下的手指间无意识地敲击着膝盖。1分钟、2分钟，林岩吃得很快，但不粗鲁。他吃完几口面，又夹起一块炖得软烂的牛肉。黎文轩始终没有说话，只是安静地看着，直到林岩解决掉小半碗面，喝了一口汤，他才抬起头。黎文轩继续刚刚的话题。谢婉清是目前最热门的会长候选人，他得到了林雨静的默许，也符合大部分人的利益。他什么都不会做，所以什么都不会改变。男人的身体微微前倾，将声音压低了一些，但这不是我想要的结果，所以你要给他制造麻烦。林岩说，这是他自己很熟悉的业务。他回答，不完全是，我需要一个机会，一个打破现有平衡的机会。黎文轩看着对方那双漆黑的看不出任何想法的眼睛，谢婉清的背景以及他背后林家的支持，让他在竞选中几乎没有对手。他只要什么都不做就能赢。他的支持者们也不希望他做任何事，维持现状对所有人都有好处。林岩哦了一声，既然对所有人都有好处，那为什么黎文轩要插手这件事呢？但他没有问，只是静静地听着。有人会对谢浩然的成绩动手。黎文轩知道机会在谁手上，不得不说顾一周选了一个最佳的挡箭牌。那位谢家的大小姐虽然算不上精明，但平时她也会听手下或附近人的话。而谢婉清周围的聪明人不计其数，但一旦事情涉及那个私生子，她就会变得不管不顾，歇斯底里。男人的视线落在林岩那张没什么表情的脸上，他正盯着那碗热腾腾的牛肉面，又吃了一半面，吃完了，汤还没喝。林岩放下筷子，拿起旁边的纸巾擦了擦嘴，开口，所以我的任务是什么？他们会入侵学院的教务系统，将他的某几门课的成绩改成不及格，以此来废除他作为候选人的资格。我的委托是找到动手的人，阻止他们，但不能让他们知道是谁阻止的，让他们以为自己只是技术不佳，触发了最高级别的安全警报，然后被系统自动锁死了 IP。 林岩消化着这段话，听起来比解决一个人要复杂，这属于网络安全攻防的范畴了。小杀手回忆了一下，这种事通常是组织的另一个部门负责，动手的人大概率是林家安排的技术人员，时间就在这周五的晚上7点到10点之间，那是教务系统每周维护前的最后
后窗口期，你有对应的处理方法吗？林岩喝了一口柠檬水，我可以把这些人员解决掉。这还是黎文轩第一次接近到如此地下的方式，他甚至愣了一下才反应过来，我暂时不考虑这样的解决。老板不愿采取他最擅长的方案。少女思考了一下，她这几天确实在这个世界的暗网找到了几个合适的网络后勤，就是那些人根本不愿意与他这样的小人物合作。他之前尝试联系还被嘲讽了一通。林岩抬眸与对面的他对视，你的家族应该也有相应的技术人员吧？黎文轩说，这是我的私人委托。他放在桌上的手指没有动，整个人呈现出一种放松的姿态，但这只是表象。今年的学生会竞选看似是林家、谢家、黎家三足鼎立，事实上高层都默认了下一任的会长，支持谢婉清是家族的意志，是各方利益妥协后的最优解。一个无能的只懂享乐的会长，能最大程度的维持现状，保证旧有的权力结构不被触动。而黎家的长辈们也是这个现状的受益者。他从小接受的教育告诉他，任何没有足够利益驱动的行为都是愚蠢的。他的每一步都被精确规划，通往家族为他铺设的最光明的未来。在黎文轩遇到之前，他也默认了这一切的发生。某种程度上，这是他的第一次叛逆。林岩完全不清楚对方的心理路程，点了点头表示理解。私人委托意味着雇主不想动用自己的背景资源，这在他的职业生涯里很常见。这个任务要花很多钱。林岩说，我需要找人帮忙，开个价50万，这是他在暗网上看到的，雇佣一个顶级白帽黑客团队执行一次高难度网络攻防任务的平均报价，他觉得很合理。而50万对黎家来说甚至算不上一笔开销。可以，明天我会给你一张新的储蓄卡。小杀手继续开口，我还需要一张前往 C 区的车票，以及我明天一天课程的请假条。闻言，黎文轩的眉毛动了一下。